新嫂子也太不像话了，她那2个弟弟也是不知礼数的，果然商人家出来的，没啥教养。别瞎说，我们大哥根本没同意，林家的昨日才寻上门，也没拜堂成亲，怎么就成新嫂子了？再说了，大哥非思绪表姐不娶，那女人想当我们嫂子，也得掂量掂量她几斤几两。反正我就想思绪表姐当我大嫂，一个死了爹娘的商户女根本不配。哎，嘘！昨晚啊，我偷偷听到了爹和娘在小声商议，说商户不好听，但做生意的人家银钱多嘛。你看看新嫂子昨天乘坐来的驴车多气派，驴是没马值钱，但有2头驴呢。有了驴车，村子里的人还不得处处巴结我们家？得了吧，那女人估计也就驴车有些用。你看他们姐弟3人穿的用的又破又烂，哪里像有银钱的样子啊？娘昨天也这样说啦，但爹说这还不是因为兵乱金陵郡失守吗？仓促逃难出城，光路上就耗费了几个月，想不破烂也不可能。但爹还说了，烂船还有3斤钉，做生意的商户人家哪怕逃难，手上的银钱也要比庄户人家多嘞。林瑞瑞，没大没小，要叫姐姐林安安。话一出口，茅草屋里的1大2小顿时齐齐愣住，看来他们仨穿了。啊，姐，是你就好，我真怕我和哥穿来了，你没来。姐，你快试着想想有没有原主的记忆，我和哥一丁点都没有。他很努力地想了一圈，然后肯定地摇了摇头，没有，除了自己的记忆，没有原主的任何丁点记忆。没事，既然没有记忆，我们待会儿见机行事，多看多观察，少说话，尽量套他们的话。刚才外面的人说我是商户女，我们家是做生意的，还说金陵郡失守，我们这朝代的爹娘没了，估计是用了大力气在封城前将我们姐弟3送出城。听他们话语中的意思，2头驴的驴车非常难得，所以他们家一边嫌弃姐姐商户女的身份，一边又舍不得放弃这到嘴边的肥肉。既然我们是在这儿做生意的商户，爹娘有能力在战乱封城之前送3个子女出城，且置办了2头驴的驴车，他们无论本事还是钱财，应该都是厉害的。可能真如门外人所说，我们除了驴车这项固定资产外，还有其他银两。等离开此地之后，我们仔细找找。唉，华国也才安稳了几10年而已，100年前百姓的日子苦不堪言。看我们穿的衣裳，应该是在古代，古代哪有好的？怕是还不如100年前的华国。他不怕吃苦受累，他只怕护不了姐姐。唉，可惜了我们的养鸡场，足足1200只走地鸡啊！听到林安提起养鸡场，林润润顿时听到肚子咕噜咕噜的叫。啊，要是我们置办的家当也跟着来就好了。林安、林泉无比赞同的点头。在2人点头的瞬间，神奇的一幕发生了，一座青翠山头出现在3人面前。在腰处的平地上，北方有3间仓房，最左侧是储存鸡蛋的房间，中间是存放玉米、大米、小米等口粮的地方，最右侧则是孵化小鸡仔的房间。北方和南方的中间地带有大概半亩约300-400平方的菜地，分成一块块大小不一的块状乡地。菜地旁边哗哗哗的水声，山涧处流淌下来的泉水到平缓的菜地旁汇集形成一处天然泉水池。在朝南处伫立着3间砖瓦房，两侧房屋里衣裳被褥、日常用品样样俱在，而旁边斜斜搭建的厨房小屋里，柴米油盐也是满满当当。一转念间，就见面前递过来一颗包好的茶叶蛋，以及一颗圆滚滚的新鲜西红柿。快吃！林安、林润润二话不说的大口大口吃了起来。3-5个茶叶蛋，一个大西红柿下肚，3人肚子终于没那么空了。又顺手从泉水池舀了3杯泉水试试效果，不知道是肚子饱了有力气，还是泉水真的发生了转变，反正3人现在精力十足。我们的养鸡场，我们置办的家当都跟过来了，太棒了！这是不是就是传说中穿越必备的空间呢？里面的东西能拿出来，亦能放回去。我刚用茅草试了一下，也能放进去拿出来，说明以后我们在这个朝代挣的银子、买的吃食、置办的家当，通通都能放进去。你说我们穿到哪个朝代了呀？林润润脑海中突然闪过一个名字。等等，思绪表姐，像不像我们昨天看的小说中的柳思绪？结合前面分析出的信息，一步步的全部对应上了。3人圆碌碌的黑亮眼眸逐渐睁大，嘴巴不自知的张开。老天，原来他们不是穿越到未知名朝代，而是穿书了。姐，你要是女主林润，我们连夜扛着驴车跑路。别急，别慌，稳住。刚他们说林家的昨日才寻上门，大哥没同意，也没拜堂成亲。
从这句话上看，我们昨天才到，一切都来得及更改。身为当事人的林润润，反而是三人中心态最平稳平和的。他可不是原主，男主别想拿捏他。谁家新上门的，感受到日上三竿啊？这知道的是要嫁进来当媳妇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直接当婆婆享福嘞。走吧，出去会会这一家子占便宜没够的极品。不要想着我将要嫁个什么东西，而是要让他们知道即将娶个啥玩意儿。姐，你就放心好了，我们有经验。别人家的新媳妇上门，哪个不是早早的起来伺候公婆、煮饭洒扫，恨不得把家里家外的活全包了，偏偏就带俊成来的娇气。长辈就是长辈，小辈就是小辈，小辈要伺候长辈，哪怕城里大户人家的小姐也是如此，别打量我们不知道。那是你们见识少，譬如说我们家吧，我姐从小娇生惯养，啥也不会，那别说伺候公婆了，不让公婆伺候她就不错了。顾灵、顾当震惊的倒抽一口凉气。哎，我就奇了怪了，难道在我们来之前，你家的活都不需要干，你的爹娘不需要人伺候？怎么我姐一来又要干活又要伺候你爹娘的？之前的人全死了吗？还是你爹娘不能动弹，需要人伺候啊？堂屋里传出来一声警示意味浓烈的咳嗽声。两位姑娘慎言，无媒无聘，也无拜堂成亲，怎么能和别人家的心腹相比呢？况且我和两个弟弟正准备告辞，以后大家还是桥归桥，路归路吧。桥归桥，路归路什么意思？世道乱得不成样子了，他们还敢主动提出离开，这是不要命了吗？同时响起两道开门声，他本能地朝院子门处看去。推门而入的男人修长挺拔，圆臂丰腰，胸膛厚实，另一只手拎着一串用草绳穿起的鲜鱼，足有5、6条之多。姐，这个男人不错。别想了，凤凰男不能要。堂屋内，柳荷花老太的脸上现出恐慌。儿呀，快过来！你说林家丫头是不是要走？老头子，你也快过来！这一门亲事虽说是林家和他那短命的小姑子顾红定下的，原本应该是顾红的儿子顾清止，但顾清止无家产、无钱财、一无是处，哪能和他15岁就中了秀才的长子顾清礼相比？昨日我让你别安排柴房，你不听，现在好了。哎，我说安排柴房压压林家人，让他们知道将来谁做主，以及顺势敲打敲打他们，把带来的钱财别藏着掖着，以后是一家人，一个锅里吃饭，那些银钱当然得交给当家的保管。老头子你也是同意的，怎么现在全成了我的不是了？爹娘，别吵，依我之见，林氏女只是故意试探，无非是想引起我的重视罢了。婉儿说的对，昨天林家丫头目光恨不得粘在你身上，今天哪能说走就走，定是那啥使手段嘞。刘荷花立马笑开花，自信心爆棚的迈着大步走出堂屋大门。铁柱，待会儿你态度软和些。听到这个小名，顾清礼眉头又止不住的跳了跳。爹，你明知道我的心里只有思绪表妹，别的女子我都不要。刘思绪，我劝你想都别想。你舅母知晓我们家有银钱，开口便是20两银子的聘礼。你满村的打听打听，谁家娶媳妇要20两银子？爹，20两银子我会自己挣，我只要思绪表妹。反正娘会偷偷给他银子。哼，你有没有想过，这林氏女无需聘礼，且她姐弟逃难过来，所剩的余钱即便不多，也有10多两碎银子。这大山村最好的良田6、7两银子一亩，次田3、5两银子一亩。我们家10多口人才6亩良田9亩次田，就这还全是你姑姑带回来的银子置办下的。如今只要你娶了林氏女，我顾家的田地最少还能再多一半，这还不够吗？爹，和我终生大事比起来，3、5亩田地不值得一提。况且我身为读书人，以后自然是要步入仕途的，娶个商户女有损读书人的清名。爹让我以后如何在同窗以及官场同僚中自处？好好，不说田地，这林氏女带来的驴车你看到了吧？那可是2头驴，以后你去书院读书，去郡城赶考，不用辛苦步行了啊！还有，林氏带来的10几两银子，你在书院读书的银两也是你姑姑遗留下来的，但是你去郡城以及后面赴京赶考的盘缠，穷家富路，你有没有考虑过？顾清礼漂亮的脸上乌云密布，嘴上却不再反驳。自古以来娶妻娶贤，纳妾纳色，林氏女姿容绝美，当个妾室倒好。只能委屈思绪表妹了，让她和其他女子共侍一夫。见儿子让步，顾老爹不再开口，反正儿子能退让1步，他就能退让2步。今日的鱼比起上次小了不少，家里还多了3张吃饭的嘴，一天天的没一件顺心事。不用发愁了，我姐弟3人
正是前来辞行的。哎呀，丫头说什么傻话啊？外面世道乱成啥样子了？你们姐弟仨比我们清楚啊！你一个女子，若是遇到那些流民兵匪，可如何是好哟？再说了，你和顾家的婚约是你爹娘定下的，自古以来父母之命媒妁之言才是正道，你哪能违背你死去爹娘的意愿？那可是大不孝，要被人戳脊梁骨的。婚约？他没有记错的话，书中原主爹娘给他定下的婚约可不是顾家，而是顾老爹的妹妹顾红的儿子顾清止。对呀，你和我们顾家有婚约，当然得嫁进我们顾家。哎，经理，你快出来啊，和林家林润润说一说。林润润、林安、林泉三人皆是一愣。顾清理在屋子里，那院门处修长壮硕的男人是谁？屋子里缓缓踱步出一位大约18、19岁的年轻男子。你又在闹什么？昨天到今日，你还有什么不满足的？闹！哼，真是脸上可跑马。喂，我姐和你没婚约，我们告辞难道不是理所应当的？是谁在无理取闹？至于满足，我们姐弟谢谢你们啊，谢谢你们全家。因为到了你家，我们姐弟仨平生头一次住上了柴房。哼，你们大山村的待客之道，真是让我们长见识了。啥没婚约啊？我小姑子顾红说的明明白白，和你们林家交换了信物，你林家要毁约可以，先把信物还回来。对，还不回来，你们就不能走。林安、林泉见屋檐下的四人眼神不善，跨前2步挡在林润润身前。给不起信物也行，驴车得留下来。我们清理堂堂秀才宫，硬是等你等到19岁还未娶妻成亲，你得陪我们才行。我爹娘交代的清清楚楚，和我有婚约的是红衣儿子，可不是顾家。我就问各位父老乡亲、大娘婶子一句，红衣儿子是顾清理吗？哎，不是，顾红儿子那是顾清理啊。是门口那位嘞？哎，叫啥来着？哦，对了，叫顾清止。哎呦，这啥名啊，太拗口了。要我说，还不如我屋子里的毛蛋铁蛋好记嘞。咋了？我就问顾红是不是姓顾，他的是不是都是顾家的？和他定的婚事咋就不能是顾家的了？我娘作为顾家人，儿时卖给了人牙子换取银两养活了舅父，在侯府为奴为婢挣的月钱给了舅父娶你，出事后补偿的银子给舅父舅母盖房子置办良田土地，送顾清理上学堂读书识字科考。我娘对得起顾家，我娘给我留下的只有这门亲事，舅母还要抢吗？哎呀，荷花呢？你咋啥都抢嘞？从来没听说定了亲事还能给娘家的。这清理是找不到人家。荷花，你早说呀！我娘家侄女不嫌弃她19岁了，我这就回娘家说去。你儿子19岁了，人顾清止比他还大月份吧？你咋不说？呸！柳荷花气得想吐口水。他家清理找不到人家，还不嫌弃清理，也不照他娘家那侄女丑成啥样了。丑人多作怪。林安见顾清止站在他姐这边，好感顿生，很好，一点没怂，是个汉子。林家丫头啊，我们做长辈的也是为了你好啊！你看啊，这3间大房子，还有那10多亩田地，以后都是理儿。你一个女孩子家带着2个弟弟，再过2年，你这2个弟弟要娶妻生子了呀，那可是一笔不小的钱财。你是个聪明人，知道怎么选择，对你弟弟最好。我知道，人不光得言而有信，还得孝顺。我不能违背我爹娘的意愿，你说是不是？这清理年纪轻轻就已经有功名在身了，以后为官做宰的话，你2个弟弟有个当官的姐夫，何等威风啊！到时啊，谁会嫌弃你林家商户的身份呢？我们自己不嫌弃就行。我和哥哥不能为了自身让姐姐背上悔婚的恶名上。柳荷花还在嘀嘀咕咕的，定亲信物得拿出来，驴车也得留下来之类的，喋喋不休。舅父一直说待我如同亲生儿子，现在我即将成亲，舅父舅母无需太破费，拿出个银钱置办个3、5桌酒席，宴请左邻右舍就行了。至于婚房，既然这3间正屋是我娘出的银子建造而成的，我也不多要，只要1间屋子给我就行。你这个破了相的煞星，克死你娘之后又来克我们一家，你娶妻凭啥让老娘出银子啊？还置办酒席宴请左邻右舍，你也不看看你几斤几两，不怕折寿啊？想着分房子，门儿都没有。老娘告诉你，这都是老娘的，以后都是我儿子的。你想要房子你就去自己盖，滚，都给我滚！你赶紧将那些破烂东西收拾收拾，带着这3个吃白食的滚出老娘家院子。顾清止对柳荷花的破口大骂不以为意，修长壮硕的身躯麻利钻进柴房旁边的低矮屋子里收拾东西去了。那个老婆子一直不承认婚事，
喋喋不休地揪着定亲信物和驴车。我以为今天要不大闹一场，要不势必留下一样来，想不到现在婚事认可了，也不用交下信物和驴车了。这是开窗论，顾青芷厉害着呢。见林安一脸茫然，林泉简短的解释：譬如你说这屋子太暗，想开一个窗子，别人各种理由反对和不允许，但如果你要求拆掉屋顶照亮屋子，他们就会来调和，觉得开个窗子就行了。林安立即明白，难怪若是顾青芷和柳荷花围着信物驴车争论，怕是要被柳荷花拿长辈孝道扣上了。就怕以后日子好过了，顾家这群人又上门占便宜。现在的顾青芷没钱没地没权，他们像撵瘟神一样撵他走，但以后他有权有势，富贵无边时，他们自然也能没脸没皮的贴上来。顾青芷很快出来了，他手上是有一个简简单单的小包袱。柳荷花瞥了一眼，哼了声后不屑地转移开目光。舅父常说青离等4个弟弟和顾灵、顾当2妹妹就是我的亲弟弟亲妹子，那以后青离步入官场，飞黄腾达之后，自然是要多多照顾我们才是。放屁！他清理以后要照顾也是照顾他柳家，哪里轮得上顾青芷这个煞星？舅父舅母也看到了，我身无分文又无粮食，怕是过没几日用完了林家的银子，还得回来靠舅父舅母接济一样，总归不能让我等饿死不是？这是走别人的路，让别人无路可走吗？娘，你不想想办法？想办法？想什么办法？只是亲戚又不用分户，亲……哎，对了，可以断亲呀！对，就是断亲。大哥，你是读书人，你快经我写个断亲书，以后就亲信了。顾清礼只略微迟疑，立马转身进屋子。没一会儿，一手拿着2张字迹未干的纸张，另一手拿着笔墨。林润润、林安、林泉伸头看向顾青芷手中的断亲书，姓名、哪里人士、缘由全部写得清清楚楚，最后写了日后断绝一切往来，若违背此书，断子绝孙啥啥的。去，快去把你们2哥、3哥、4哥喊回来，让他们一并按手印。不能让那个煞星钻了缝隙，以后想回来门儿都没有。顾灵、顾当马不停蹄地跑了出去。顾清义、顾清仁、顾清孝不情不愿地跟着2个妹妹赶回家。让开让开！爹娘真是没事找事儿，这好端端的赶走顾青芷干嘛？赶走了顾青芷，以后谁播种翻田，秋收靠谁啊？别想使唤我们。大哥走进书院读书还不下田，这都是儿子，凭啥我们没有？见了爹娘大哥阴沉沉的脸，3人不敢吱声。在大哥的指导下，大拇指沾上墨水，在雪白的纸张上按下了指印。柳荷花检查了一遍2张断亲书。好，拿着，你这个煞星可以滚了。哎，娘，顾青芷走了，以后打了野鸡野兔还会送回来吗？吃就知道吃，你不会自己上山打啊？后山野鸡野兔那么多，哪个煞星可以逮到？你咋就不可以啊？啊，娘，你不知道那些野鸡飞得可高了，还有野兔跑得可呲啦快，根本抓不住。好了，到时候叫那个哑巴抓了给你吃，反正他也会抓。顾红当时回来的路上，收留了2个被毒哑撵出府的半大孩子。咋的？还想等吃了上午这顿饭再走？既然千里叔和云叔回来了，等他们俩收拾好了东西，正好一起走。顾千里、顾云一听，立即明白过来。顾千里身手灵活的直接钻进另一间低矮茅草屋，顾云瘸了一条腿，拄着拐杖，一瘸一拐的往厨房走去。啊！凭啥？你滚就滚了，凭啥带老顾家的仆人走？哑巴、瘸子，你们不能走！啊，对，你们走了的话，我就去官府报官，治你们一个逃奴罪，逮住要去充军，你们怕不怕？仆人、逃奴，我娘可没有把千里叔和云叔当仆人对待。不管是什么，哑巴和瘸子只能在老顾家，是吗？当初千里叔和云叔是在我的户籍上，既然已经断亲，他们和我走，自然于情于理于法。你们要报官就去报，最好现在就去，不然再晚我们就走了。你，我去帮云叔收拾。好。林润润想到了空间，唇角扬起笑意。柳荷花刚准备派人进去盯着，没事，厨房除了黑面、大米、白面等贵重粮食，娘全部锁在木柜里，他们偷不走的。即便打开了木柜的锁更好，等他们出来翻包袱，到时候人赃并获，送到官府。后面的不用他说，柳荷花已经明白过来，顿时脸上笑开了花。哎，林家丫头，10几2岁银听起来不少，但是你有没有想过够你们吃几天的？这顾青芷没田没地，你们本来4口人，如今又多了2张吃饭的嘴，足足6口人。1天2顿，1顿1斤，你们6人1天便是12斤粮食。大米白面1斤要16文，粗粮9文1斤，哪怕是天天吃粗粮，1天都要100多文呐。
啊，不是1天3顿饭吗？现在外面世道乱得很，原本50文一斤的粗盐，最高也不过70文一斤。你知道现在涨到多少了吗？涨到180文一斤呢！你算算你们手里那10几两银子能买个啥呀？哼，怕是吃盐也不够吧？不好意思，昨天2个弟弟才去镇上驮了2箱盐回来，还是细盐哟，吃个好几年不成问题。你俩看我们院子里的7只鸡啊，别小看了这7只鸡，每天能有5、6个鸡蛋。若是你在我们家，保管你2、3天便能吃上1次鸡蛋。老子一天捡5、600个鸡蛋，天天吃顿顿吃，吃到吐为止。你别怕，我有能力养活你。还有2个弟弟，谁养谁还不一定呢。顾千里和顾云在众人说话的功夫收拾好包袱出来了。顾千里将驴车赶了过来，没田没地，只10几两银子，你们就等着饿死好了。也就咱们这儿太平一些，出去外面碰上流民山匪，当心尸骨无存。粗盐已经180文的天价，更别说米面鸡鸭蛋。到时候咱们家吃得饱，你们挨饿可别回来。老婆子的门啊，不是好进的。已经上了车厢，在里面端正坐着的林泉轻笑，自家肯定能吃得饱，但柳荷花他们能不能吃得饱就不知道了。哎呀，啥钱闹的呀！老头子，赶紧去拦住他们！快去拦住他们！他们把咱们家的米全部都偷走了！顾老爹带领儿子女儿快步跑了出来，挡在了驴车面前。这些个傻钱刀的，把我们家装大米白面粗盐的柜子都偷走了！娘，你说什么？说清楚！刚才顾云和顾全出来时，大家都看到了，怎么可能把装大米白面的柜子偷走了？我没有胡说，儿啊，他们确实把我们家装大米白面的柜子偷走了，不信你们去看。老婆子，你别瞎说，你好好说说丢了什么。舅父不用问了，舅母说连同装大米白面的柜子一起丢了，我没有耳朵听到的。舅母是因为我们6人从头到尾都没有跨进主屋半步，无法诬陷我们偷拿银两，所以只能说是搬走了粮食柜子。敢问舅母，这柜子是何时没的？怎么认定是我们搬走的？你们回来前那柜子还在，刚才一会儿功夫就没了，不是你们是谁？儿啊，娘真没撒谎，我们家装粮食的柜子真没了。荷花呢？大娘我老眼昏花，也看清了，里面哪有柜子哟？真没有，我看得可清楚了。我不用看就知道，车厢就那么大，坐了4个人，还怎么放粮食进去啊？从吵架开始啊，我一直趴墙头上看着嘞。林家姐弟3人加木匠叔他们，就木匠叔和那半大小子进过厨房，但他们出来带的东西啊，大家也都全看见了。是啊，总不能这么多人都看错了。见没有一人站在他这边，柳荷花急了。舅母是不是将精细粮食补贴了娘家？怕舅父责骂，怕儿女不喜，方才朝我们泼脏水的。想来也是，舅母认为女子的东西皆是哥哥弟弟的，我娘的东西是舅父的，舅母家的东西自然就是柳家的，偷偷运回贴补娘家说得通。娘，你怎么能全部给娘家？我可是你女儿，我还没吃上呢。柳荷花有口难言，急得团团转，恨不得上前撕了顾清芷。你也别怪你娘，再过个3、5年，你嫁人能换取聘礼银子回来贴补娘家，成家生子后也得将夫家的东西偷偷运回贴补哥哥。不过你和顾当比较惨就是了，别人只需要1个2个需要贴补，你们俩足足有4个，以后在夫家的日子必然不会好过的。我才不要，凭什么？就这样，在6人驾着驴车离开时，顾家哭诉声、打闹声响成一片，乱成一团。姐夫，啊，姐，你昨晚冻感冒了？林瑞瑞满脸黑线，2个直男弟弟啊，啥时候能有点眼力劲儿？你别在意，像是口误。好了，该有眼力见的人没有，不该有的却又极为敏锐。我觉得太快。我先出去下车。明明没做错事啊，怎么心虚了呢？啊，姐，我们现在怎么办？去哪里啊？大宁朝外面的世道乱得很，我们人生地不熟的，还是不要乱跑的好。那我们有空间在，石河目前不熟，要不要和他们一道啊？一起吧，我们3个人的武力值太弱，别说对付外面的流民匪徒，就是顾清理、柳荷花那样的，胜算估计也只有5-5开。林泉快速地望了眼自家姐姐，想不到啊，他姐的姻缘线原来在大宁国。我们提供食物，他们保我们平安，各取所需，很公平。林润润赞成，林安也赞成。最主要的是顾清芷对他姐好。顾经理身子单薄，肩不能扛，手不能提，和平盛世中还行，但是在这乱世中真是不行。这读书归读书，这起码的生存能力总该有吧？
我觉得顾大哥就很好，你看车门上挂着6条鱼，多肥多大呀！而且他一条都不留给那家人的做法，我举双手双脚赞成。你说错了，顾千里那样的在和平盛世也不行，在和平盛世中，他就是妥妥的凤凰男，一点聪明心机全用在新晋人身上，不想着在外面挣，可能在外面也挣不到，只想着从新晋人身上压榨。姐姐，你说的对，这一下他们没了所有的大米白面，那一群人又得白扯了。哎，他们的日子将要不好过喽，其中又属柳荷花日子最不好过。他们是以前日子过得太好，习惯了不劳而获，现在的日子才是他们本应当过的。正在闲聊着天的人突然感到驴车停下来了，就见高高壮壮的顾千里向驴车后方速度特快地跑了过去。顾千里快速奔跑过去，是为了见一个姑娘。追上来相见的2个人也极为克制地各站一边，中间足足有半米多宽。2人静静地站着，半晌后，姑娘大颗大颗地落泪。这边的顾千里急了，手足无措的不知如何是好。随后想起什么，从怀中掏出一块碎布包裹的东西递了过去。姑娘没接，转身跑走了。失魂落魄的顾千里转身回来时，眼眶红红的。怪不得书中顾云逃离了大山村，顾千里却没跟着一起逃离。哎，这一别，千里叔和这位姑娘可能就再也见不到了。等我们安定下来了，可以让千里叔叔去提亲，这样也不至于错过。哪里容易？我们6人现在连个住处都没有。唉，小说中经常出现那句话怎么说来着？哦，对了，一身清贫怎敢入繁华，两袖清风怎敢误佳人。我们来看一下收货吧。柜子门上有把锁，但他们的空间他们做主，轻松用意念打开。柜子分为上下3层，下层占了一半空间，是2大布袋白面，中间层是2个小些的布袋，一袋是大米，大约20来斤，一袋是包谷面，最上面一层是3个小袋子，一袋10多斤的红豆，一袋10多斤的绿豆，以及10来斤的粗盐和一个油纸包着的红糖。哇，看不出来，这顾经理家的存货还怪多了。怪不得顾老爹一直要强调他那10几亩的田地，别人家顿顿野菜糊糊，他们家除了吃黑面馒头，还能存下上百斤的白面，没那10几亩的田地怎么可能嘛？这里的每样东西在村子里都是好东西，难怪柳荷花心疼到一把鼻涕一把泪的。平时饱饭都不舍得给做活的顾千里3人吃饱，一下子丢了精细粮食，能不哭天摸地的吗？啊，对了姐，这么多东西怎么拿出来啊？姐，你别告诉我你不准备拿出来，要靠自己的努力挣银子买粮食啊？你看看我像不像傻的？李安松了口气，喜笑颜开的将头摇成拨浪鼓。况且啊，你看看你和小弟，又不是之前的1.8几大高个儿，身强体壮，孔武有力的样子，现在的你俩就是2个面黄肌瘦、营养不良的半大孩子，还不得吃些营养的，好好补补。这年头不长得壮壮的，一旦兵乱，只有等死的份儿。既然决定了一起，这些食物自然要拿出来一起吃。顾大哥是瞒不住的，我觉得也没有必要瞒着他。至于千里叔和云叔，不用明说，即便哪天他们发现异常也没事。一来他们俩品行好，不会出卖我们；二来他们也说不出去。好，那就这样决定了。姐，到时由你单独和顾大哥说。被委以重任的林润润无语了。至于千里叔和云叔找个什么理由，那就是顾大哥的事了。终于有个省事儿的。至于挣银子、种田，我们在半山上养鸡，只会种菜地上有的品种。水稻的话，秧苗和野菜分不清，小麦、幼苗和韭菜偶尔都能弄错。别说没田，就是有田也不适合我们。我们在华国都是养鸡挣钱，在大明朝完全也可以养鸡挣钱呐，这是老本行，我们仨都熟。首先得有块地，其次这块地得属于我们，最后这块地还要特别大才行。那就去收购甘蔗制糖，我记得白糖比红糖值钱吧？只有富贵人家和当官的才能吃得起白糖，那我们直接做白糖就好了。哎，哥，这是北方，冬天要睡炕，下很大很大雪的北方，你在哪儿去收甘蔗呀？林润润突然想到菜地上那半箱甜菜。当大半个时辰后，驴车到达目的地，再次停了下来。林润润、林安、林泉下车看到面前的景象时惊呆了，眼前是一望无际的黑黄土地，上面杂草丛生，高处比人还高，最后方是高高的大山。林润润前后左右看了好几遍，满意的不得了。这个地方独立又安全，太适合养鸡了。这块地属于我们不？属于你。我娘私下给我留了一部分钱财，没有让舅父怎么发现。前些年我大了后也会偷偷去南阳郡倒腾一些买卖，存下了笔银子，勉强购买下这里了。等把你安顿好，带我去安阳城，这块地当做我娶你的聘礼，可以吗？
老天，还有男人主动提起聘礼的。我娘留在里面的还有玉簪子和玉手镯，我担心卖了以后买不到成色那么好的，就留了起来。金的和银的都卖了，你放心，我会挣银子，以后买了再补上，你别嫌弃。不嫌弃。一旁的林安、林泉更是满意的不得了。要知道，换成顾清理那一大家子的话，别说主动出聘礼，极有可能再打他们手上10几两碎银子的家当。啊，姐，你过来。待林润润过来后，小声说道：“哎，姐，他将家底透露给我们了，正好你也趁这个机会透露给他。还有，这块土地啊，至少上千亩，就算荒地不值钱，也太多了吧？我觉得要不放你和顾大哥两人的名下。”哎，对，好。林润润走到顾清芷面前，将林安、林泉的意见说了，又道：“我有个事要和你说，不过要在不能被千里叔和云叔看到的地方。”好，跟我来。林润润连忙跟上，绕过高过人的茅草和密实的野草，眼前竟然出现了一座小小的茅草屋。舅父舅母不是宽厚之人，我和千里叔、云叔经常饿肚子，打猎捕鱼时偶然发现这块荒地，便在这建了这座茅草屋。你看，屋子前的黑坑是我们打猎捕鱼后烤了吃，烧火留下的。蛮聪明的嘛，怪不得你们身体比那一大家子壮实。若不是千里叔学会了打猎的本领，又教会了我们3人即便是没有饿死，怕是身体也拖垮了。以前的过去了，给你看样东西，以后再也不会饿肚子了。将柳荷花厨房中的柜子拿出，摆放在堂屋中，简短说了一下空间里有什么东西以及用处。只有我们4人知道，不是不信任千里叔和云叔，而是这样的宝物越少人知道越好。顾清芷从一开始的惊讶中快速反应过来，人心叵测，除了我们4人，以后不管在任何地方、任何人面前，你皆不要表现出来。随后想到回头让云叔给润润做个背篓，出门在外实在需要拿东西时，可以假装从背篓里面拿。你放心好了，我当然知道呀。这些粮食怎么和他们说？还有这个柜子，是不是比较好认？是毁了当柴火，还是继续收起来？不用毁，这是云叔做的柜子，选的木材结实耐用，毁了可惜。等会儿让云叔改一下，不会被认出来的。柜子以及粮食是我昨夜运过来的。至于你那宝物的其他东西，先不要拿出来。等吃过了早午饭，我和全弟去趟安阳城，一来呢去官衙将土地买下来，二来买些开荒的农具，三来你宝物有需要拿出来用的，也可以借此超市买回来的。你觉得怎么样？你真棒，想得好周到全面啊！你同意就好。我去把鱼给收拾了，等会儿烤给你吃。你先休息一下啊。啊，说的好好的，怎么人突然跑了？还有休息？这茅草屋干净的一眼望到头，在哪儿休息？姐，说。姐，我还以为这和华国一样也是秋天，原来不是。怎会不是？现在才4月份，确切的说是4月初7。我刚听顾大哥说，他今天去安阳城买种子才知道的。你的意思是，我们可以开荒种粮食？对呀，我们有这么一大片土地，不种粮食不是亏了？况且种植基因和天赋，可是深深埋在每一个中华家人的骨子里的。是啊，你想啊，大娘朝乱得很，就算没乱到安阳城，但是外面打仗哪有不影响粮食价格的？到时候价格高的离谱就算了，还不一定能买得到。即便买到了，运回来的路上也是风险重重的。我们守着这么一大片土地，完全可以自己种啊。秋收后一部分进空间，一部分放地窖储存，不打眼又空间满满，多好呀！高筑墙，广积粮，先广积粮。唉，原本准备喂鸡的玉米粒有1000斤，大米2000斤，小米800斤。我们自己吃的大米估摸着还剩900多斤，加上零零碎碎囤的5箱细面、3箱宽面、5袋白面，外加方便面、螺蛳粉、酸辣粉、粉丝，主食估摸最少有5000多斤。我们6人一天做6斤，一年大概在2100斤。这些粮食至少能吃2年多。2年后，新种的粮食已经收了2、3茬了。鸡蛋除了供应我们每天吃之外，用作孵小鸡，再买些鸭蛋、鹅蛋一起回来孵。到时候鸭生蛋，蛋生鸭，哎呀，有咸鸭蛋和烤鸭吃了。姐，要不要再买几只小猪仔回来养啊？猪全身都是宝啊！卤猪蹄儿、卤大肠、卤猪耳朵、卤猪尾巴，还有红烧肉、红烧排骨、糖醋排骨、爆炒腰花、香辣猪肝、红焖猪蹄儿、猪肚鸡汤。我后悔了，昨天为啥看小说偷懒不去买猪肉？不然说不定今天就吃上了。没事，我们不是还有10几两碎银子吗？你要特想吃，顾清芷待会进城的时候，跟着他去买一些不就得了？等小猪仔买回来了，以后还不是想吃多少有多少？还是等小猪仔买回来的吧。啊，我刚问了顾大哥，包谷也就是我们的玉米、小米、棉花等等也有，但山芋和土豆这2样是没有的。
农户人家大部分吃黑面馒头和糊糊，所以良田哪怕是4天价格贵，也要好几两一亩，而土地便宜也没人要。加上包谷和小米产量不高，开荒时费力不划算，村民一般围绕在村子周边开荒，这儿的土地才能一直荒芜下来。原来如此啊！哎，小弟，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多多的种山芋和土豆？对，这黑面馒头是真的这个刮辣嗓子呀，和黑面馒头比起来，山芋土豆太好吃了。最主要的是山芋和土豆产量大呀，到时候收留进来的人只用极少一部分的土地全部养活，剩下的土地以及人力就能全部用来挣银子了。干脆拿出几个山芋和土豆烤着吃。和千里叔、云叔说，是我们来的路上饿得吃不消，在树林子里找到的，挖了好多，一路吃到大山村，就剩下这些了。要是都觉得好吃，反正我们记得路，到时再去挖了回来种，这说法行不行？行。大山村顾家。哦，娘，这也太稀了吧，这怎么吃得饱？你就知道吃，家里大米白面连柜子一起都没了，你咋还能吃得下？没了就没了呗，反正里面的白面大米我也吃不到几口，黑面和包谷还在不就行了，又不影响我吃黑面馒头。四哥说的蛮对的样子，蛮对的样子。哪里还有盐还有红糖？那都是白花花的银子，老娘我都不舍得吃，全便宜了外人。娘，真不是你偷偷贴补了大舅家？你个讨债的，你要我说多少次？我有那个心也没那个胆啊！真要是全拿去补贴你大舅，你爹还不得休了我？哎呀，我想起来了，一定是顾青芷昨夜搬走了。睡厨房的是顾云那瘸子，他们就是一伙的。哎呀，老头子，咱家养了几头白眼狼呀！闭嘴！我每日早上起来特地去厨房看了一圈，你不也是？那时还好好的在，你怎么不说？老头子，你说是不是咱家不干净，他回来报复？要发疯回你柳家去发，再胡言乱语，当心老子休了你！柳荷花诺诺的不敢吭声。我不要光喝糊糊，我要吃馒头，我要吃肉。啊，对了，早上顾青芷带回来那一串大鱼在哪儿？我要喝鲜鱼汤。喝啥喝？你没看到那傻星直接把鱼挂在门外，连带都没带进来。他这是早就想好了要走。哼，真是个养不熟的白眼狼。要我说，就不该撵顾青芷走，有他在，家里时不时能吃上野鸡、野兔和鱼虾。现在好了，什么都没有了。他还带走了哑巴和瘸子，现在田里地里咋办？5月就要种包谷了，谁耕地谁播种？我话摆在这儿啊，要我干也行，大哥也必须下地干活。凭啥是我一个人干？我又不是傻。大哥科考当官了，坏活的还不是大哥吗？跟我有啥关系？再说了，外面世道那么乱，科考说不定就要停了。顾清礼双眼射出恶狠狠的光，恨不得将眼前的顾清人千刀万剐了。哎，娘，姑姑可要留下什么东西啊？留他的东西下来做什么？晦气吗？为啥晦气啊？他被人搞大了肚子，灰溜溜的回来丢我们的人，还不晦气？娘，姑姑也是被卖过去的，不是她自己想去的。我听说主人根本不把仆人当人看，姑姑孤身一人在那儿，能有什么办法？那他不能自己寻死了结，哪怕带着那个孽障死在路上也好，回来让我们在村子里抬不起头，被人指指点点，日子多难过啊！我看娘用姑姑的银子用得很开心啊，要是觉得姑姑脏，看不起姑姑，那干脆也别用她的脏银子。你这两个丫头片子，早晚嫁出去啊，省得在这气我。哎呦喂，这日子越发难过，没一个能省心的。顾经理看着眼前为了一口吃食争吵不休的家人，眉头蹙起。不行，他要找到林润润，从他们手上拿回姑姑唯一的遗物。现在只有林润润手上有当初定亲时姑姑给的信物了，只要有了信物，才能去京城找侯府，摆脱这一家子没品行只顾自己的人。你们嫌糊糊太稀，顾清芷那边说不定连这稀糊糊都喝不上，等着吧，说不定没2天他们又回来了，到时候啊，让他们知道我的厉害。没田没地没食物没银子，还不得饿死他们？顾清芷、林润润确实没有稀糊糊喝，他们正在吃烤鱼，啃香喷喷的烤地瓜、烤土豆啊，还有一只烤兔子，顾千里喂完驴抓回来的。林润润刚啃完一只兔腿，就见顾清芷厚实宽大、布满疤痕的手掌又递过来一只。饱了，吃不下了，你吃汉。你别在意，本该你一人吃的。林润润想说没啥该不该的，抬眼发现林安、林泉两人见顾清芷对他好，脸上那是满意的不得了。好吧，烤红薯吃不下了。顾清芷咬了一大口土豆后顿住，迟疑的慢慢嚼完咽下。你说这个适合喂猪啊？喂不好的就是喂这个还得剁根煮，太麻烦了。为何呀？
如此好吃的东西拿来喂猪，因为太多了呀，根本就吃不完。1亩能收多少斤啊？高的话3000来斤吧，一般在2000斤左右。那山芋也是一样吗？不一样，山芋高的6000多斤，一般3、5千斤差不离。你确定土豆和山芋无需种在良田里，而带沙子的土地也可？带沙的土地种它们最适合了呀。你是不知道，那土豆和山芋就是要松松软软的土地，光照好，它们可劲儿长，长得老大一坨，老大一堆。而且带沙子的土地好耕种，以后采收的时候也方便。毕竟这2都是要挖地的嘛。你姐最爱吃这个，不，我姐最爱吃米饭，面条也吃，但吃的少。山芋土豆是偶尔搭配了吃一下的。以后你姐姐依然顿顿能吃上大米和白面。等等，那个姐夫啊，你是不是忘了还有个我呀？他也爱吃大米白面呢。算了，求人不如求己，他还不如多多挣银子，将这辈子吃的白面大米买来存放在空间里。反正他们3个试过了，空间里的东西放进去啥样还是啥样，不带变的。在新的落脚地吃完满足的第1顿饭后，6人分工明确地干起活来。顾清芷和林泉2人带着户籍单子和银子，驾着驴车出发去安阳城。买完地还需要买些生活用品。顾千里见驴车走远后，他拿出之前挖出的镰刀，围绕着茅草屋将周边的野草一圈一圈地割掉。主子说，这趟进城他们会买回些母鸡回来，以后就有鸡和鸡蛋吃了。他也得趁他们回来前用野草搭建好鸡棚。林润润此刻正在看林安和泥。姐，要不弄3、5个灶洞，2个灶洞感觉太少了一点。弄3个吧，多了也没那么多锅呀，放那儿也是浪费。行，那我再垒个大些的灶眼儿。顾大哥说我们人多，他买个大铁锅回来，到时候炖煮和烧洗澡水方便。林安说完，在离双灶洞稍微远些的地方又做了一个大些的灶眼。树底下的顾云在做案板，夫人说晚上做面条给他们吃，还是白面的，他得赶快把案板做出来，不然没地方揉面。夫人还说等母鸡买回来了以后，鸡蛋人人有份儿，不用分，保管他们能吃到饱。夫人是真好，碰上好主子，心中有了依靠，对未来满是希望。顾云手上更加利落，只花了大半个时辰就将宽大厚实的案板做好。这边刚做好，那边顾千里搭建好鸡窝，并搬回来几块大石头，在灶洞旁边码放整齐。一切弄好后，拿上弓箭，又前往后山捕捉野物去了。姐，我一直以为我算是非常勤快的了，而且干活利落极了，这和千里叔比起来，我才哪到哪儿啊？又看向大树下开始坐板车的顾云，别说千里叔了，就是云叔我也比不上啊。你要看到你自己的优点，你看你还挺有自知之明的，这点就很好。林润润，闭嘴！别没大没小，小安。2人斗嘴归斗嘴，干活却一点没落下。临时的简易灶洞建好，林安到旁边挑了块离水源近的肥沃土地，用之前顾千里刨出来的锄头开始挖地。2人一个翻地，一个在后面撒种子。林润润、林安2人播种完，又移栽了一些韭菜根部，突发奇想浇了一些空间里的山泉水，然后拍拍身上的泥土回了。耐心等待，明天过来看试验效果。到了晚上，顾清芷、林泉2人回来，车厢里带回来很多买回的各种蔬菜和种子。顾清芷先将车架上装满鸡的鸡笼递给等候的顾千里。千里叔，你收拾1只鸡出来，晚上我们吃鸡汤面。顾千里之前听到晚上吃面条还是白面，且他们也一起吃时，已经深深觉得不配。如今听林润润说是鸡汤面，本能的摆手拒绝。其实是我们想吃了，麻烦千里叔杀鸡，辛苦了啊。顾千里连忙摇头，杀鸡有什么辛苦的？他经常收拾野鸡、野兔和鱼，做这些无比熟练。傍晚的风带着凉意，土坑里燃着木柴，烧得噼啪作响。没有桌子，林润润在案板上先将食物分好。哇，我姐的手艺真没话说。有姐的孩子就是宝。我也这样认为。快端过去吃吧，千里叔和云叔还在后面等着呢。好，你的我一并端过去。顾清芷听话的端起案板上的2份面条往火堆走去。当香浓的鸡汤伴着劲道的面条入口，当爽脆的青菜伴着弹牙的鸡肉入肚，火堆旁顿时只剩下吃饭声。一整盆的食物连带汤汁全部下肚后，每个人饱到就差打饱嗝了。林润润本来有一搭没一搭的问林泉安阳城的现状，猛然想起来买地的事儿。我们买成功了没？是80两买的吗？买了多少亩地啊？姐，不但成功了，还比预计的银两少。咋了？顾大哥认识冠衙的人，给抹了零头。我才知道这片土地一眼望不到头，也是有原因的，好几千亩呢，当然望不到头。
你们别看这皇帝在这儿没啥用，要是真要买，官府那些衙役一个一个把这当做金疙瘩似的，50两银子只能买到其中的1000亩，剩下的免谈。然后呢？后来顾大哥和师爷说借一步说话，说50两买地，另外出10两银子归师爷一个人，10两银子给各位衙役兄弟喝茶，当交个朋友。哎，师爷顿时笑眯了眼，将顾大哥好一顿夸。那些衙役和顾大哥更是称兄道弟起来，写地契的时候更是大手一挥，直接将河湾内一直到后山处全归我们了。现在只花了70两就买下了这片地，你们说顾大哥厉不厉害？也就是说，河流环绕的地方一直到后面大山处全部是我们的，那得多大呀？厉害，终于能放心的开荒种田了，还能挑选地方盖房屋。盖房子？茅草屋现在还好，冬天大雪天气你身子弱，吃不消，入冬前需要把房子盖好。哎，顾大哥，你是怎么想到这法子的呀？朝廷无能，官员腐败，清流官员要不辞官归田，要不被迫害致死，外面又连年战乱，免不了生。安阳城官员的俸禄怕是许久未曾发下来了，所以他们见有人置办田地，心底自是喜悦的，但是为了私利，又会格外刁难。得到了他们想要的，这刁难便不复存在了。谁说带兵打仗的将军只是粗鲁的武夫？哎，顾大哥，以后我就跟着你混了。好。哎，哥姐，看书时我只知道大明朝混乱，但没想到外面已经乱成了那样。有多吓人？多吓人呐！哎，没有法纪，没有秩序，甚至也没有规则，谁拳头硬，谁力气大，谁人数多，便能称王称霸。有没有具体点的？街头无故被拖进巷子的美貌妇人，她夫君在一旁苦苦哀求，被踢倒在地，死死压住。那些小商贩被抢了东西不敢追，道路两旁隔几步便是饿得瘦骨嶙峋的人抱着孩子乞讨，每个人都是行色匆匆。而官衙里面的衙役东倒西歪，白日里便是喝酒摇头子作乐，酒楼里取笑声不断，布庄里粗布堆成山，绫罗绸缎倒是卖得很好。听完林泉说的，林瑞瑞和林安垂下眼帘，半晌同样叹了口气。外面的我们管不了，我们能做的就是强大自身。山芋用藤子杆插就行，估摸菜地里的只能种几10、20亩，5月前必须种下，加上翻土栽种的时间，重新育苗恐怕是来不及了。土豆切块，每块上面要有芽眼。菜地里的土豆估摸10亩够呛。1亩山芋的产量够3、5个人吃，10亩是300、500人，扣除老者、孩童、生产的妇人这些，我们这儿正值壮年的劳动力最少保持在3、500人用起来才方便。这最少也要种个100亩地才放心呐，30亩太少了点儿。林润润听得啧舌。天刚蒙蒙亮，林润润3人就醒了。啊，姐，你醒了没？我们能过来不？醒了，过来吧。啊，姐，你快看空间。云里雾里的林润润照做，空间里和昨天早上没有什么两样。有什么问题吗？看什么？来姐，你仔细看看，西瓜、香瓜、丝瓜，还有黄瓜、西红柿，绿叶菜就别看了，那个看不出来啥。林润润跟着指示又仔细看，昨天还是又小又青的西红柿，今日已经红艳艳的鲜红欲滴，而昨日的红艳艳，今日已经成了种子，掉落在了菜地里。这是加速了？不光是菜地里的，就连鸡也是。昨天早上收获大概是500-600个鸡蛋，今天早上直接收获了1000个左右。扣除昨天拿出来的鸡和空间里的100多只公鸡，也就是说，剩下没开窝的鸡在一夜之间全开窝了。那我们要加快吃鸡蛋，不然坏了多可惜啊！我看过了，鸡蛋没有坏，粮食什么的通通没区别。孵的小鸡仔儿一夜之间倒是长大了不少，所以我估计没有生命的东西保持原样不腐不烂，而有生命的东西则会加速生长。哎妈呀，幸好空间我们不能进去，不然一夜老了好多岁，多亏啊！成熟加速了的话，那我们种子的问题就迎刃而解了。只要人力跟得上，想种多少亩就能种多少亩。而鸡鸭鹅蛋可以在空间孵化后拿出来，生出的幼崽放在里面养个一段时间再拿出来，是不是也行？要是空间不限制活物数量的话，倒是可以。不过就算限制数量，我们可以将成长的鸡鸭鹅幼崽挪出一部分，放猪牛羊等成长周期长的在里面。走，去问千里说，我们一天能耕出多少亩地来？我来吧。火生好了，我不会做饭，锅里放的是小米，你看行吗？林润润揭开木头的锅盖，看了眼大铁锅，小米多，水也多，很好。今天一天的量怕是够了。行啊，水和米的比例非常好。不过单喝小米粥不顶饿，我再烙几张鸡蛋饼搭配了吃。眼前的人甜甜笑着的认可，顾青直只觉得心底暖乎乎一片。千里说，有个问题想请教你。顾千里停下搬石头的手，站直身子看了过去。我们想问一下，你一天能耕多少地啊？那我们这样的一天又能耕多少地啊？顾千里嗓子坏了，说不出来话，
但是可以比划。他手指了指自己，伸出一个食指，又伸出一个小拇指。啊，1亩半！那边顾千里笑着点头，又指了指林安，想了想，只伸出一个小拇指。啊，我们才能耕半亩地，这也太少了吧？姐姐身子弱，耕地是体力活，不能让她去做。云舒这腿脚也不好，也不能让她做耕田的体力活。况且姐姐要负责6人的1日3餐，云舒做木活，2个人的活都不可或缺。啊，耕地还只是第一步，后面还要播种、移苗、栽种。我们人少，时间不一定来得及，何况别的还得等。花生的播种时间等不了了。顾千里笑着朝2头驴指了指，伸出3根手指比了比。千里说，你是说1头驴1天耕3亩，还是2头驴3亩啊？顾千里先伸出1根手指，又伸出3根手指比划。林安、林泉2人明白了，1头驴1天3亩地。这样的话，2头驴1天就是6亩地。关键是驴拉犁耕地的话，人只要在后面长犁就行，和耕田地比起来轻松多了。他们俩的力气就行。这样腾出顾千里和顾清直2个人，就能在后面播种或者移栽山芋苗。山芋苗和土豆块，1人1天能种1亩地左右，不算多。不过只要耕地好了，我们4个人可以同时栽种，应该来得及。播种要挖个小坑，还要弯腰撒种子，然后盖土。3个人配合快的话，1天最多也就2、3亩地。就这还得一下子占用3个人，都很耗费时间的。手上的活放一放，洗洗手，来吃早饭啦。顾云、顾千里洗了手过来，原本还奇怪为何要洗手，看到油润金黄的鸡蛋饼时，终于明白了。每人1个厚实的鸡蛋饼，差不多大小。没有因为他们俩是下人而没有，也没有因为他们是下人而分量少。千里说，云说，你快拿来吃啊！顾千里、顾云方才反应过来，一时不知道是该拿了就吃，还是谨守下人的本分。昨天带回来的鸡早上生了50多个鸡蛋。见夫人问话，顾千里连忙点头。你看，鸡蛋又不卖，今天开始你们要下地干活，营养也不能少，吃饱吃好才有力气干活呀。天气渐渐转热，鸡蛋放坏了多可惜啊，当然要放在肚子里才是，对不对？顾千里本能的点头，随后又猛地摇头。他用手比划道，可以给主子们吃，可以留着明天吃。不用让，50多个鸡蛋呢，6个人人人有份，也不用留，明天还有明天的量。千里说，云说，你们也就现在觉得鸡蛋金贵，等炒鸡蛋、蒸鸡蛋、煎鸡蛋、茶叶蛋和炸鸡蛋、水煮蛋、荷包蛋以及鸡蛋糕、鸡蛋饼、鸡蛋卷通通来一遍，那时候你们甚至都想不起来吃它。顾千里、顾云听到后，首先想到的是鸡蛋有这么多种吃法。不过经林润润、林安一说，2人不再畏怯，端起大碗的小米粥，拿上鸡蛋饼，走到茅草屋前的空地上蹲着吃。顾云做的木桌已经成型，只是木桌1天切数好几次，他要打磨的光滑些。林润润也端着碗，不过他是坐在一块平滑的大石头上，听着2个弟弟和顾清芷聊耕种的事儿。一想到播种时间不够，我就好无力呀。有种我年龄很老了，还用扁担挑水，顶着大太阳去菜地里给小菜苗浇水，一遍一遍又一遍，好不容易全部浇了，结果发现是别人家地的无力感，你们懂不懂啊？林润润爆笑出声，顾清芷看了过来，眉眼也带着笑意。你说说，至少上百亩地，你没有这种无力感，谁能有办法解决啊？我有办法解决。姐，你也要下地？这半亩的菜地你都懒得动弹了，这可比菜地大多了啊！你不用下地。你忘了我之前买的手拉犁？林安和林泉同时想了起来。你俩当初嫌菜地太小，用起来麻烦，又觉得人力拉太累不轻松，但是现在不同了呀，我们有2头驴，完全可以用驴来拉。对于驴来说，说不定更轻松呢。人力1天号称能耕种5、6亩地，换成驴的话，不说多，起码也不会少吧。我看那个机器除了下面的犁没法自己做，剩下的框架完全可以让云舒用木头的做出来。林安张了张嘴，他竟然觉得他姐说的很对的样子。林泉已经完全反应过来，认为非常可行。还有那个玉米扎眼播种器，一次能装3斤种子，拿着不累手，日播5亩地，同时还能播种花生、黄豆、红豆、绿豆、豌豆、豆角，这么多别人辛苦智慧结晶、省时省力的东西，你们忘啦？感谢我爱花钱买新鲜事物的姐姐。姐，你是最棒的姐姐。林润润傲娇的扬了扬下巴，果然重要的事儿还得靠女人呢。而另一边大山村的顾家，总共就7亩8分地，换做那哑巴和顾清芷，10来天耕种，连播种全部弄完。你看看你们3个，下个地而已，还要拉着你大哥。你大哥那手是握锄头的手吗？那是握笔杆子写字的手。去，快去干活，不干完活回来就没吃的。天天顿顿都是稀的，手脚没力气怎么干活呀？吃还不如不吃呢。边上大哥是握笔杆子写字的手，我们叫握锄头。
顾铃顾当是女娃子没啥用，我们同事儿子为啥不能读书啊？当初姑姑也是教了你识字的，你自己贪玩不上进，最终才决定让我去书院读书的。好，就你上进，我们何该下地？不下地就滚蛋！看看哪家能有10几亩良田养着你们。几人顿时噤若寒蝉。哼，真不该让那顾青芷那傻性走远了。要是同在大山村，让你们看看他们每天吃的什么，你们就不会不知好歹了。说不定顿顿有肉嘞。切，做梦呢吧？还吃肉？拿什么吃肉？顾青芷和那个哑巴会打猎，有肉吃不是很正常？他打回来的猎物，我们没拿去卖银子，是因为我们家地多，不贪图那点银子。你看看他连黑面糊糊也吃不上食，那还舍得吃野兔不？还是那6条鱼一并拿去城里卖了。你们没去过安阳城，不知道现在的安阳城有多乱。你们大哥所读书的书院幸好在南阳郡，不然老头子我是真不放心他出去啊。啊对，那顾青芷6人缺银子的很，怕是已经将鱼拿去安阳城卖喽。哎呦，只怕有命去没命花嘞。听到爹娘2人一唱一和的一番话语后，原本硬气的几个儿子顿时蔫蔫的。爹，大哥，老二啊，你不想下地可以，你今年16，也到了能说亲的年纪了。赵猎户的长女又高又壮，能进深山打猎，能下地干活，我看呐是个合适你的。爹，那赵春不光壮还黑，比男人还有男人。村子里别的女人有人打趣儿，你看有人敢打趣他吗？娶个这样的女人回来，他要是不如他意，他还不得将她3天捶9顿呢？这赵猎户呢是外来户，在村子里无亲无故，没人帮衬，头胎生的又是女儿，村子上更加没人瞧得起了。这赵春要强也能理解。爹，你以前可不是那么说的呀！你明明说他们是外来户没根基，有事不要怕他们的。再说了，他赵春比我还大好几岁呢，已经快20了吧？老到不能再老的姑娘，说什么我都不会娶的，要娶你娶。乱说什么？滚！不娶就自己干活，快去地里干活去。又对上小儿子心疼的道：好好干活，今天有黑面馒头吃，一整个的。待子女不在面前，你说赵春配铁柱咋样？铁柱是顾经理原来的名字，他们2个喊习惯了。哎呀，老头子你疯了！我知道你看不上我娘家的侄女儿，但是铁柱娶了思绪，这好歹不用补贴他岳父一家。那赵猎户在村子里1亩地都没有，赵春他娘是个病秧子，打猎挣的银子全部都补贴进去了，跟个无底洞似的。谁家娶了赵春，那不就相当于娶了整个赵家？顾老爹迟疑了。赵春下面还有5个弟弟，最小的那个才8、9岁。老头子你想，8、9岁能干啥？得养到啥时候才能看得到好处啊？再说吧。赵春好歹不要聘礼，又是个能干活的，到时娶进门，银钱粮食管死，他拿什么贴补？不过看几个儿子的意思，没一个想娶的。先等等，等他们在田地里累得差不多了，再提出来恐怕就愿意了。林润润将洗干净的半篮子小野葱切断，抹上辣椒面和盐调成的酱料，放在小坛子里面腌制起来。小野葱腌制好，做好午饭。林润润喜滋滋的去河边的旁边的菜地看了一圈，惊奇的发现昨天播种的豌豆出了嫩绿嫩绿的小芽。成功了，泉水果然有效果。河对岸的远处山坡上，你们看，那个是不是林润润来着？当然是她呀，只有她那么漂亮啊！别说村子里，就是在安阳城里，我也没有见过比她漂亮的。那边是荒地，可荒可荒了，又被河水拦着，根本没人过去。不过我知道顾青芷和那个哑巴经常去那儿，说是草多野兔多。看来顾青芷带着他住那儿呢，真是可怜。这么说，顾青芷也在那儿，我们快去把他叫回来干活。河宽路远，说话声一丁点传不到河对岸来。林润润正蹲着身子比对韭菜长了多高，原本熨帖舒适的心情猛然消散，回身仰头，就见河对岸远处有4个模模糊糊的身影，是李毅、任笑他们4人。林润润一点不慌也不乱，站起身拍了拍身上的泥土，往回走去。他一定是吃饱了，见我们才不激动。不对啊，我们大哥长得好，还是读书人，已经是秀才了，哪不比那个破了相的强。林润润干嘛想不开了要跟着顾青芷呢？我原本以为他会痛哭流涕的，然后后悔回来找大哥。看刚刚的情形，不大像啊。还能有啥？喂饱了呗。那林润润娇艳的跟朵花似的，娇嫩嫩的，我才不信顾青芷能忍得住。哦，吃饱？他们没有粮食，只能抓野鸡、野兔和鱼类啊。乖，吃肉能吃饱，那是多幸福的一件事啊！别讲了，娘说干完活回去有黑面馒头吃，快点干活。我不要干活了，我要去把顾青芷和那个哑巴叫回来，把这块地给种好，
以前都是他们俩干的。好，你去叫他们回来。顾青一噎住，河对岸看着近，但他不会划水。哎呀，二哥，你也知道那是以前，今时不同往日喽。好想念以前呀。不急，再等等。哦，大哥，等什么？以我的估算，他们手上的银两只够10来天，10天最多半个月，他们便要回来求我们收留。所以我们先将土地种好，等他们回来的时候，看看我们也不是非他们不可。到那时候，我们将占据主导权。大哥是读书人，识字会写诗，听他的准没错。再过个10天半个月，我就有肉吃了。林润润可没工夫去管他们想什么，他正将菜盛出，端到桌子上。顾云已经将桌子打磨好，且一并做了6张椅子。远远赶着2头驴回来的4人，看到摆好的碗筷和冒着热气腾腾的饭菜，不自觉地加快了脚步。姐，你去看菜地了没有啊？怎么样？估计明天你就能吃上豌豆苗了。哇，那我吃好饭去看看。哎，别，对岸顾经理他们都在，你等晚上回来，他们都走了再去看。他们可有说难听的话？没有，隔着一条河呢。你也知道望山跑死马的道理，看着近，其实远着呢。即便喊话，我也听不到呀。他们说好的坏的，我们不去管就是了。顾青只听话的嗯了声。姐，要是情况危急，记得到屋子中躲一躲。哎呀，我知道呀，先吃饭，吃饱肚子才有力气不是？姐，早上我们割草时撞到了兔子窝，好多野兔嘞。野兔在哪儿？在鸡圈旁边石头围着的圈子里，我待会儿去收拾一条出来，晚上烤给你吃。姐，顾大哥知道今天下地割草会逮到兔子，所以昨天就让千里叔搬石块造了个养兔子的地方。果然，我们今天一下子就逮到了大大小小12只兔子，下午估计还能逮到不少。这么多吃不完，其中还有小兔子，当然要养起来了。兔子繁殖快，以后我们说不定实现兔子自由了。等我去南阳郡时，看看有没有小羊羔，有的话就买几只回来一并养着。你要去南阳郡做什么？暂时不去，等田地播种好再去。到时粮食不愁了，可以将精力腾出来建房子。你在外面做事，当心自身就行。小羊羔买不买无所谓的，反正我们有鸡有兔，肉类充足，不是非买不可。兔子皮毛给你做雪帽、风铃、袄夹、雪靴差不多足够，大氅估计不行。买些小羊羔回来，以后能给你做2套大氅。林润润张了张嘴，半晌没说出来话。原来他不是盘算着多吃肉，而是想着给他做冬天的衣裳。我还以为顾大哥是听到我说姐姐爱吃烤羊肉串呢。顾大哥，你们这边的冬天是不是非常冷啊？雪没过膝盖，不算暖和。赶紧干活吧，把田地里的活干完，赶紧建房子。入秋前要把房子盖好，不然我得把他冷死啊！让他想想，古代北方有权有势的人家靠什么供暖来着？地笼。我们的新房子要不要地笼啊？这样屋子里温暖如春，一点都不冷，甚至还能穿着单薄的衣裳，行动可自由了。林润润听到后很是心动，那得不少柴火炭吧？桌子另一边，原本埋头吃饭的顾千里、顾云听到了，手指忙指了指自己，示意。千里叔和云叔说他们可以打柴烧炭。啊，你们会制炭？大山村没有卖炭的，都是自己烧，只是好跟不好的区别。云叔烧的炭很好，即便是有那些差的，拿来烧地笼也无碍。顾千里在一旁比了个砍柴的姿势，又指了指他自己。林润润等人明白他的意思，不过现在还是春天，倒也不急。吃完午饭，4人又去下地干活。顾云在树下抱木头，继续昨天未完成的板车。姐，云叔，板车能用了没？顾云拄着拐杖站起，连连点头，示意可以用了。怎么回事啊？怎么突然要用板车了？哎呀，姐，你放心，不是我们用，是大山村的赵猎户在我们这边的深山打猎，不知道遇到了什么猛兽，受了很重的伤，全身都是血，幸而逃了出来，晕倒在了我们地里。千里叔远远的瞧见了，现在正准备用板车将他送回大山村赵家呢。云叔，你别担心，不是千里叔拉板车将他送回去，而是用驴车，还有顾大哥也跟着一起去，你放心好了。顾云点了点头，又打手势让林泉等等。他拄着拐杖进屋，很快出来，手上拿着一个破布包裹的东西，里面咣当作响，打开一看是几10文铜钱，示意林泉带去。林泉应了，抓起破布包裹的铜钱，拉上板车朝那后山方向赶去。不知道几人几时回来。晚饭林润润做的简单，一直等到天色黢黑，月朗星稀，哒哒哒的驴车声音才传来。太饿了，我感觉我能吃上1盆饭。1盆饭算什么？看我表演3口1头猪！一会儿的功夫，几人风卷残云般吃完晚饭。哎呀，终于饱了。赵猎户怎么样了？胸前、背后、手臂上被野兽爪子抓得血肉模糊，很吓人。
不过好在只是皮外伤，没伤到内脏和骨头，休养一段时间应该会好的吧。最幸运的是没伤到腿，不然这深山林木多，想跑出来真不容易。听到能好，顾云大大的松了口气。那天路上追来的女子就是赵猎户的大女儿。林润润惊讶的深深吸气，抬眼朝着蔫蔫的顾千里看去。难怪那顾清止、顾云也是因为顾千里的原因，才对赵猎户格外的重视吗？赵大叔属于是大山村的外来户，无田无地，靠打猎为生。他为人仗义，前些年看我们三人食不果腹，日子艰苦，暗中教了千里出打猎的本事。千里说教了我，所以我们才能猎到猎物。他家情况如何？可有银子抓药？常年进深山打猎的人是受伤是常事，赵大叔家有他自己采摘的草药，止血生肌效果很好。姐，我给他喝了泉水，又用葫芦装了满满一葫芦的泉水留给他。林润润轻轻嗯了声，现在能做的都做了，剩下的就是听天命了。姐，你猜我们今天一共播种了多少亩地啊？多少亩？足足有13亩呢，这还是下午耽误的情况呀。如果不耽误的话，明天最少估计15亩。顾云在一旁听得惊喜不已，双眼里满是不可置信。棒！耕地加播种一次搞定，今天播种的花生，明天也是，2天加起来靠近30亩地，花生足够了。接着是豌豆、绿豆、黄豆、玉米儿，这红豆要到5、6月份种，晚点没事儿。然后土豆和山芋是最好时间的。对了，甜菜是不是也是这个季节播种？能种植的土地划分5块出来，其中1份拿出来种植甜菜，剩下的能种其他农作物就种，能种多少山芋土豆就种多少山芋土豆吧。最后根据今日耕种的亩数，重新分配了一下任务。林安、林泉带着2头驴，从明天开始专播种甜菜。顾清止和顾千里2人负责黄豆、玉米、绿豆等播种，以及后面山芋土豆的种植。第2日，4人吃完早饭，又是早早的出发下地。收完菜的林润润对着新鲜的蒜头、嫩姜，寻思着是不是可以做个糖醋蒜泡姜啥的。正想得欢快，就听到外面顾云啊啊的示意声。林润润探头走了出来，茅草屋外的平地上，拘谨地站着一位又高又壮，还有些微黑的姑娘。林润润愣住，这不就是那天追驴车的姑娘吗？云叔，你快示意千里叔回来。顾云也方才反应过来，连忙吹了几声铁哨。恩人，这是我全家的一点心意，还请恩人不嫌弃。林润润从来没有被人这么郑重的谢过，当下不知道该如何回应。要不是你们，我爹可能就回不来了。这是一些鸭蛋和鹅蛋，自家养的，不值什么银钱，还请恩人收下。不用，赵大叔受伤需要补充营养，还是留给他吃哈。赵春见林润润是真不愿收，也不多话，直接将2篓子鸭蛋和鹅蛋小心的、轻轻的放在地面上，又拿下身后的厚重背篓，说道：“这是我家自己削制的一些皮毛，给恩人做2件过冬的衣裳。春儿在此谢过各位对贾府的救命之恩。”说完，在地上重重给林润润磕了个头后，不待林润润伸手去扶，也不再等顾千里，一转身，脚步矫健的跑了。林润润何时见过这种阵仗，慌了手脚，准备拿上东西追过去送回。一临之下，发现重得很，远远瞧见顾千里和顾清止往回来的身影，他歇了自己去送回的心思，算了，干脆等2人回来再商议怎么办。顾清止是和顾千里一起回来的，到了屋前，顾千里没见到人，眼里的失望掩藏不住。林润润简短的解释了一番：“是让千里叔还回去吗？”顾千里摇了摇手，又示意2人收下。他们既然送过来了，退是退不回去了。那现在怎么办？赵大叔家无田无地，人口却多，如今他却受伤了，无法打猎卖银子换粮食，我们送粮食去可好？送多少？送大米还是白面？你觉得山芋和土豆如何？林润润没想到送的是粗粮，当即愣了一下，送山芋和土豆去会不会太寒酸了？我们缺人手，而赵家人多却无田地，送山芋和土豆，告诉他可以来我们这儿负责这2东西的栽种以及收获，1亩地的收成分他们2成，多种多得。2成？会不会有点少？他们和佃农不同，佃农从耕田开始以及农具都是他们自己的，而赵家人过来，地是我们的驴耕好的，农具也是由我们提供的。1亩山芋2成有600-700斤，土豆差点也要400斤，他们种个几十亩，哪怕只分2成，也足够一家8口几年的口粮了。一旁认真听着的顾千里一脸认可，主子出地又出驴，春儿他们能得2成已经很好了。林润润乖巧的点头。现在这个季节，山芋和土豆存放的时间不能太长，你俩先送一部分去，后面不管他们愿不愿意前来栽种，都会再给他们送一批。顾千里先一步点头，神色喜悦极了。要不现在就去？好。墨色眸子看向林润润，欲言又止。什么事？
你想不想一起去啊？林润润想问他去不去有什么区别吗？他非但不能帮忙扛粮食，说不定走路走着走着还得他搭把手扶着呢。千里叔今年已经28了，赵春20了吧？如今我们有田地，若是赵春嫁了进来，千里叔必定不会让他冻着饿着。只是我一个大男人，有些话不太好讲，还得你。一旁的顾千里惊呆住，半晌没反应。顾云脸上的笑容扩大，千里叔和云叔落的是奴籍，这些事儿以后归你做主，辛苦你了。不辛苦，一点也不辛苦。顾千里开心的不知如何是好，还是顾云反应快，去将板车拉到屋子前空地上。顾清芷去堂屋扛出了一袋子山芋和土豆，顾千里拉着板车在前，顾清芷护着林润润在后，一行3人朝着大山村赵家走去。春儿，娘不饿，喝点野菜汤就行了。你把这野菜糊糊端给你爹吃。娘，你身体本来就不好，光喝野菜汤的哪行啊？爹受伤了，这不是还有我吗？我也能去山里打猎。瞎说，山里危险，只要有口吃的，能不去就不去。破旧的屋子不隔音，屋子里的对话，屋外的3人听得清清楚楚。一会儿，抹着眼泪的赵春推开苞米杆子做的门，抬头看见门口的3人。娘，顾清芷和他娘子来了。快进来，快进来坐。春儿早上才送去的谢礼，你们别嫌少啊。要是送谢礼回来，待会儿我就让春儿和夏儿再送回去。没有，那么多谢礼我们全留着呢。大娘放心好了，没送回来。那是谢你们救了我们当家的，也别整回礼啊。不是回礼，板车上的食物是我们在野外发现的，可好吃了，那一大片多得很，我们也吃不完，想着给你们送一些过来尝尝。不花银钱的东西，大娘就别跟我们客气了哈。听到不需要花银子买，赵大娘稍稍放了些心。这也太多了，留一半下来就行了，余下的你们带回去吃。大娘真不用。春儿，你先一样拿几个去蒸或者煮了吃。哦，对了，筐子里还有大米和白面，你熬个菜粥或者下碗面疙瘩给赵大叔吃，可养人了。哎呦，不行不行，大米白面老金贵了，哪是我们这样的人家吃得起的呀？顾家媳妇，你快带回去，这可真不能要啊！大娘别推啊，大米白面可不是回礼，是用来说正事的呢。说完，目光落在赵春和顾千里身上。赵春听明白了，羞得脸色通红，丢下他去做饭后，忙钻进厨房去了。顾千里急忙从板车上搬下山芋和土豆，跟了进去。赵大娘瞧见了，却没有制止，眉眼间的皱纹笑得越发明显。这孩子越发不像话了。林润润心里顿时有底了，这婚事10有8九要成了。瞧我，快进屋坐，哪有在屋外一直站着说话的道理啊？冬儿，快洗了手，去倒2杯水来。哎，好。顾清芷只站在院子里，赵大娘也知道林润润来是谈论什么事儿，大男人进屋谈论这些确实不像，所以也就任由他在屋外。都怪我这身子不争气，春儿他爹好不容易打猎挣的点银子，竟给我抓药了。春儿脱身到我肚子里，真是苦了他了。自小跟着他爹进山打猎，又苦又累的，还危险。他又是个要强心善的，不肯抛下我们这一大家子拖累，以至于20岁了还没个人上门说亲。我和他爹心里这个急啊，我们也不要聘礼，只求有个人好好对待春儿就行了。大娘可能不知道，我们将河对岸那一片的荒地全部买下了，现在我们正在耕地播种呢。春儿嫁了过千里，不说大米白面，顿顿饱饭不成问题。那得不少银子吧？不过也好，有了地种包裹是不成问题的。没有地没有吃食，我和清芷也不敢上门来呀，那不是白白耽误了春儿吗？哦，对了，我们这次上门来还有另一件事。林润润将种山芋和土豆的事儿和赵大娘简单明了地说了一遍。在听到产量的时候，赵大娘张大了嘴巴，她的老天爷，还有产量这么大的食物，那是不是很难吃？就在这时，赵春端着蒸好的山芋和土豆弯腰进来了。赵春从粗陶盆中拿出一个拳头大小的土豆，赵大娘伸手接过，张嘴一咬，烫得连连哈气，但入口的细腻绵软滋味却是无论如何也舍不得吐掉，太好吃了。她又伸手接过闺女递过来的另一样叫山芋的东西，直到最后一口山芋咽下肚子里后，你们意外发现的食物就是这个，和嫩包谷一样好吃。哦不，甚至比嫩包谷还好吃呢。顾千里是奴籍，大娘知道不？知道，之前柳荷花逢人就嚷嚷，哪能不知道啊？说句难听话，那时候他在柳荷花家缺吃少喝的，睡在漏雨漏风的柴房里，即使不是奴籍，我们也不放心把闺女托付给他呀。如今跟了你们，有吃有喝，有地耕种，
是不是奴籍也没什么打紧的，哪怕脱了奴籍，又能去哪吃上一口饱饭呢？林润润听得满是心酸，乱世的人实在太苦了。顾家媳妇，你也知道我们家什么情况，别人家呢有田地的，还能养上几只母鸡，我们家这样没田地的，只敢养鸭和鹅。养鸡关在院子里就行，不用赶去水塘，也不用往家赶，人松快多了。可鸡要吃稻谷，鹅单单吃草也行，鸭可以在水塘里吃些螺丝，回家来喂些菜也就够了。鸭蛋、鹅蛋虽然大，口感和味道没有鸡蛋来得好。安阳城里的富人家说，鸭蛋和鹅蛋带着一股子泥腥气，不爱吃。如今你们送来了食物，还让几个孩子去做些轻省的农活，就有粮食分。我真不知如何谢你们呢。大娘，也不是白白送粮食给你们家，几个孩子们要去栽种，是靠他们自己劳动分的粮食。我知道。他都知道村子里土地金贵，谁都不愿分粮食请人栽种，何况即便请人，又有谁会请他们家半大的孩子呢？屋外的赵夏走了进来，15岁的小子恭恭敬敬地朝林润润躬身行礼。你们放心，我们一定好好栽种。赵春在一旁点头。你们看什么时候能去干活？以后每个7天可带回100斤的山芋，50斤的土豆。这太多了。没事，就算你们提前预支的，等到收成后再从中扣除。赵夏和赵春眼中只剩感激，能提前预支粮食，爹能安心躺着养病，娘也不用为一家人的口粮发愁了。赵大娘同意了，接下来再做什么？接下来等千里叔重新盖个茅草屋出来。啊？千里叔2人不和我们一起？哪有成婚了还和我们一起居住的？等3进的4合院盖好，他们再倒作房居住，或者重新建房子都可。林润润一想，也是。等屋子盖好了，需要的东西千里叔自己会去准备的，我们到时候准备1桌喜酒即可。屋子里，赵大娘面前站着大女儿以及5个儿子。大满、小满，去了好好干活。春夏秋冬，要是2个弟弟敢耍滑头偷懒，你们回来告诉娘，看我打得他俩哭爹喊娘的。娘，我知道，1亩地分我们2成的收成呢，我多种1亩地就多分2成粮食，不会偷懒的。是啊，娘，这山芋和土豆可好吃了，比黑面馒头比包谷还要好吃。我一定好好种，争取收多多的，这样我们家冬天就不怕挨饿了。明白就好。你们去吧，早去早回，天黑了走夜路危险。哦，对了，多装几个土豆、山芋带去，如今哪家都不容易，别吃人家的。我们知道了，娘。林润润来时3人，回去时足足多了6个人，一下子添加了6个人，种地的速度大大的加快了。林润润在晴朗的午后，他双手沾满黄泥，旁边摆上粗盐，愉快地准备腌咸蛋了。正双手玩泥巴玩得欢快的时候，一抹阴影挡住了头顶上空的阳光。林润润怔怔地抬眼，看到居高临下的单薄身影，他反应极快地用着满是黄泥的手拿起挂在颈项的铁哨，又快又短促地吹了一声响，然后笑盈盈地放下。你也太不会过日子了，粗盐这么金贵的东西，你拿来混泥巴玩？没啊，你没看到这儿还有蛋吗？蛋也金贵，你这不是更浪费？林润润闭嘴，不想跟傻叉论短长。厨房虽然小，里面的布置也很简陋，想不到收拾的倒还不错。尤其里面的食材特别多，一点不是爹娘和大哥说的那样，没吃没喝要回来求他们的地步。那边顾清义、顾清仁、顾清孝冲到鸡圈、兔子圈旁边。这兔子真肥还。这鸡养的也好，一只只肥润的很，怕是能炖一大锅。好久没喝鸡汤了，要是晚上能喝上1碗，一定很舒服。想喝自己养呗，盯着别人家的干嘛？喂，锤子，我顾家养了你快20年了，你就是这样对我们的？你这是防贼啊！真是养了一头白眼狼。哥，别和他废话，这鸡和兔子真好，我们带几只回去吃。我好久没有喝到鸡汤，吃到兔肉了。顾云自然不愿，举着拐杖啊啊的表示不愿。真吵，几只鸡和兔子而已，我们作为顾清芷的弟弟妹妹，吃了有什么要紧的？对啊，你做老几啊？要你同意。等顾清芷回来，你和他说，让他多养些，我们下次再来拿。对了，放了你还是个哑巴。闭嘴！不用等下次了，现在就可以当面跟我说。顾清芷，我们来是告诉你，我们家的8亩7分地全部都耕种好了。然后呢？你看我们不需要你们干活，也能将田地种好。你们3个在我们家可有可无，以往就是吃白食。我们家白白养着你们3人，你们该知足的。不，我们不知足，而我是天生的坏种，骨子里带来的恶。
如何？顾清理四兄弟他们都愣住了。顾清直把他们的话说了，他们说啥？你，顾清直，你身上流着我姑姑的血，她和我们是一家人。虽然说你不在乎我们，但是你娘在乎我们。你能不管你死去的娘的意愿，伤害我们吗？对啊，姑姑护侄儿，我们可都是她侄儿。你对我们不好，就是对姑姑不好。她地下有知，肯定会怪你。我们4个侄儿身上流着和她相同的血，她最重视我们了。你敢对你娘不敬？这都是一家人，分什么你我呀？这鸡就当是孝敬你娘的哥哥嫂子。想必姑姑地下有知，也会夸赞你懂事的。我要吃兔子，这兔子肥烤起来应当特好吃。还是姑姑好啊，生前给他们买吃的买穿的，死前留下个顾清直给他们干活，现在还能提供吃食。下一秒，他的脸不知道怎么就接触到顾清直的拳头。顾清直，你怎么能打人呢？我们可是你弟弟，你打了我们怎么跟你娘交代？疼啊！我的鼻子好疼。我的牙没了，我怎么吃东西啊？我的腿啊！姐，我们别靠近。我看出来了，只要不惹顾清池，他不会打我们的。可那是我们亲哥哥呀！现在不帮他们，等以后我们在婆家被人欺负了，他们不给我们撑腰怎么办？撑腰？我是看出来了，这4个亲哥啊，别逮着我们欺负就算好的了。还有爹娘，不逮着我们偷偷运东西回娘家，我们在婆家的日子就不至于过多难过。哥哥真没用，4个打顾清池1个都打不过。何止打不过，那是毫无还手之力。怪不得顾清池几天翻种好的地，他们4个人足足干了10多天。要是顾清池才是我们的亲哥哥就好了。你们2个将这4个不重要的人扶回去，别脏了我的地。顾灵、顾当不敢迟疑，脚步极快的上前。疼呀！你个死丫头，你不会轻点啊？当心我回去告诉娘，看他不揍死你！来扶我！咚的一声，扔下顾清义，转身去扶顾清理。哎呀！你们疼死我了！你个小丫头片子，看我好了揍不揍你的！快滚！要好到外面去嚎！是。顾清义被踹了一脚，反而不敢嚎了，挣扎着爬了起来，一瘸一拐的相互搀扶着往外走去，一直走到河岸外面。我们错了，那个顾清池根本不在乎姑姑，我们拿姑姑压他没用。何止姑姑没用，你以为其他的有用啊？我是看出来了啊，这顾清池心眼小又记仇，以前不是他大度不跟我们计较，而是憋在心里等着我们呢。你看今天他不指望我们家了，下手毫不留情。我想吃肥肥的母鸡，还想吃烤猪肉，还想着吃鸡？你看不清那顾清池是什么样的人吗？啊，那就是个煞星，不讲情面的煞星。哼，还是2个妹妹好，不用挨打的，我们就没这么好运了。顾清只看我们是姑娘家才没下手，你要是眼馋，你也当个姑娘家。别挨打的时候觉得身为女孩子好，分吃食少的时候又知道还是当儿子好。好了，还嫌闹得不够吵，丢的人不够多。哼，大哥，你怎么不说话了？你快拿个主意啊！总不能我们兄弟4人白白被打了吧？对呀，我们不能白挨打呀，一定要讨回来，不能让顾清池过上好日子。那些食物也是我们的，还有那些地，慌是慌了些，但凭什么是他顾清池的？当然不能白挨打。我们这一趟来也不是一无所获，除了收获一身伤，掉落几颗牙齿外，还收获了什么？那些鸡鸭兔子的，可是一只都没带出来呀！大哥这是被揍糊涂了吗？你们说的对，那些荒地虽然荒了一些，但是拿来种包谷还是可以的。再说他荒在那没事儿，但是顾清池想种就不行，不是他的，他凭什么种？大哥，你的意思是我们找官府告他一状？不急，告官也只是便宜的官府而已。我们再等段时日，一来等我们的伤养好了，到时候亲自领着村子里的人前去；二来也是最主要的，等顾清池几人把地耕好、播种好，甚至再多平整平整土地，到时候他们播种，我们坐收渔翁之利。大哥，你什么意思啊？老三，就是等顾清池他们把地全部种好，我们带着村子里的人去闹，不是他的地，他凭什么种？然后仗着人多撵走他们，到时候地上的收成不就成我们的了吗？哦，那村民为啥跟我们一起啊？你不知道拿着地里的收成吊着他们呢？许诺到时候分一部分给他们。干嘛要分村民？我们一家得了不好吗？你傻呀你！你看我们4个被顾清池揍成什么样子了啊？你自己什么样子心里没点逼数啊？你觉得靠我们几个能打得过顾清池？不多带点人去，你凭啥撵走顾清池啊？到时候谁撵谁还不一定呢。顾清人终于没话了，一行人一瘸一拐地走在田间小道上。你吓到没有啊？林瑞瑞摇了摇头，他们都在，没啥可怕的。你放心，我只做坏人，不是随便动手的。
林润润看着眼前刚才还一脸凶狠揍人、行云流水顺畅的男人，转头期期爱爱，话都不会说，扑哧一声忍不住笑出声。他们拿我娘压我，并不是我不顾及我娘，而是因为我心里清楚，他们只是想借此占便宜。还有，就算我娘活着，要求我补贴他们，我也不会同意，更别说他们的言语。你做得很对，那些人欠揍，他们挨了打，会不会报复回来？会，他们肯定会想着报复回来的。林润润轻轻地啊了声，脸上的担心毫不掩饰。我准备明日出去一趟。去哪儿？顾清理会想着报复回来，但是他们几人打不过我，我猜测他会煽动大山村的村民一同前来，应该是许诺他们一些好处的。不过刚才下手不轻，虽然收了力，没打着骨头，但是至少10天半个月之内行走不畅，尤其是接下来的7天会最严重。加上号召村民们，我估摸着他们最快的10日后了，这10天内是安全的，10天后就不一定了。大山村正值壮年的汉子大概70、80人左右，扣除一些不会参与进来的，保守估计还有50、60人。到时候他们若是一同前来，不讲理的话，我们人数太少，相差过大，恐生不虞。你想出去挑人回来？旁边的林安、林泉听到后凑了上来，他俩跑得比顾清芷慢。等他们到时，顾清芷早已经将人打跑。顾大哥，我想跟你一起去。我也想去。不可，我这次去不单单是挑人，还要倒腾一批货物挣银钱，有危险，你们俩不能去。既然是买卖货物挣银子，带上我不是更好吗？我也想挣银子。我不是普通的卖货物，而是私盐，抓到的话是砍头的重罪。林润润3人听到后惊了好大一跳。放在以往太平盛世的时候，官府抓得紧，抓得严，我自然不会去做此事。只是现如今世道乱，若不趁此时机冒险搏一搏，后面的日子只怕一直处在艰难之中。我已经去过多次，你们不用担心，安心在家等我回来即可。既然是危险的倒卖私盐，我跟着去更加合适。我收进空间里，即使衙役来抓也不怕。我也能收，我力气大，胆子也大，身手灵活，跑得快，带我去吧。顾清芷没想到，非但没有打消2人的念头，2人反而争抢着要去。他无可奈何地看向林润润，你看他俩谁去合适，你挑个带上，前提是能帮上你忙，不会拖累你。上次去安阳城是林泉去的，这次去南阳郡，公平起见，还是让林安和我去吧。林安顿时兴奋地就差蹦起来。林泉倒也没有多失望，因为顾清离等人今日前来巡视，他姐在哪儿，他们3人至少有1人必须留在哪儿。林润润腌好咸鸭蛋后，1秒钟不敢耽误的开始和面、揉面、擀面。他要先做出2人好几天的食物出来。姐，有我能帮的忙不？锅里的水煮蛋有10分钟了，你捞出来放水桶里，用凉水泡一会儿，包好壳再收进空间里。然后案板上收拾好的鸡，将肉剔除干净，鸡架子扔锅里。我待会儿要用鸡下子熬汤，鸡胸肉和青椒切丝做青椒肉丝，鸡腿肉和土豆切块一起炖。鸡翅、鸡爪不用管，全部收进空间。等哪天有空了，我一锅卤出来，或者做虎皮鸡爪、香辣鸡翅煎。好。他和哥哥2个虽然不会烧菜，但是打下手还是可以的。夜幕低垂时分，一切准备就绪。明天我来多多蒸和烤些土豆和山芋，你们若是带人或者不方便吃好东西的时候，可以吃这2样填饱肚子。等我回来以后做个饼炉，那个既能用来烤饼，想必也能拿出来烤山芋和土豆。以后出远门时我也可做吃食，只要吃饱就行，你别太劳累了。顾大哥，你这样心疼我姐，将我们做弟弟的置于何地啊？姐，以后我来和面，你只负责炒菜就行了。要不是他做菜太难吃，他连炒菜也一并包揽了。林润润失笑，出门顶着危险挣银子的是他们，他做后勤保障，他们反而心疼上了，是不是弄反了呀？这是卷上了。和赵家兄妹说一下，让他们的爹娘时刻注意顾清理他们的举动，以及大山村村民的动向。我们尽量在10日内带人回来，如果10日内我们违规，而大山村村民前来闹事，你们别硬碰，带着你姐姐先找个地方避避风头，知道吗？林安原本雀跃的心情也沉重起来，他无法想象，在这没有王法的乱世，要是有人来闹事，他不在姐姐弟弟身边，他2人该咋办？林润润一直知道手机有用，但从未如此的认为它有用。现在要是有手机就好了。你们出门的日子，我每天早中晚写个字条，放在空间堂屋桌子上，你俩看到了就知道我们这边一切安好。同样，你们也可以写个放在桌子上，我们这边也能知道你们那边的状况。要是没时间没地方写，每次拿走字条也行。这个方法怎么样？可行吗？姐，这还用问啊？当然行了。果然是年长几岁，饭不是白吃的。闭嘴，夸人都不会。千里叔，你这几日抽空在我们屋另一侧河岸旁先开垦一些菜地出来，撒上菜种和种上菜苗。顾千里听后连连点头。云叔，千里叔屋子的木板若是做好了，你再多做一些木板，
等那些人回来，能用茅草屋盖房子就用茅草，能用木板就用木板，这样快一些。顾云听到后，同样连连点头。我不在的这段日子，首先要保护好夫人，注意你们自身安全，其他财务损失的话就损失了，知道吗？顾千里、顾云面色严肃，重重的点头。一切安排妥当，6人早早入睡。凌晨4、5点的时候，天地间还泛着朦胧白雾。2人临行前又检查了一遍，驾着驴车朝南阳郡驶去。顾清指食指、中指扣起，敲出3长2短的暗号。门从里面打开一条缝，开门的人看清脸孔后放人进入。快进去吧，孙掌柜正在等你们来呢。顾清直点了点头，转身的瞬间瞥见门房笼罩在阴影中的脸，他双眼向下，看向地砖上未清洗干净的血迹，看着步入正屋的顾清直2人，门房嘴角咧出一抹阴险的笑。哎呀，小老弟啊，你可来了。孙掌柜，我这次来想做笔大的，不知道孙掌柜有货吗？嘿，好啊，你终于想通了，这样才对吧？要我说10几两几10两挣有啥用啊？要挣就挣大的，跟老哥学啊！是，孙掌柜说的对。你这次带了多少银子呀？500两。李安诧异的抬头看向顾清直，明明买了地之后，他总共银两只剩100两啊。我记得你在我这儿一共也就挣了100多两吧？怎么会有这个数了？是，承蒙您照顾，在您这儿挣了120多两，其余的是我娘留给我的遗物，原本想留着当传家宝的，只不过要娶妻生子，干脆一并卖了好了，凑了500两银子来搏一搏。好，然后一挥手，2旁的手下立即扑了上去，压住顾清直、林安2人。林安脸色突变，他偏头看向旁边，只见顾清直仍然面不改色。孙掌柜，你这是何意啊？没什么意思，只是厌烦了10几两几10两的挣，想来一笔大的罢了。哼，不巧我明日收手，你今夜便撞了进来，也是你时运不济呀。不过也无妨，大鱼吃小鱼，小鱼吃虾米。你们这些小民被吃啊，只是早晚的事儿。你以为你一个小地方山沟沟出来的，我为何要对你称兄道弟，为何要跟你分一杯羹啊？当然是为了今天。几年前的我就在为今天铺路了，你们不过是我手上的一颗棋子，为我卖命罢了。搜，把500两搜出来。500两银子，不管他逃往哪个城郡，都是一笔不小的数目。掌柜的，搜出来了。好，等把他们处理了。等等。孙掌柜看着眼前布包着的碎银子，眉头皱起。怎么只有50两银子？剩下的450两呢？500两银子带在身上多显眼，自然是藏了起来。毕竟每一次也只是先交一部分银子，转手之后再付剩下的银子，不是吗？那让你旁边这位小兄弟去取吧，取来了放你们2人回去。若是取不来，那你只能血洒此处了。你哄3岁小孩呢？取来了也不可能放我们走啊！我藏银子时，他正在睡觉，如何得知？只有我知晓银子的地方。王老二、杨老三，你们2个跟着走一趟。至于这个小子，手脚死死绑住，送到后面库房关上。什么时候他的好大哥取了银子来，什么时候才能放人。顾清直朝林安看了眼，随后低垂眉眼，大步跨出主屋大门。地窖里还有几坛好酒，你们把它绑严实了，扔那儿就行。赶快回来喝酒啊！不等老二和老三回来一起喝呀？不用等，好几坛酒，他们回来了再喝也来得及。话说那酒窖藏了好多年，香得不得了。你俩要是忍得住啊，那就等啊！不等了，只要掌柜的说不等就行。有酒固然好，不过总觉得还缺少点什么。我知道，这好酒配美人是不是？对，不需要美人，只要是个女人就行。要女人还不容易？你看看现在的南阳郡，哪里不是女人？一个馒头就可以了。话语逐渐不堪入耳，孙掌柜肥腻的脸上堆着笑，眯起的双眼中没有半点笑意。兄弟们今夜就委屈下，待明早脱手了货物，手上有了银子，还怕没女人？到时啊，哥几个手上有人有银有粮食，路途上美貌女子还不是任你们挑？还是掌柜说的对。快干好活，回来喝酒啊！今晚哥几个痛痛快快喝一场。好。对了，掌柜的，干嘛不直接杀掉这小子？反正等老二老三回来了，他还不是必死无疑。虽说现在的南阳郡乱成了一团，官府基本上不怎么管事儿，但凡事不怕1万，就怕万一。别的不说啊，这人是我手下历时最长却从未被抓过的，
确实有些本事，我不得不提防他从老二老三手上跑掉报关的可能。林安心里明白了，怪不得顾青只要说这么大的一个数额。夜色深沉，不远处的树林无风自动，银子埋在地下，我去挖。王老二点头，顾青只抽出腰背后的柴刀，故意用背对着两人，走到一棵大树下，蹲下用柴刀努力地挖土。两人相视一笑，握紧手上的大刀，脚步轻缓地往前走去。下一瞬间，手起刀落，鲜血飞溅，两人扑通倒地。小树林中，两人死得无声无息。顾青只快速奔向刚才的四合院，他绕过院墙，一跃跳起，轻松翻过院墙，稳稳落地。落地的一瞬间，他压低身形，沿着围墙边沿往四合院后面的后罩房奔去。房门发出吱呀一声轻微的细响，里面反手正在努力用小刀割麻绳的林安惊愕地抬头看去，见是顾青芷来了，两眼发出欣喜的光。顾青芷跨了进来，转身轻手轻脚地关上木门。我来。顾大哥，他们在前面屋子喝酒，我们速度快一点。林安话音落地，手上骤然一松，双手得到自由后，他忙转动手腕。顾青芷敏捷地来到屋子里堆放的熟悉麻袋前，手上的刀稍稍用力，白色的粗盐哗啦啦流出。听孙掌柜说，明早会将这批粗盐脱手，全收了。当下二话不说，将一屋子上百包麻袋全部收入空间。他跟在顾青芷身后，见他用铁丝轻松开了另一边屋子的锁，忙闪身进去。这间屋子比刚才关他的小一半左右，里面堆的东西可一点不少，有5、6个布袋子。林安收，这是准备带走的家当吧？这得装好几车吧？还挺周全。待会儿能收的东西全都收了，回去了总归能用上。去关牲口的地方，这么多东西纯靠人力拉车是不行的。林安一点头，跟在顾青芷身后，打开一个房门，他就进去，通通收进空间。两人动作迅速，配合默契，一路收到主屋窗户处。好酒喝着还不满足，竟然还想要女人，哼！这些人呐，真是又蠢又贪。这些年他们跟在掌柜后面，是要银子有银子，要人手有人手，风光又体面。那些逃兵乱来的人家，多少年轻貌美的女子被他们霍霍。是这些年世道不太平，惯的他们不知道感谢掌柜的，竟然还敢提要求，真是不知好歹。不知好歹的人就不该留在这世上。你等老二老三回来了，和他们一并处理了他们。是，掌柜的，这王老二姚老三还未回来，时间上是不是有点久了呀？无妨，可能是那小子将银子藏得比较远。他们酒里的蒙汗药下得够不够多？别半夜醒来了才是。掌柜的您放心，保管3天3夜不带醒的。听到这儿，林安松了口气，很好，不用他们解决了。顾青芷一推雕花大门，砰一声，打开的大门吓得屋子里两人一跳。你，他想喊人，可看了一圈，他的人要不在桌子上趴着，要不在地上躺着。王老二杨老三呐！我好好的站在你面前，你说他们如何了？哟，小老弟，哥哥糊涂啊！您大人有大量，饶了哥哥这次吧。看在这些年我不多照顾你的份上，您就饶了我吧。好，我不是靠自己私卖粗盐挣的银子，而是靠你的赵府才挣得了银两。不干，不是，是您靠自己的本事啊！对了，我这有银子，只要您肯放过我，多少银子我都出啊！那要看你能拿出多少来了。孙掌柜不敢迟疑，肥硕的身躯站起，转身进了内室，双手颤抖地捧出一个长方檀木盒子，打开，里面是白亮亮的银锭，其中还夹杂几根金晃晃的金条。林安上前接过，这卖你一人的命够了，但是他的命不包在其中。这掌柜的，救我！我问您做牛做马，你将我那份一并出了吧。孙掌柜只听到前一句，心稳了，对于门房的命他根本不在意。我为你瞒着东家做这些丧良心的事情，你不能不管我呀！闭嘴！顾青芷一个手刀先劈晕门房，接着是孙掌柜。你去收东西。好。林安转身进内室，所到之处片瓦不留，桌子椅子连带酒坛子通通收进空间。收完屋里，收屋外。院子左上角是关牲口的地方，2头牛3头驴收，2个板车1辆车厢收，厨房的锅碗瓢盆大水缸泡菜坛子收。两人清空了4合院里的所有家当，趁着月色赶回小树林。顾大哥，那个孙掌柜的和门房醒来咋办？不是，我在孙掌柜那报的名姓年岁籍贯无一是真，且他们自身难保。孙掌柜上面的东家是南阳城师爷的小舅子钱家，敢做私盐生意的，手里没干净的。顾大哥，我们现在去哪儿啊？先去菜市街买好吃食，再去招工的地方。
驴车穿过寂静的街道，前头渐渐人声鼎沸，烟火袅袅。顾青芷长腿一伸，跨下驴车，径直走到一处卖豆腐处。你说全要了？啊，是替东家买的。东家的屋子今天上梁，我们早早买了送回去，不能耽误了今日的上梁酒。一听是办上梁酒，大娘立马明白了。哎，好，我这就准备。是放驴车里面吧？去车厢里拿木盆木桶出来装豆腐、豆腐脑、豆浆、豆干。这话说的真含蓄啊！啊，还有一种，就是熬豆浆时上面一层像纸一样的东西，你们这叫什么呀？嗨，我说是啥呢？就是腐竹啊！让你买这东西的人啊，真是个会吃的。我和你说啊，这腐竹啊，一大锅只得1张，可配荤，可配素，可凉拌，可汤食，清香爽口，好吃啊又滋补，对身体老好了。顾青芷听到大娘的夸赞，她很认真的点了点头。李安此时终于明白了，得嘞，不用说，肯定是给他姐买的。顾大哥，我还以为你是吃腻了家里的饭菜，想换换口味来。你会吃腻？吃不腻。顾青芷收回目光，继续朝下一个摊位走去。从甜的炸糕、糖饼、银丝卷到卷圈、芝麻烧饼等咸的，由云吞、面茶等稀的，到棒槌果子、套环果子、果篦儿、果头、糖果子、果子饼。李安看出来了，顾青芷只买做工复杂、家里暂时不适合做的。这果儿里面包了糖，你在车厢里写个字条给你姐提醒一下，别烫着了。哎，放心，我一定写得清清楚楚。得了，早饭也不用吃了，狗粮吃到饱。你等会儿，我去糕点铺子买点糕点。我娘说，富贵人家的夫人小姐平时爱吃点点心。你说枣花酥、山楂锅盔、桂花枣、杏仁酥这些够不够？不行，我还是再去买几包酥糖、糖球。润润没发誓，你说我挑选她看得上不？不爱戴怎么办？哎，爱不爱戴是润润的事情，买不买就是我的事。你老都这个觉悟了，还有啥可问的？当顾青芷抱着正红、浅粉、水红、16红的布匹出来时，李安眉头忍不住的跳了跳。行吧，说不定他姐喜欢呢。走，去招工的地方。此时，远在上百里之外的茅草屋里，他们这是到的第1天吧？不是应该先去倒卖丝盐吗？怎么还有空置办家当？姐，你看，还有2头牛、3头驴。这真的是买的？先不猜了，我去看看堂屋桌子上有没有他们留给我们的消息。只见桌子上真有张纸条，他喜滋滋的打开一看。姐，顾大哥让你吃汤米的时候记得吹冷，别烫到了。还有点心，你每样尝一点，喜欢哪样写下来，他再去多买些带回来。不爱吃的全给林泉吃。谢谢，不用吃了，我已经饱了。南阳郡内招工的地方人声鼎沸。刘员外家盖马圈，15门前1天，要去的跟我走。一个17、18岁模样的破衣少年大步往前走去。徐天，你不知道，这刘员外家的事可不是好差事，千万别去。是因为给的工钱少吗？哎呀，岂止啊！15文虽然少，但是也够买3斤黑面，够一家老小的吃了。你看做工的这么多人，总有愿意去的。是那刘员外他有那种癖好，不单单是，总之走着进去，抬着从刘府出来，浑身青紫没一块好地儿。我们这种靠体力吃饭的人，家里还有老小等着，不能有事啊。已经到时辰了啊！要是没人还来招工，不去的话，连15文也挣不到。徐天咬了咬牙，脚步迟迟未跨出去。自己饿肚子不打紧，想想家中的老小，不吃东西那可是命都没了。哎，你也是没法，爹娘没了，底下弟弟妹妹又小，尤其是现在各处乱得很。若不让徐亮、徐明看着，稍不注意，小花小草就能让人抓了给卖窑子里去。不然的话，徐亮、徐明也能出来帮工挣些吃食。刘管事双眼看向眉目硬朗的徐天。20文，要去的赶紧跟上，错过这个村就没这个店了啊！这个少年要是带回去，老爷一定会夸赞他办事得力。见少年长腿跨出，下一瞬间被一个13、14岁的半大小子拉住手臂。徐天抬眼看向拉住他手臂的人，不知为何跟他走到墙角处。李安递上一个蒸熟的土豆和山芋，示意他吃。徐天愣愣地伸手接过。他其实不担心这没见过的食物有毒或者不好吃，事实上他已经很久没有吃过一顿饱饭了。这是你的份儿，你愿不愿意和你弟弟妹妹吃这些食物饱肚子？能吃饱吗？可以，1天3顿，顿顿都能吃饱。徐天干燥的嘴唇震惊地张开，1天3顿，顿顿能吃饱？需要我做什么？种地，我们需要人种地，你们跟我们一起回去种刚才你吃的食物。不过先说清楚啊，是要签卖身契的，还得是死契。顾大哥说，只有死契才好管，才会在外人来闹事的时候愿意拼命。徐天缓缓看向兴高采烈的林安，不可置信，只需要种地？我还有4个弟弟妹妹，他们也能种地，只要能吃饱就行，可以吗？可以。那走吧。你先去接你弟弟妹妹，
在南阳郡北门外城墙处等我们，我们还需要多挑些人手回去。说完，又猛然想起，跳上驴车车厢，拿出10来个山芋、土豆，一股脑的递给徐天。你带回去给他们吃，不用节省，吃饱了才有力气赶路啊。好，小花、小草他们终于能吃上一顿饱饭了。林安和顾清直在徐天走之后，继续寻找合适的人选。午时前，又挑到4家合适的，加上徐天5口人，5户人家共计38人。与此同时，孙掌柜的4合院中，你们2人还不愿意说实话吗？哎呀，东家，我说的句句属实啊，天地可见呐。哦，是吗？钱英朝两旁的手下使了个眼色，手下得到指令，上前又是重重一拳。哎呀，东家，真的是狼头上头沟洪家村的洪家小子把货物全部转走了，老奴句句属实啊。东家，派人去找失业的人回来了，说狼城上根本就没有上头沟这个地方，洪家村倒是有，但是也没有孙掌柜说的这个人名啊。可能是他给我报的假户籍、假名号。东家，你要相信我呀，我真的没有动这批货呀。一向只有我吃别人的份儿，在这南阳郡还未有人敢毫发无伤吞了我的货物。你们想用一个查不到的真实姓名，不知道是否存在的人来替自己企托，是不是太不将我放在眼里了？他旁边的手下立即下死劲儿踹了门房一脚。吃里扒外的东西，上千斤的货物，一大一小2个小人能全搬走了。他们搬货物说得通，怎么厨房、屋子、庭院、牲口圈里所有的东西一夜之间全部搬空了？大量我们都是傻子是吧？东家，我是被孙掌柜挑拨的呀！他答应事成之后带我离开南阳郡，还分给我银子，让我后半辈子过上吃香的喝辣的日子。孙掌柜震惊地看向门房，像咒骂，像殴打，最后终究只停留在想想。他向钱英将孙掌柜如何给他们许诺好处收买他们，如何策划将货物转手后带他们逃离，以及昨晚的情况一一说出口。那2个人不知道是不是孙掌柜的同伙，但是有一点可以肯定的是，孙掌柜想要转移货物家当，必须要用到牲口圈里的3头驴和2头牛。那牛和驴的蹄印上有钱家的标记，东家，你只要派人沿着南阳郡的城门往外追，一定就能追到。钱英一听有理，他招了招手，追，绝地3尺也要给我找回来。是，主子，这2人以及这些醉酒的人怎么处理啊？没有一个是无辜的，死对于他们来说太便宜了，送到采石矿上去，那里正好缺人手不是？东家，老奴知错了，请你看在老奴一往忠心的份上，饶了我这一次吧。东家，我是被孙掌柜挑唆的，我求东家您放了我吧。钱英踢脏东西一样将2人踢得远远的。那2人抓回来了，先折磨一番，再和他们一并送到采石矿。是。正午时分，日头正盛，顾清直和林安先去铁匠铺子将耕地的犁、锄头、铁锹等买好，采买好需要的东西。太阳渐渐西斜，顾清直赶着驴车，身侧是林安以及拎着大包小包的33人。赶驴车的，站住！过来！官爷，有什么事儿啊？是啊，我们可是本分人家，没有做过坏事啊，还望官老爷明察秋毫，别冤枉了我们才是。别废话，将驴蹄抬起来，兄弟们检查没事后，自然放你们离开。有事。林安立即明白了，原来孙掌柜家的驴和牛蹄脚下有印记，幸好他有空间收了起来，并且带着这批人双脚赶路。顾清直有力的手掌轻轻松松托起驴蹄，一一供几位守卫查看。行了，走吧。直到天色渐晚，顾清直看了看地势，今晚在此处过夜，你们有锅的准备晚饭，没有锅的找有锅的打火或者借用，自行协商。上半夜有走在队伍前头的汉子们守夜，下半夜有走在队伍后面的汉子们，其余人吃完饭赶紧睡觉，只在附近寻找木柴野菜，不许走远，捡柴火挖野菜3-5成群一起，不许单独行动，遇到突发情况大声呼救，以后也是如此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回答完后，38人的队伍各自分头行动。清冷寂静的夜里，火堆烧得旺旺的，吃饱了的众人围着火堆裹衣而睡，身旁依偎着家人，竟也觉得格外的舒适暖和，从未有过的安心。林安睡在火堆旁，也格外的安心。林安将睡未睡之际，只听到耳边传来叮叮咣咣金属相撞发出的刺耳声响，以及哭泣哀嚎声。他骤然睁开双眼，那边顾清直早已清醒，修长壮实的身躯站立在最前端，如同路上那般，妇人孩童在里，汉子们在外，所有人手上紧握住武器。叮叮咣咣的声响逐渐变大，哭泣哀求声中夹杂打骂声。官爷，我们不是犯人呐，我们是江宁郡逃避乱过来的，您不能抓我们呐！官爷，您要把我们逮到哪儿去呀？我们有录影的。哎呦，官爷，怎能撕毁我们的录影呀？官爷，谁撕了？谁看见爷我撕了你的录影？站出来说说啊！告诉你，
你要是听话，少吃些苦头；要是不听话，那怕是见不到明天的太阳。我的老天爷啊！你们到底是官兵还是山匪？这南阳郡还有没有王法了呀？队伍中的婶子、媳妇们止不住的浑身颤抖。哪里有王法？匪过如书，兵过如敝，官过如替。乱世呢，最要防的就是官兵了。是啊，山匪抢了银子还可能放人，这官兵是人和银子都要啊。我昨夜听说，南阳郡30里外的石头矿上前线狮子崩了，一下子死了几十个人，还是急需人填补上去。那石头矿据说是南阳郡城主的产业，这批人恐怕是抓来填补那批窟窿的。宁当盛世狗，不为乱世人，老话说得太对了。我们日子是好过了，这些人以后，难。林安听着大娘婶子们的感慨，默了默。乱世苦的人太多了，哪怕心有不忍也没有办法。马蹄声、金属碰撞声越发清晰。前面有6名生好火呢，还正好住一晚，明早再赶路。嘿嘿，好嘞，赶走他们，省得晚上碍事儿。有官兵嘿嘿笑道，双眼瞥过队伍中貌美的妇人，意有所指。管好你的裤裆，明天下午进城就能把粮食和人交给城主。多少女人没有，你可别坏事啊！那不是要花银子吗？哪有这不花银子的好呀？何况这些可是良家妇人，那滋味。老大，别怕，不会出事的。对呀，我们才出来1天，已经搜刮了12车的粮食和4头牛了，加上这60多人，老大你就等着领城主的赏吧。高坐马上最先过来的2名官兵，见到20多个手持明晃晃长刀的汉子时，一时惊住。老八、13，你们发什么疯啊？这好端端的怎么突然停了？害我们差点撞上。老子累了2天了，好不容易今晚能休息睡一觉，你们俩放什么岔子？还不赶快！戛然而止的话语，是因为牛车上的官兵也看到顾清止一行人，大刀、汉子和他们的人数差不多。停下，停下！今晚就在这儿过夜。老大，他们20多人，我们也有20多人，怕他们做什么？他们身手还能打得过我们，而且逮了他们，我们回去交差的人数更好看了。你不懂，别急，慢慢来，先摸清了他们的路子再说。见朱老大发话了，其他官兵也不敢再说。老大，放几个人出来干活，把那几个手脚厉害的人放出来。待会儿要是和前面那群人打起来了，正好让他们冲在前面，伤不到我们自家兄弟。哎呦，老大英明！老大，你对我们兄弟真的是没话说。立即有官兵拿锁链、钥匙去放人，又放了几个老妇人去生火做饭。那边非人的生活揭落在这边众人的眼中。徐明义愤填膺，徐天连忙拉住自家的弟弟：“哥，你放心，我是生气，但是我不冲动。徐天、徐明、冯大柱、冯大木，你们4人带上马绳和刀，去前面的路上拉麻绳埋伏好。待会儿对方若是前来挑事，一旦动起手来，绝对不能放到任何一个官兵活口。”4人面上一喜，正值血气方刚的年纪，非但不害怕，握住刀把的手反而跃跃欲试。趁着夜色压低身形过去，拉好斑马绳，你们只需不放人逃走就行，其余的不用管，明白吗？明白。 4人连忙去林安那里领取粗麻绳。林安，你带12岁以下的孩子藏在车厢里，若是我们不敌，你驾驴车带他们走。林安嘴巴张了张，最后还是答了个好。顾清止又对其他人下达命令，一旦对方动手，坚决不可心软手软。老大，我刚才仔细查看过了，他们那群人瘦得厉害，一看就是经常吃不饱的，别说打架，怕是拿刀都拿不稳。吃都吃不饱，更别说吃盐了，不吃盐人没力气。老大，我觉得我们不费吹灰之力就能将他们拿下。也就最前面那个壮硕的汉子看着害人，但是他一个人哪能打得过我们20多人呢？不，赢了，这石头矿上又能多几10人，而且老大，你看他们还有2头驴，这可是值钱的家伙呀！要不趁他们睡觉的时候动手？哎呦，老大，你想啊，他们要是一直等着我们先睡呢，我们人多兵器多，身手又好，何不打他们一个措手不及呢？等吃过饭动手。嘿，老大英明！我现在去和放出来的几个身手厉害的汉子说，待会儿让他们拿木棍冲在前面，给他们许诺好处，就说事成之后放了他们。至于到时不放，他们又有什么办法？懂。身后打水回来路过的大娘脚步放缓，随后加快脚步往前面走去。顾清止、洪老爹、张婶子等人没想到对方会有人冒着性命危险来告密。我们只能趁他们吃饭的空隙过来告诉你们一声，他们心狠手黑，你们别想着他们会手软放过你们。你为何冒险来告诉我们呢？他们让打头阵的人里有我儿子，那穿成一串绑在牛车上的人有我的闺女，待会儿
待会若是他们胜了，我们就再无出头之日了。我儿说了，他宁死也要弄死那些畜生，我们没法子，只能靠你们了。好，顾清止这边是早就做好准备的，所以当对面官兵举起刀冲过来时，没有慌乱，只有下手快狠稳准。原本信心满满的官兵一个又一个倒下，他们至死也想不通，原本预备打别人一个措手不及，怎么变成他们了？而那些应该冲在前面的俘虏，怎么反水的将棍棒打向了他们？朱老大站在最后面，一看形势不对，忙调转方向，奔着马匹飞快地跑过去。他灵活地翻身上马，扬起鞭子，狠狠地抽向马尾处，马儿吃痛，箭一般跑了出去。你们胆敢斩杀官兵，事后谋反，等我禀报城主，你们一个也别想活！话音刚落，马匹嘶鸣，轰的一声朝前栽倒。你们对这个官兵准备怎么处置？杀了他！放了我们也活不成。朱老大吓得如同一滩烂泥，倒在地上。既然大家知道，一旦泄露出去谁也活不成，现在有2条路摆在面前，一是各位自愿签下死契跟我们走，以后耕地建屋子，不用担心衣食；二是将车上的粮食财物趁着夜色分一分，各奔东西，将今日之事全部烂在肚子里。你们商量好了，统一意见之后和我说。人群中立即响起商讨声。顾清只改为吩咐人挖坑，索性出南阳郡之前买了锄头、铁锹之类的。主子，这个官兵头头怎么办呢？没了。那边商讨的人听到后浑身一颤，这汉子出手狠厉，想不到做事如此果断。世道乱，跟在这样的主子后才有一线生机。个人心思各异，逐渐有了底。当挖好坑、埋好人、压平地面后，60多人派出一个老者说道：我们本是从外地逃兵乱过来，早就无亲无故，来南阳郡也是无处可去。如今即便去往别处，被抓、被卖、被打、被杀依然有可能。我们商议好了，全部都愿意跟随你。连安在一旁很激动，太好了，有这60多人加入，播种和秋收的时候再也不用担心人手不够了。事不能久留，现在连夜赶路，直到安全的地方再行歇息。对于这个命令，大家一致没有意见。4辆牛车不驮人，将板车上的粮食分一部分放牛车上，2匹马套上板车，1匹驮粮食，1匹驮商车。旅车还是一如既往，你们61人，年轻力壮的同样分为2队，一队走前面，一队拖着树枝在后面清扫痕迹，其余的老弱妇孺全在队伍中间。99人的队伍立即井然有序起来，没一会儿就各自找到各自的位置。就这样紧赶慢赶，终于在出来的第5天傍晚提前回到了家。林润润4人看着浩浩荡荡回来的人群，惊呆了。那边顾清止正在指挥汉子们卸车，搬粮食的搬粮食，做茅草屋顶的做屋顶，而妇人们则自发的去采野菜、打水、拾柴火。一下子多出来99人，住是肯定住不下的。今天到得晚，搭建茅草屋也来不及了。不过可以先把屋顶搭起来，加上顾云这些天做出来很多块木板子，用石头架空，上面放上木板当床睡，这样下雨以及晚上的雾水寒气就不用担心了。跟来的90多人没意见，他们在路上也是衣裳一裹，随便窝在哪个地方就睡了。这边林润润对顾云、林泉商议，他们路上吃不好睡不好，担惊受怕的，赶了好几天的路，而且今天第1天来，要不晚上我们来做吃的，当做接风了。啊，行啊姐，我赞成。我在厨房给你打下手，你要我干啥我就干啥。顾云指了下灶洞柴火，又指了指面盆案板和他自己，意思是烧火揉面他都可以。人多，天色也快黑了，需要揉面做的面食怕是来不及。哎，做西红柿鸡蛋、小青菜鸡蛋、菠菜鸡蛋这3种面疙瘩汤怎么样？空间里的瓜果蔬菜简直泛滥成灾，多的来不及吃，已经储存的好几间屋子那么多，鸡蛋更不用说了，养鸡大户还缺鸡蛋吗？跟心有灵犀似的，林润润刚决定晚上吃面疙瘩汤，顾清止派顾千里搬来了1大袋子玉米面。做木活的顾云双手灵活，所以他负责在案板旁切西红柿、切小青菜、切菠菜。林泉先生好火，3个灶洞，火全部烧得旺旺的，3个人一刻没歇，3个大铁锅同时煮，一锅又一锅的蔬菜鸡蛋面疙瘩汤出锅后，装进木桶木盆中，由顾千里一趟趟送往新来的人员暂时居住的地方。徐明、徐天捧着热乎乎香喷喷的面疙瘩汤，眼泪在眼眶里打转。他们有多久没有吃过鸡蛋了？哥，说是鸡蛋吗？真好吃。徐小花捧着木碗，连着吃了好多口后，还是不敢相信地问：
哥，你们累了一天了，快吃啊！这么好吃的东西，真的能吃饱吗？徐小花只觉得现在的日子像是做了一个好梦，她做好梦的时候也是吃得饱饱的。其余人的震惊并不比徐家人少，他们之前一直以为黑面野菜糊糊能喝饱就是最幸福的事儿，想不到遇到顾清芷，他给的叫山芋和土豆的东西比黑面好吃那么多。原本以为主子好，没想到夫人更好。这么实在的分量，以往在家里时也不曾做过呀。是啊，我感觉我们来对了。要是没来，现在搁南阳郡里还不知道怎么惨呢。以后会是好日子的。众人心里涌上一股热乎乎的暖流，说不清是什么滋味，只是觉得这次的决定做对了。林润润这边，忙好的林安也加入了进来。他们不知道新来的人员怎么想的，只觉得既然接风做吃食，没法几菜一汤那么丰盛，但总要让人吃饱吧，所以全部卯足了劲儿，烧火的烧火，切菜的切菜，磕鸡蛋的磕鸡蛋，搅面糊糊的搅面糊糊，送疙瘩汤的送疙瘩汤，直到把90多人吃到实在吃不下为止。林润润不知道的是，他这一顿分量十足的接风宴，立马让90多人的心安定了下来，也打心眼里拥护他这个女主人。第二天，夫人，早，是主子吩咐我来的，说您事情多，让我把粗活做了，还有早饭在锅里。不过夫人您放心，我没去厨房，主子说进厨房必须得有您的同意才行，任何人的话都不好使。林润润没想到顾清芷安排100来号人衣食住行、耕田种地的同时，还能顾及到他洗衣裳这些小事儿。好，你吃了没？李秀一时看呆了，夫人真好看。我们不吃早饭的，待会儿干完活我就回去吃早午饭。夫人您若是还有要做的活，可以直接和我说，我干活可利索了。早上主子已经分配好粮食了，现在他家的粮食可多了，能吃好久呢。而且他给主家干活也能换粮食，养活他自己还有剩的。你们主子呢？他在做什么？主子早上做的事可多了，先是给我们分粮食，不是按家户按户分，而是按人分，男女老少每个人都有粮食呢。林润润见李秀憨厚，脸上洋溢着喜悦，显然对顾清芷的分配方式满意的不得了。还有地，我们每个人3亩地，收成后只要交4成给主家，我们自己的6成。我们家一共是9口子人，分了27亩地，我爹娘已经想好了，15亩种山芋，5亩种土豆，5亩种苞谷，还有2亩，就种着棉花和杂粮。林润润心想，分摊到户，以家为单位，每个人才能尽心尽力。如果全部放在一起，做多做少，难保不公平，然后摆烂的。主子还说了，替主家种甜菜、盖屋子，还有盖猪圈等等。按照做的活难易程度和轻重，可以换粗盐、糖布和鸡鸭鹅。你想好换什么了没呀？我娘说换粗盐和鹅。糖不吃也行，布现在不急，盐却是必须要吃的。鹅比鸡和鸭好，鸡鸭还要吃稻谷类的，鹅光吃草也行，而且最重要的是鹅蛋大。主子还分好了建屋子的地方和各自的菜地，写好了纸条，每家派个人当场抓就抓出来的，所以大家呀全部都认可。主子说。林润润耳中听着李秀说着顾清芷早上一桩桩一件件做的事儿，心思却早已飞远。他现在在做什么呢？此时此刻，顾清芷什么都没做，他正在田地旁听匆匆赶来的赵大叔说事儿。哎呀，昨夜老晚了，顾老爹亲自来的我家，让我和村子里的人5天后一起来你这儿闹事儿，说那时啊，你们地里的苞谷种的差不多了，等事成之后，他分我5亩苞谷地。昨夜太晚了，不好过来和你们说，所以啊，今日打早我就过来了。哎，你们要做好准备啊。大山村有多少人参与？赵大叔，你知道吗？我昨晚装作赞同的样子问了，顾老爹说有20多户人家同意了，每家承诺派2到3人。那至少40、50人，顾清芷心里有底了。顾大哥，我们加上新来的人，总共105人，这其中还包含孩童、妇人和受伤的人。若是扣掉他们的话，正值壮年的不到50人。夫人不用扣除的，他们可厉害了，一点都不比那些孩子们差。夫人不用扣掉，他们之中有力气、有胆识的、有身手的不少。受伤的人我尽早看过，伤口现在好转，已经结痂了。再有个2、3日应能全好，也不用扣掉。至于15岁以下的，有22人，以及部分女子，他们全部在后方即可，无需冲在前面。林泉听顾清芷说的详细，明白他心中已经对比过实力，担忧渐渐消散一些。大山村的村民前来闹事，他们本身有田有地有吃食，抢得到更好，没抢到也不影响他们的生活，不会太拼命。而他们这边就不同了，
被抢就没有了容身之所，也没有了赖以生存的粮食，更没有了对于未来生活的希望，所以他们每个人都会拼命。那些伤者今日非要下地干活，说伤口已经好的差不多了，一直躺着难受，是不是这几日还是让他们好好休息为主？他们说的对，像我们这些干活干习惯了的人呀，一直躺着确实难受。尤其是你看你们这儿土地如此多，别说他们这些曾经靠着土地为生的农户人家，就是我这个靠打猎为生的猎户，也生了种地的心思了。我看你们这土地啊，全部都在后方。若是晚上来了猎物，在庄稼地里霍霍，那是一点也不知道啊。尤其是那野猪，他们呀，往往带着一窝的小猪崽儿，体型大，力气大，还会到处乱拱。这庄稼地里一通霍霍，怕是几十上百亩的庄稼都要受损呐。是不是可以在山脉和庄稼地中间的空地上挖上坑洞，设陷阱？赵大叔以往没想过这个问题，因为在大山村只有他家的屋子离山脉最近。现在听顾青芷提出来，你们挑些人手，我教教他们怎么挖陷阱。话说，做陷阱对于你们来说是最省事的，设好了不用管，不仅能防猎物，还能防大山村的人从后方过来。还有呢，你们这人多，一下子有100多人了。这春耕秋收的时候啊，忙碌正常，但农闲的时候也没太多事可以做。可那些汉子们、小伙子们，不就能组队上山设陷阱捕猎物吗？也能赶上伙食，不是？赵大叔，谢谢你了。和我呀，再不提道谢的话啊！这次要不是你们，我这条命没了不说，我这一家老小更是不知过的什么日子了。你们不但救了我，还帮了我一大家子人啊！还有你们送来的山芋土豆，不光好吃能填饱肚子，对身体更是好。你们看我受了那么重的伤，流了那么多的血，才10多天呀，就能下地走动了。放在以前，那是想都不敢想的呀。嘿嘿，这是赵大叔你吃饱了，那吃饱了身体自然恢复得快，和以往不能相比啊。不管怎么说，还是你们的功劳。顾青芷倒也没有继续否认，而是转换话题问道：至于顾千里和赵春的婚事，赵大叔你怎么看？顾千里见赵猎户前来，两个人紧张的不得了，想上前又不敢上前，只能拎着锄头在旁边耕种。如今听到主子提起他的事儿，无心耕种，眼巴巴地看向赵猎户。这本是春儿他娘啊！话刚说到一半，赵大叔想到如今大山村的村民想来抢顾青芷的土地，顾家媳妇儿竟然不能再去大山村。这顾老爹一家子真是不办人事啊！明明田地在大山村最多，日子最好过，偏偏还来抢以往看都看不上的荒地。现在好了，春儿的婚事还要因为他们受阻，只能由他这个当爹的来说。他们住的木屋已经盖好了，至于聘礼，我和春儿他娘早就说过了，我们不要聘礼。春儿这孩子跟着我们吃苦了，我们只希望她嫁个好人家，用聘礼的银子好好将小家日子过好就成啊。他们给不了春儿多少嫁妆，也不想要春儿的聘礼过日子。顾千里在一旁啊啊的示意。顾青芷明白他的意思，对上赵大叔说道：虽然你们不要，但是我们不能不给。顾千里听到后神色稍缓，重重的点头。赵大叔看着顾千里越发的开心，春儿没看错人。千里叔准备了2麻袋包谷，1麻袋小麦，1匹粗布，10斤盐，1斤红糖，还有5只鹅5只鸭。赵大叔，你觉得这聘礼怎么样？太多了，黄年时1麻袋包谷就成，这多了啊！这是千里叔准备的，反正你们以后是一家人了，总归相互扶持，多了少了没什么大劲的。赵大叔心里明白，这哪是顾千里准备的东西，分明是他主家替他准备的。你们放心，我回大山村去交好的几家里说说，能劝一个是一个。不为别的，单单为了春儿，他也不想顾青芷这边出事。顾青芷等的就是这句话，他报出几个人名。这几户是厚道人家，你先去他们那边劝说，还可以透露一下，这片荒地已经被我们的县衙买下了。赵大叔应下，你们买下了就是你们的土地，干嘛不全部说了？这样说不定他们就不来闹事了。不会，其他人即使知道土地属于我们，不来闹事，也会常常惦记这片土地的收成。与其让他们时时刻刻惦记，到秋收时眼红闹腾，何不趁此机会一并打消？赵大叔方才发现，从头到尾，顾青芷根本没有担心和惧怕。他早就知道有这一天。现在是春耕，又苦又累，还看不到收成。村子里眼红的人不是太厉害，比秋收时好应付。那只是一张地契，对于大山村村民来说是远远不够的，必须让他们知道根本打不过我们。在秋收时，在青黄不接以及庄稼收成不好时，他们才不敢将主意打到我们的身上。赵大叔也知道不怕贼偷，只怕贼惦记的道理。好，我回村子里去你刚刚报的人家劝说，至于其他明显动心的人家就不说了。劝得了一时，劝不了一世。与其让他们心痒难耐的惦记，还不如让他们一并前来，知道实力差距有多大。赵大叔等等，今日一并将聘礼送过去好了。
大山村的村民大部分生了抢夺的心思，无论是还没有来的这几日，还是来过之后，他们皆不可能让润润再去大山村。顾千里和赵春的婚事事宜由他来敲定即可。是啊，早送晚送都是送，何不趁现在一并送了？待这件事情结束，也好成亲了。赵大叔没意见，村子里的人家娶亲简单的很，除了聘礼、接来人、拜了天地就成。林安一跃跳起，拉着喜悦到紧张的不知如何是好的顾千里往回跑。我们去把东西拉过来。两人去得快，回来得更快。拉着的板车上，除了刚才顾清芷说的东西外，还有一大块红布。我姐说这块大红色的细棉布料够做一身新衣了，看能不能当嫁衣。他姐说成亲是大事儿，哪个女孩子不想有套属于自己的嫁衣？不能和不想是两码事儿。能，劳烦费心了。贫苦人家姑娘嫁人，大多平时穿的好点，衣裳洗干净些，没几个做新衣的，更别说还是细棉布料的大红衣裳。你看你们什么时候能抽出人手，我来教他们设陷阱。你连着过来，心里吃得消吗？毕竟前不久才受了重伤，失血过多。没事，我好着嘞。要不是春娘非拦着我，不要我上山打猎，要不然呀，我早就进山打猎了。顾清芷低头思索，当初是按照38人买的锄头和铁锹，一下子增加了61人，这些农具也是不够用的。既然大山村的村民4、5日后来，今日我去趟安阳城，早去早回。赵大叔，劳烦你明日过来。好。哎呀，这大山村晚上要是有个风吹草动，我让赵夏跑过来告诉你们。不等几人说道谢的话，招呼着准女婿顾千里抄小道回家去。后山这边设陷阱挖大坑出来的土，用来打土坯垒院墙，以防大山村的人趁夜偷摸过来窃取粮食。行，防大型动物的同时，更应该防人。有时候人比野物可恨多了。这个提议好，中间对着山脉的地方设陷阱，说不定还能抓到猎物，改善村子上人的伙食嘞。然后用两边的土坯垒围墙，围墙上面插着削着尖锐的小木刺，看他们敢不敢爬。至于我们自己人，那当然知道哪里有陷阱，不影响上山就成。今天回来后先抽掉木板桥，这些日子尽量不出去。明日安排人手挖坑打土坯垒院墙，等4、5日后大山村的村民前来，看他们从哪里过来。让他们绕圈子，还没进来就先耗费掉他们1半的力气。顾清芷想到那个场景，粗犷的脸上笑意加深。既然知道有人会过来闹事，哪怕说是4、5日后，但是为了以防万一，从今日起组成夜晚巡护防卫队伍。你们放心去安阳城，我下午将人选定下。顾清芷知晓林泉心思周全，当下点了点头。我们先一起回家，问下你姐姐还有什么需要的，一起买回来。成。大山村，你先回去忙吧。村子上人多眼杂，若是被发现我们走得近，怕会防着我们。顾千里明白，他们上次和这次来都是走后面山脉底下的小路，是以大山村的村民都不知晓。他身手矫健地将板车上的粮食布匹全部搬下，并送到屋子里，方才拉着板车朝二老一点头，利落地返回。赵大娘对于顾千里的贴心做法是100个满意，双眼里的慈爱满得快要溢出来了。你呀，真是丈母娘看女婿越看越满意啊。你说我，难道你不是？赵大叔一噎，只能转换话题。走吧，你不是想知道这些是什么吗？进屋说去。赵大娘确实很关心满车的东西，当下跟着当家的急匆匆进屋，简短的将事情说了一遍后，要不是顾老爹一家子闹腾，哪里需要这样偷偷摸摸的？赵大娘听到后，已经在心中将顾老爹、柳荷花一家子骂了几10遍。当家的，包谷收下就收了，可这小麦可是金贵粮食，你咋也能收呢？赵大叔当时是惊住了，根本没反应过来，只觉得多了，没考虑到其中还有金贵粮食。春儿头生到我们家还没吃过白面，把这袋小麦留着，成婚那天打枣给他做面条吃。不是说白面和大米最养人吗？等着春儿怀孕了，你我当爹娘的也能给她补补身体呀。还是当家的想得长远。赵大叔听到媳妇儿的夸赞，布满皱纹的脸上漾出开心的笑。小麦就罢了，还有这红糖，你前些日子流了那么多血，红糖刚好冲水给你补身子，女婿有心了。只是这盐吧，足有10斤吧，我掂量着挺重的。当家的，你知道现在这盐是什么价吗？我怎么不知啊？就算我们一直节省吃，不去买，村子里的人还能都不去买？凡是去买的人，哪个回来不抱怨盐涨价涨得不像样子？赵大叔现在越看越觉得这聘礼太贵重了，然后猛然想起布匹的事儿，忙从整匹的布中将包裹住的红布扯出来。周娘，你快看，这是顾清芷家特意送来的，说是给春儿做嫁衣，你看中不？重，可重了。等春儿回来，我给她量身做嫁衣。
监制媳妇真是个厚道人，这块布料除了给春儿做成嫁衣外，连红盖头、鞋子、面料一道都够了。赵大叔对于做衣裳是一窍不通，咧嘴在一旁傻笑。春儿他娘，春儿他娘，你在屋子里不？我进来了啊。是柳荷花，她怎么来了？我先出去应对，你赶紧把这些好东西搬里面屋子去。赵大叔嗯了声，示意他先出去应对。哎呀，顾嫂子，这是什么风把你吹来了？哎呦，还能有啥事儿啊？天大的喜事儿！好，是什么喜事啊？我娘准备给春儿姐提亲。赵大娘先是愣了一下，心里狐疑开来。以柳荷花对顾千里的态度，应该不会是替顾千里来提亲呢。可不是顾千里的话，她还能给谁提亲？我家老二是个实在人，只要人家姑娘听话孝顺、勤快贤惠和吃苦耐劳，年纪不年纪的他不嫌弃。我琢磨着赵春不就挺合适的吗？春儿他娘，你说是不是缘分？换作在家当姑娘时，赵大娘可能听不出其中的深意。如今她也是当娘的人了，还能不知道这些话是什么意思吗？听话孝顺就是要毫无怨言地伺候夫君和公婆，勤快贤惠就是要把家务全包了的同时还不能有怨言，吃苦耐劳就是不光家里的活要做，田地里的活也要做，并且要做得又快又好。顾灵见赵大娘一直没开口说话，心里鄙夷。家里有老姑娘就是不值钱，来个人提亲，喜得连话都不会说了。既然没有聘礼，干脆现在挑个日子嫁接我们顾下来吧。他还等着新嫂子进门分担家务活呢。赵大娘气笑了，这人与人之间的差别有时候比人和狗之间还大。聘礼？谁说没有聘礼？不是你们自己说的不要聘礼吗？怎么看我娘来说亲，以为自己闺女有人要了，立马反悔改口是不是？赵春嫁不出去时，你说不要聘礼，看有人要了就不认账，难怪赵春熬到20岁还没嫁人。放屁！你满大明朝的打听打听，只有娶不到媳妇的汉子，还有嫁不出去的女儿家。再说了，我是说过嫁春儿不要聘礼，但那是作为他爹娘的我们不要，聘礼留给他们小两口过自家小日子的。你们倒好啊，光听前半句，后面半句听狗肚子里面去了。不要聘礼就是不要聘礼，说出去的话你当放屁啊！什么聘礼给他们小两口子过自家小日子，更是笑话。我和他孩爹还没死呢，他们咋能分家过自家小日子？那还不容易吗？我春儿就嫁个公婆早亡的妇婿呗。你这是咒我爹娘早死？哪有，我没有啊，我只是说我春儿嫁的夫婿爹娘早亡，又没说是你爹娘，你干嘛上赶着要认？难怪赵春成了老姑娘还没嫁人。林子啊，别当大娘是傻子。你们家揪着我家春儿不放，不就是觉得她是干活的一把好手，又不要聘礼吗？挑次年纪大嫁不出去，无非是又想娶又不想付出罢了，打量谁心里不明白似的。哎呀，不过林子啊，大娘还是要劝你一句，你爹娘给儿子娶亲的时候不想出聘礼，等你们两姐妹相看人家时，你看看你爹娘要不要聘礼？荷花，你平时话里话外经常是看不起赵春的，嘲讽她又高又黑又壮没人要，怎么转身来给你家小子说亲了呀？要我说，还是荷花他们家聪明嘞。原先有小姑子顾红出银子，现在想娶儿媳妇了，就找不要聘礼又能干活的赵春。这同样长了心眼儿，咋他们家就这么会算嘞？心眼子多呗，这娶不到就娶不到嘛，有啥子要紧？尤其啊，还是为了聘礼的事在这掰扯。村子上其他人家看了，哪个敢把姑娘嫁给你家儿子哟？其实你还有2个闺女，有啥好不平的？到时候多要些聘礼，不就有银子给儿子娶媳妇了吗？柳荷花脸上青一阵白一阵，顾灵听到后面更是脸色惨白，她才不要多给聘礼呢。娘！柳荷花恶狠狠地瞪了她一眼，不中用的东西。随后不管周边嘴碎的村民，我儿性子好，长得好，身体好，你错过这村可就没这店了。以后要是来求我，我也不可能让赵春入我顾家的门。肩不能扛，手不能提，这世道，别说官匪流民他打不过，先说说你家那几亩地，他们种了多少田？就这样的，不用别人打进来，他自己先饿死了吧？哦，对了，听说你家4个儿子被顾青直打得鼻青脸肿，卧床不起了。哎呦喂，4个打1个，咋好意思的嘞？还有啊，那顾青直3人在你家当牛做马这么多年，什么都没带得走人，你们家怎么还好意思去惹事的？谁惹事了？赵大叔听到这里，趁机走了出来。顾青直3人在村子里长大，他们在你家过的什么日子，我们大伙看在眼里。昨天你当家的过来说去抢他的土地，许诺事成之后分我5亩地。我现在回答你，我不做这些缺德丧良心的事儿。村子里谁愿意跟你去谁去，反正我们家不去。一些村民想到顾家许诺的钱财和种好的地，对赵猎户说的话不为所动。另一些村民一想很对，
原来顾家是为了报仇啊，拉他们去当垫背和当打手了。我们有地，没必要去抢顾青纸的。开荒种地不容易，抢别人的做什么呀？柳荷花没想到顺道提个亲，竟然会打消一些村民去抢顾青纸的念头，顿时悔恨交加。转念一想，没事儿，就算这些人不去，还有40多人愿意去呢，到时定能打得顾青纸比他还惨。林润润这边也没闲着，听到顾青纸说了大山村村民的事儿，以及要去安阳城，从一开始的惊讶到很快冷静下来，思考所需要购买的东西，看能不能买到猪牛羊幼崽，放空间里先养一段时间，放出来时牛能干活，猪羊也可以吃了。猪好啊，全身都是宝，猪板油炼出猪油，油渣撒上薄薄的一层细盐，一咬嘎嘣脆，炖菜吃，连我不爱吃的青菜都变好吃了。猪油加一勺酱油拌饭啊，不行了，不能说了，越说越想吃。姐，你这个提议好，买小猪仔回来养，反正我们现在不是有银子了吗？我早上问李秀，他家准备换鹅，他娘说了，鹅蛋给他们吃了补身体。我想着我们可以将鹅和鸭先发给他们养，至于用来换取的劳动，可以先在纸上记下来，等他们做了多少活之后划掉就行，这样他们有蛋吃，鸭和鹅也不用在空间里过度生长。我们卖鸡吧。哎，说鸡不说八，文明你我他。林安被林泉说了，讪讪地摸了摸鼻子。林润润只觉得好笑，嘴角一再上扬，笑意快要溢出来了。顾青纸安安静静地看着笑靥如花的人，只觉得心里的欢喜也快要溢出来了。空间里的鸡鸭鹅满到快为患了，而且还能源源不断的孵蛋，3-5天长成，5-6天开窝。鸭和鹅暂时先供应我们这儿的，鸡的确可以开始卖。那这次进城，我们先卖一批鸡，用卖鸡的银子买所需的物品，以后按照时间5天或者7天去趟城里卖鸡鸭鹅等等。林润润轻轻地嗯了声。新来的人缺的东西太多了，这短短一段时间，已经有好几个妇人来借针头线脑，像这些常用的又不是太贵的东西，还是一并带回来吧。他们的衣裳补丁罗补丁，破破烂烂的，还补得起来吗？哎，要不要买来布匹，做出统一的村服，怎么样？好。林安、林泉自然也没意见。那选什么材质和颜色的？麻布，结实耐用便宜，下地干活、上山砍柴打猎都很实用的。颜色呢？别处不知道，安阳城和南阳郡的麻布只有灰白这一种。不用选颜色啦，只有一种颜色，对于选择困难症的人太友好了。林安掏出纸笔，开心地将刚才说的要买的东西一一记下来。好记性不如烂笔头。林润润和林泉凑了上来，一项项的添加或修改，花了小半个时辰，4人敲定需要购买的物品，以及将要卖的鸡收拾出来装笼，全部弄好后，驴车哒哒哒地离开了村子。见过夫人，全主子。全主子在做什么事呢？是婆婆丁。这个时候田里地里到处都是，用来做汤喝。这能吃饱吗？听秀儿说早上粮食发下来了，有没事和一起煮的？夫人你看，不光是野菜，还有这么多吃的。然后献宝似的将烤好的黑球递过去。这个可好吃了，夫人你们尝尝。不用了，我们早上吃过了。林润润根本不敢接，这些吃食煮之前就算过分量的，他们接过一个可能就是一个人的口粮。张婶子还想再递。别送别送，这食物全是主家的，夫人想吃多少没有呢？这是煮熟的，如果夫人全主子又饿了呢？夫人，你们来是不是有什么事要吩咐？看看你们吃的怎么样。顺带说一下，你们可以先换鹅鸭回来养，到时从你们做的活之中扣除就行，这样能先吃上鸭蛋和鹅蛋，伙食也好些。可以先换，鸭蛋和鹅蛋不能全部我们自己得吧？要不要上交给主家，每天上交几个呀？是不是不能换多了？我家7口人换2只，会不会多呢？我们还没开始干活，也不知道能帮主家干多少活，能提前换鸭和鹅吗？以后我们采取的是计工分的方式。所有的人，你看看我，我看看你，发现对方都是一脸茫然。什么是计工分？没听说过呀。你们每个人分的3亩地不在这其中，土地上的收成好或者坏都归你们自己，按照收成上交4成给主家就行。我们说的计工分是额外的，也就是早上顾大哥和你们说的替主家种甜菜、盖屋子、猪圈，包括以后养猪、养鸡鸭等等的活计，我已经按照难易程度分为5、7、10分。做粗活、重活、累活的1天记10分，有技术要求的轻巧活计记7分，简易又轻松的活计记5分。20分换1斤盐，30分换1只鸡或鸭，鹅比鸡鸭重，所以50分换1只鹅。后面用工分换白面大米、糖、布匹都可以。也就是说，工分在我们村子可以当银子用。你们先自己想想，不明白的地方再问我。
2天就能换1斤盐，哪怕做最简单轻松的活儿，4天也能换1斤盐。我们没听错吧？全主子没说错吧？你们没听错，我们也没说错。努力干活，不仅粗盐应有尽有，以后鸡鸭鱼肉也能应有尽有。是真的，没听错。2天能换1斤盐，1斤盐够一家人吃好久嘞，不用经常换的，剩下干的活儿就能换鸡鸭鹅了。换来的鸡鸭鹅每天能生蛋，家里人多，做那啥工分也多，换的不就更多？哎呦，10只鹅1天少的话，也有5、6个鹅蛋，鹅蛋大。我们家12口人，有3个鹅蛋，烧个蛋花汤，那汤一定特好喝。瞧你那点子出息，夫人说了，以后鸡鸭鱼肉应有尽有。你看我们村子外面环绕的那条河了没？还能去抓鱼炖鱼汤喝。河水是流动的，最好啊还是挖个水塘自己养鱼。到年底了，家家户户分了鱼做腊鱼，说不定啊够吃来年1整年呢。30公分换鸭，50公分换鹅。我家人口多，干活也是一把好手。我算了下，换个10只20只的不成问题。换得多，生的蛋就多。昨晚的鸡蛋面疙瘩汤真好喝，你说以后咱们自家也能喝上了是不？夫人什么时候能干活？我现在就想干活。我也想干活。别急，已经去安阳城买农具了，明日起你们都能有活做。老的小的，身体不是很康健的也不用急。种土豆时需要人一个个将土豆块放进挖好的坑里，保证芽点向上即可。这个活容易，也不用出大力气，1天呢5个公分。倒是优先选体力差、年岁太大或太小的。你们跟我来，每家派1个人出来，先在我这登记，也就是记下来，到时候用公分抵扣就成。想好的先过来，没想好的先想。我要5只鹅行不？7只鹅，10只鸭，中不中？12只鹅，6只鸭，是不是太多了？可以，行，不多。换的最多的首先是鹅，其次是鸭，鸡基本上没人换，不过也正常。鸡蛋最好吃，但养鸡费菜就罢了，还费粮食。林润润优先将已经开窝的鹅和鸭分发下去，这样明天他们的家里就有蛋了。有了容身之所，有了粮食，分了地，如今还有鹅和鸭的众人，在听到林泉说要安排人手夜晚巡护守夜时，无比热烈的响应。我身体强，让我去呀！我年纪大，瞌睡少，我可以。我力气大，全我。我不是喜欢巡护啊，我只是单纯的不想睡觉，可以不？15岁以上的男子有60人，6人一队，共计10队，2两一组，一组负责上半夜，一组负责下半夜，5天排1次，如何？5天才排自己1次，而且不是整夜不睡，还能睡个半夜，这比逃兵乱路上整夜提心吊胆的时候好太多了。他们当然没意见。我想的是，等地里庄稼种的差不多了，我们腾出人手来打土坯。用土坯垒围墙的时候，前后建2个瞭望台，这样晚上只需要4个人守夜就成。我们这儿土地多，到时候挖几个水塘出来，水塘可以储水的同时养鱼，或者种些莲藕、菱角、茭白之类的水生植物，也是食物，以及年底还能分鱼，怎么样啊？至于挖出来的土，刚好用来打土坯。这土坯又厚又重啊，用来盖围墙再合适不过呢。我们沿着河岸盖围墙，以后即使有人搭木板桥也搭不成，直接堵死。河岸边上的树木，要不包到围墙里，要不砍掉，不能让游过来的人爬树翻围墙进来。对，围墙里的树木若是有直伸出围墙外面的，也是一并砍掉。等秋收卖了粮食有银子后，我们可以打几条粗重的铁链，造一座结实的木桥，用铁链吊着，用时呢放下来，不用时和晚上收起。那时啊，河流把我们村子包围住，和天然的护城河似的，夜晚也比现在安全多了呀。我会做火把，我来做一些火把，要是有贼人闯进来了，用火把照明的。我也会，我们一起做呀。铁链不便宜。那当然了，铁不便宜，铁链的工钱也不便宜啊。谈到银子，众多的汉子们难得沉默了。他们干活可以，但这世道挣银子太难了。不用急，你们好好种甜菜，那个能卖钱挣银子，倒是需要什么买什么，将我们这个村子打造成最坚实的堡垒。好，努力种甜菜。不是还要打土坯吗？你山芋、土豆、苞谷、黄豆、花生、棉花这些呢？屋子也要先盖起来吧。现在天好倒无所谓，要是下雨了就麻烦了。哎呀，要做的话活好多呀，先做哪一个才好啊？大家嘴上说着苦恼的话语，脸上却洋溢着喜悦，个个充满干劲儿。
顾清芷和林安这次去的比较早，所以下午夕阳西下时已经到家。去时1头驴的驴车，回来时已经变成4头驴2头牛，多出来的3头驴和2头牛，自然就是在南阳郡孙掌柜4合院那儿收进来的，当做此次去城里买来的。随着3声响亮清脆的哨音响起，他们左右望了望，疑惑地问：“这是喊我们过去的意思吗？”“是让我们过去的意思，我们赶快过去吧。”“哦，早上说哨音响了，是在哪集合的？”“在我们和主家中间的空地上，那块地方大，旁边空荡荡的敞亮。夫人说以后分东西讲的事情都在那儿。”“会说什么呀？不会是分东西吧？”“总不能吧？上午才换了鸭子和鹅，哪能有分东西啊？”“也对啊，晌午时分全主子说了巡夜的事，可能是主子回来了，有什么补充的，趁现在天没黑，说起来方便。”“快过去，别让主家等我们。”“好。”“来，你们按照各自家里的人数算一下，看每人做2身衣裳需要多少布料，然后再到我们这儿领布料。”“领布料？每人做2身衣裳？”他们其中有些人长到这么大也没有穿过新衣裳，大多是爹娘的，破了旧了改一改，给姐姐哥哥穿，哥哥姐姐穿小了再给他们穿。这是村服，是我们村的统一服装，在村子里你们穿不穿不管，等以后需要组商队去外面卖货物的时候一定要穿上。每个人还有2条汗巾子，大家穿一样的衣裳，在外面好辨别，不容易走散，这走散了也更容易找到。”“村服是什么呀？”“哎呀，你傻呀！村服就是村服，你没听俺主子后面说统一的衣裳吗？那就是大家都穿一样的。”“全主子还说了，以后还要去外面卖货物呢，那不就能挣银子了吗？”“啊，新衣裳可以留着过年过节和去外面的时候穿，下地干活就穿我们现在的破衣裳。”“那肯定了，穿新衣裳下地或者上山砍柴，那弄坏了还不得心疼死啊！”汉子们聊天的功夫，各家妇人们开始排队领取布料了。除了徐天一家人，其他有妇人的人家几乎家家户户会做衣裳，算起布料来又快又准。徐小花、徐小草急得不知如何是好。他们娘去得早，那时他们小，根本不知道怎么做衣裳啊。“你们家5口人，每人2套衣裳，这个数够了。”“李大娘说的蛮准的，你们听她的，等领了布料来找婶子，婶子一边给你们做衣裳，一边教你们，下次你们俩就知道怎么做了。”徐小花、徐小草连连感谢，他们打心底里的相信，这不会是最后一次做新衣裳。剪刀、菜刀、柴刀以及针线，还有做饭的铁锅，1家1份，按家领取。发完生活物资，开始发生产工具了。锄头、铁锹也是按人数分，你们拿回家自己安好木柄把手，干活的时候自己带上农具。前面发的布料、锅等等让人开心，后面发锄头、铁锹时，众人的心则是安定。身强力壮的汉子和身体强健的妇女们，别人开始挖陷阱、水塘、打土坯，计10分1天；有力气有经验的人扶犁耕种，计7分1天；其余人负责山芋和土豆的栽种。对于顾清芷的命令和规定，大家都很认可。顾清芷在纸张上画了一幅地势图，在相应的地方标注了位置和大小。负责挖坑的汉子们哪怕不识字，但看图却是可以的。土坯的模具你们在云叔那里领，他已经做好了数10个了。好，我们的村子叫青林村，你们记住。记住了。让叔，驴和牛你一起牵到圈里去，以后喂养牲口的事情由你负责，1天计7分。好。现在我们新陵村一共有5头驴、6头牛、2匹马了吧？不知不觉这么多了呀！想到以前我在村子，整个村子才2头牛，一到农忙的时候，可羡慕死了那些有牛的人家了。听说1头牲口1天耕种5、6亩地，我的老天哪！那1天单13头牲口，不就耕种6、70亩地？13头牲口1天耕种6、70亩，我们70多口人栽种50亩左右，这1天就是120亩，10天就是1000多亩，加上之前的亩数，这再有个10几天不就能完成耕种了？难怪主子能抽出人来做别的事，是算过耕种来得及是不？不过老哥你好会算账啊，我就算不明白。不算不知道，一算吓一跳，这放在以前我想都不敢想。震惊吧？我也震惊啊，还是我们主家聪明喽。不过老哥你算账这么厉害，这主家外出买货物的时候可以带上你。我也是瞎算。听到对话的林泉提笔在纸上记下阳明山，并在旁边标记了一下会算账。青林村一片喜气洋洋，和乐融融，而远处的大山村顾家则乱糟糟的吵成一团。苦灵，你真是没用，成事不足败事有余。事情不是我搞砸的，早上不是娘说的，你就知道说我，有本事你说娘啊！你个不孝的东西，反了天了！种地嫌累了吧？要我说，当初娶了林瑞儿多好，1头驴1天能耕3亩田，你们说几个赵春能比得上1头驴啊？何况还有2头驴，现在驴没了，银子没了，连赵春你们都要了。
顾清理的脸色黑沉黑沉，不吭一声。他最爱的是思绪表妹，怪只怪那个林润润出现的太晚，没走进他心里。当家的哟，你倒是说句话呀！现在怎么办？顾清直那片荒地足足几千亩，他们现在开荒的应该差不多了。抢过来的话，种苞谷也是好的。还有那些鸡和兔子，他这个亲舅舅就不想吃他一口孝敬的。娘，荒地和吃食不是关键，关键是姑姑留下的财物，这次去必须要回来。哦，对，顾红绝对藏了不少东西。你这个外甥和妹妹真是养不熟，私心忒重了。我们供他母子住，供他们吃喝，竟还像是房子一样防着我们。闭嘴！赵烈虎不去，以防他跟那小子通风报信。我们不能等5日后了，改为后天晚上。爹，我身上受的伤还没好，骨头缝里都疼，后天不行啊。要去你们去，反正我不去，我身上还疼得很呢。不去，哼，行。顾清人和顾清笑闻言，面上一喜。那到时鸡、兔子、钱财，你们也别想分。好吧，我们去。你们俩也不要担心，哪怕赵烈虎不去，大山村还有20多户人家愿意去呢。昨夜我算了一下，50多人是有的，加上我们家8人，全部去60多人。别说打了，哼，阵仗上吓也吓到他们主动将东西让出来。爹，你真厉害。那是，我们顾家在大山村呀，一向很有威望，而且青黄不接的时候，他们有多指望我们家，岂敢不听我们的话？爹，我其实想了下，就算赵烈户给顾清止通风报信走漏了风声也不大惊，我们60多人还怕他们6个人吗？他们6个人残的残，小的小，还有个弱女子，单顾清止和那个哑巴能打些，但再能打，到时候也没有用。我是怕赵烈户走漏风声，不，我是要让赵烈户后悔。后悔没有跟我们一同前去，还有那几家拥护他的人家，到时我们收获丰富，让他们知道以后是该听我这个大山村最富有的人，还是听赵烈户那个外来户的话。顾清人不甘愿地闭上嘴，爹真是自私，为了在大山村的话语权，竟然不管不顾亲生儿子的身体。后天人多，你们到时机灵点，别往前站，趁他们打起来的时候，你们钻个空隙去逮鸡和野兔，以及进屋子翻找钱财，这还要爹教你们。我要捉鸡。我去逮野兔。一群蠢货，有了姑姑留下的遗物，去京城侯府认亲，以后鸡和兔子还不是想吃就吃啊？娘，我们晚饭能不能多吃1碗糊糊啊？吃，你就知道吃。不吃饱哪行啊？后天不是还要出大力气吗？好吧，这3天每天晚上多1碗糊糊，你们后天逮着鸡回来，娘做黑面馍馍给你们吃。听到黑面馍馍而不是炖鸡汤，几人蔫蔫的提不起兴致，也不知道养了那么多鸡的顾清止6人舍不舍得杀一只母鸡炖鸡汤喝。林润润今晚没炖鸡汤，接连吃鸡有些腻歪了，所以今晚他烧的主菜是铁锅炖大鹅，案板上还摆放着之前做好的几道小菜。是我。你饿了吗？饭菜已经好了，可以吃了。可以吃了吗？你怎么了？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我没有不尊重你。你是不是遇到什么事了呀？我不知怎的很想你，我外出时你有没有想我？林润润没想到顾清止会问出这句话来，小脸上涌上红晕。一点点，也是想。润润有没有？林润润只觉得在顾清止炙热灼烈的目光中，他如同被放在热水中煮沸的虾子。润润，想的。我给你选的衣裳料子你喜欢吗？他点了点头。顾清止更加喜悦了，不知怎么回事，给润润买东西比给他自己买东西还让他开心愉悦。麻布已经发下去了，再过几日，村子上的人陆陆续续都会穿上新衣裳，那时就知道哪家夫人裁剪制衣的手艺最好。到时候让他给润润裁剪新衣好不好？不能请城里手艺最好的裁缝量体裁衣，委屈润润了。不委屈啊，你做得很好。那等新房子落成，我们姐饭好了没有啊？再没好的话，你就只剩一个弟弟了。顾清止话没说完，林润润仰头看向他，双眼里盛满询问。你到外面坐着等着，我来端菜。姐，好多好吃的呀，每样都是我爱吃的，我姐真是太厉害了，什么都好。林润润失笑。姐，你辛苦了，快去外面坐着等开饭，端菜交给我来。哎，顾大哥，你比我们早到这么长时间，我还以为一回来饭菜已经摆上桌来了，为什么什么都没有动啊？你走那么快，不是因为饿了想早点吃饭吗？林润润本来还想说他一起端菜的，听到自家弟弟的问话后，小脸爆红，匆匆落荒而逃。顾清止双眼不甘不愿地从娇软的人身上抽回。锅里还有炖大鹅和玉米面饼子。哇，我姐真是个宝。
天色还没有完全黑透，趁着天边余光，林泉先是给顾千里、顾云送了一盆炖鹅后，4人才落座开始吃晚饭。没有其他人在，吃了7、8分饱的林安开始汇报今日的成果。姐，我们养的鸡可好卖了，你弟弟我真是个经商小能手。我和顾大哥先是去安阳城里最大最奢华的酒楼转了一圈，和掌柜的说，1只同样重量的鸡比他们买别处的便宜上5文钱。你想啊，1只鸡便宜5文钱，酒楼一天若是卖10只鸡的话，单单这一样菜，掌柜的便能赚50文。掌柜的当场下了订单，约好7天送1次，一次最少100只。林润润和林泉对于开门红非常满意。林安确实是做生意的料，其他几处酒楼也是如此，同样约定了送货时间和数量。安阳城9座酒楼，一次送货量是在600只，还有5处青楼厨馆，只5处竟然比9座酒楼需求量还要大，足足有800只。林润润倒是能理解，去青楼厨馆地方的人心思不在吃食上，老饨当然是什么贵上什么了。接着我们又跑了城中几处大户富户，同样和管家谈，这个数量没有那么多，一共大概在300只吧。7天送1次货，一次有1700只左右，空间里的鸡供应上完全没有问题。哦，对了，顾大哥说下次运鸡进城不能靠我们了，要用驴车明面上运过去。林润润认为顾清直考虑得很对，转而看向顾清直问道：你每次运过去吗？我准备从村子里面挑一批机灵敏捷的汉子出来，带上刀组成一支商队，由他们负责鸡鸭等物的运送。空间里的鸡鸭鹅蛋天天能孵化，几天便长成了。单单供应安阳城的话，一来他吃不下这么多的量，二来也太打眼了。成立我们自己的商队，还可以运往南阳郡，卖了的银钱换成物资，源源不断的运回咱们村。是，所以这次去安阳城买的最多的便是驴子幼崽。我本来想买小猪崽的，你们俩不知道那小猪崽有多紧俏，那些人根本不卖给我们。养羊和驴的人少，这2样幼崽最多，牛和猪没有，要预定下一批的。你们预定下一批的吗？当然预定了，不过就怕预定了也没用，他们可能还是优先给老熟人。哎姐，干脆我们养驴吧，你看养驴多划算呐，能耕地，能驮货，能载人，吃草料，偶尔才需要搭配一些粗粮，养起来不费钱，幼崽多买起来也不费事儿。最主要的是它肉能吃，皮还能拿来吃阿胶，是不是非常完美啊？林润润和林泉2人看傻子一样看向林安。天上龙肉地上驴肉，你们听说过没有啊？听过，但是你要明白，有些肉类没有大规模的普及是有原因的。猪肉有油水，这是我们需要的，不仅仅是吃，是拿来做肥皂。甜菜制糖，那些甜菜渣不用来养猪，用来浪费吗？你说的驴皮制作阿胶，你知道怎么做不？那工艺和做手工肥皂可不同，几10道程序，一道错了都不行，更别提后面的销路之类的。现在我们有场地，有人力，有技术，加上饲料充足，仅仅缺了小猪仔，你就换主意了？姐，我不乱改主意了。安阳城的小猪仔难买是事实，等去南阳郡的时候再看看。而且我们村要形成良性的生态养猪，靠购买小猪仔太受市场限制了。打听下有没有缺银子卖老母猪的人家，买几头回来繁育。好。清晨雾气未散，蛋、鸭蛋还有鹅蛋啊，好几个。哎，那边角落里还有一个。今天青林村的惊喜是鸭和鹅给的，每户人家小心翼翼地捧着蛋。快去好好干活，回来就能喝上蛋花汤了。啊，晌午饭打一个鹅蛋做蛋花汤，多放些水。徐小花、徐小草2人眼睛亮了起来，连连点头。他们知道怎么做饭，水要多多的，野菜也要多多的，这样才能把肚子吃得饱饱的。徐明，你今天带着小花去做5分的活，明天再带小草去。家里的鹅要喂，菜地要整。现在地里山上野菜多，但再过10天半个月，那些野菜会慢慢的老到咬不动。等天气炎热起来，菜种子也没法种，秋天没收获，便没有过冬的蔬菜，所以要趁现在天没热时把菜地整出来，知道吗？大哥二哥，你们放心去干活，我晓得了。啊，我们先去吧，晚了没别人打的土坯多，难看。大哥，我们走快点去，我看隔壁的李大哥他们已经出发了。不止李家、徐家，其他人家陆陆续续背上锄头、铁锹往后山方向走去。留在家里的妇人、孩童们一点没闲的割野菜、喂鸭鹅、种菜、做衣裳，然后开始打蛋花、做汤、做吃食。村子上新来的人一共99人，上工的人在80人，加上赵春姐弟6人以及顾千里，87人中13人负责扶犁种甜菜，玉米、黄豆、红豆、绿豆、芝麻、花生这些可以播种的，一天大概在60、70亩地。余下的54人则又一分为2，30人负责栽种山芋苗和土豆块，他们一天大概能种20亩。另外24个人2配合，挖水塘的土，同时用来打土坯，2个人一天打的土坯数量在800块左右。12组人一天打的数量近上万块，接连3天已经打了近3万块土坯。啊，顾大哥，
你知道盖屋子需要多少土坯块不？等春耕结束，清闲下来，就能开始建房屋了。3000正屋的话，需要土坯5到6000块。林泉默算了下，也就是说，24人一天打的土坯足够盖3间正屋，外加厨房、茅房等等。那趁着夏季整个村子的新房建好，也不是不可能的事儿。顾大哥，你知道3间正屋需要多少瓦片不？灰瓦9000多块。顾大哥，你怎么知道的这么清楚啊？林泉心里隐隐浮现一个原因，他朝哥哥示意别再问。见林安根本没接收到，还在兴冲冲地等回答，他抢先转移话题说道：话说今天是第3天了吧？大山村的村民按照计划应该是第5天来闹事，还有2天是不？说到大山村村民来闹事，林安果然没兴趣再继续问了。原本还以为远离了大山，不在村子里生活，不用农忙时抢水盖房子占地，远离纷争了嘞。没想到隔了那么远还能眼馋咱们的东西。果然呢，这没实力的隔了再远都没用，还是想占你的。杨婶子和郑婶子会做火把，这2天抽空做了60多个，我已经给各家分发下去了。大山村的村民仗着人多来抢，但做贼心虚，夜晚的可能性最大。夜晚有火把照明，不至于误伤咱们这边的。好，你说大山村不会真的改了日子吧？赵春说柳荷花前去他家给他说亲，他娘和柳荷花当场吵翻了。赵大叔也表明态度不会来我们这闹事儿，顾家更改日期的可能性非常大。那怎么办？没事，咱们村还有夜晚巡护队，我晚上偷偷检查过，他们可认真了。入夜，大山村，快收拾收拾，别耽误了时间。娘，别人家别说女儿了，儿子也没几个去的，为什么我和姐还要去啊？小妹，你傻啊？顾青只拿那么多鸡鸭兔子的，我们家去的人越多，捞的不就越多吗？村子里的汉子让他们对付顾青纸和那个瘸子哑巴就行了，我们只管逮鸡逮兔子，知道吗？听听你姐姐说的多多呀！你该和你姐学学，不然以后吃屎都赶不上热乎的。谁爱吃谁吃，反正我不吃。哥哥们准备的怎么样了？现在就出发？锄头铁锹他们磨得可锋利了，放心吧。再等等，你爹和哥哥们去村里通知别的人家了，等天色再晚一些，最好黑得伸手不见五指，给那个煞星来个，你哥哥说的啥来着？来个措手不及啊！对，打他们个措手不及，看他们有多大的能耐。与此同时，大山村赵家，春儿、夏儿，你们快去后山脚下，去青林村，告诉顾青志他们，大山村村民改成今晚了。今晚上那边估计缺人手，你们2个身强体壮，能帮得上忙，留在那帮忙才是。赵春、赵夏听到，重重的点头。爹娘不说，他们也是要留在那儿帮忙的。底下几个小的立马吵嚷着也要去。别瞎嚷嚷，你们几个去的话还不够添乱的，好好在家待着。爹娘，等大山村的村民发现我和弟弟帮那边，你们在村子上。没事，你别担心爹娘，大不了爹娘换别的山脚下去住，谁稀罕这里似的？快去吧，早点告诉他们，他们也能早点做准备。顾青直、林润润几人听完赵春、赵夏说的话，惊讶却不害怕。太好了，不怕贼偷就怕贼惦记。今日我一定要打得他们满地找牙，再也不敢来打我们的主意。顾青直沉沉目光扫了过去。顾大哥，我说的不对，难道不应该打得他们满地找牙？不是你打，你和全弟、云舒、赵春、赵夏，待会儿全部在千里树屋子去。晚上哪怕外面再怎么吵闹，如何打斗，你们都不许出来。我们不怕，爹娘让我们来，不单单是通风报信的，更不用保护我们。你们一家人一日在大山村，一日就不能被大山村的村民知道你们站在我们这边，保护你们俩的同时，也是保护你们一家人。你们为了我们着想，我们也不能让你们一家人处在危险之中。放心好了，对于大山村村民此次前来，我们早有准备，他们人多，我们人也不少，别担心。照顾好你们姐姐即可，外面的打斗不用管。好。顾青直深深地看了眼林润润，转身大步跨出门。他得去安排人手调度，将大山村的村民一次打到怕，再也不敢前来抢占他们的。你们知道大山村哪些人家参与进来，哪些没参与进来吗？我知道，爹娘和我们说得很清楚，说这些人家品行不正，让我们以后也别和他们来往。你能不能帮忙画下来，画整个村子每户人家所在的位子，然后标记一下哪些是参与进来的，哪些是没参与进来的？林泉快速地瞥了眼自家姐姐，脑中一个念头闪现，他姐该不会……姐，是大山村的村民来我们这闹事儿，画他们那坟捕头有什么用啊？难不成你还想着反攻回去啊？你忘了南阳郡，想不想再来一次？姐，你想？林润润看了眼赵春、赵夏，笑笑不语。林安顿时不继续说下去了，一直等赵夏、赵春在纸上画好、标注好，几人又对比确认无误后，林润润让赵春、赵夏先去顾千里的屋子，他们随后就来。见2人走远后，林润润对上林泉说道：“待会儿你留在村子上，有什么事记得通知我们。”姐，外面夜黑风高危险，我和哥去。
你在屋子里等我们回来。那你们俩在家等我，我一个人去就回。现在最危险的地方不就是我们这儿吗？大山村才是最风平浪静、最安全的吧？也是。而且依柳和花顾清离等人的脾性，肯定是把我们当活靶子呀。我不在，岂不是更好？他们想找我也找不到，不是吗？林泉、林安俩觉得姐姐说的很对的样子。林润润从空间捞出原先的黑色运动服、运动鞋换上，林安同样也换上了黑色运动服、运动鞋。从后山下面小道去，当心些，快去快回。这边大山村的村民撤退的时候，我们就告诉过你们，别贪多。知道。两人趁着夜色，悄无声息地往后山跑去。待远离人群后，林润润从空间掏出一辆2轮电动车。林安张了张嘴，这也可以？快上来，愣着做什么？他早就想试试了，一直苦于找不到合适的机会。夜黑风凉，树影绰绰间，一辆本不属于大宁朝的2轮小电动车，车头灯光明亮，行驶在山脚下的小道上。有了小电动车代步，林润润和林安毫不费力地到达大山村，将小电动车收进空间。科技改变生活。随后压低身形，首先找到柳荷花家。这是全家出动啊，真是拼命。得嘞，我要好好卖力一番，给他们回来一个惊喜。林润润失笑，那是惊喜吗？那是惊吓，好不好？两人先是将院子里的鸡鸭收了，随后往正屋走去。姐，你收正屋，我去收厨房。姐，你别心软，啥也别给他们留下。林润润想说，这话本也是他要说的。那就比比，看谁收的又快又好。林安一听比赛，立马斗志昂扬，他可是有经验的，当然不会输。厨房门上了锁，没事儿，直接连门一起收进空间，反正木门劈了能当柴烧。只见原本放木柜的地方用几块石头垫着，上面摆放了2个麻布袋，一袋多的是黑面，半袋的是包谷面。林安毫不犹豫地伸出手，全部收进空间。灶台上摆放着10来个粗陶碗盘，收；灶洞口堆放的木柴，收；2口大铁锅，收；菜刀、剪刀、刨子、擦板，通通收。那边林润润先将几个屋子里的衣裳被褥一件不留地收进空间。他们几人不会穿不会盖，但新来的人多呀。顾清理的屋子里还有不少笔墨纸砚以及书籍，这年头这些可是金贵物品，正好以后村子开展扫盲班全部能派上用场。最后进的是顾老爹李荷花2人居住的屋子，除了柜子、桌子、椅子外，意外的找到了10几串铜钱和几块碎银子，以及一块泛黄油纸包裹着的东西。林润润迟疑的拿起油纸，一看有些年头了，他小心翼翼的打开，只见里面是少少的白色粉末，凑近了闻有刺鼻的味道。虽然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但可以肯定的是绝不会是好东西。柳荷花为什么会有这东西？而且看样子这东西不便宜，所以才如此慎重的收起来。脑子里快速的闪过一个念头，林润润将小纸包重新包好，放在运动服的裤子口袋里，等回去了交给顾清纸问问。姐，快出来！他们这么快就回来了？不是，我连柴房的茅草木柴都收好了，见你迟迟没有出来催你一下。里面也收好了，走吧，去下一家。林安仰头看了眼屋顶。姐，不急，你看这灰瓦买的话不也得不少银子吗？而且运回村子也不方便，不是？林润润哪能听不明白，他仰头看向屋顶。那你小心点，别摔着。你放心好了，你弟弟别的不会，爬高上低那可是强项。林安说完，从空间拿出人字梯，麻溜的翻上屋顶。没一会儿，3间屋子光秃秃，真真正正的光秃秃。林安顺着梯子爬下来。好了，现在他们一家人终于是堂堂正正、完完全全的靠自己了。林润润发现要憋住不笑还挺难的，起码他们以后有经验了，出去抢别人家的东西，先要顾好自家。那下一个被他们抢的就惨了。走吧，我们赶快去别的人家逛逛。两人趁着夜色来到了大山村办夜游。当然，别的人家可不会像柳荷花一样整家出动，家里都是留着人的。屋子里进不去，但院子里养的鸡呀、鸭呀、鹅呀的可就遭殃了。在还没有发出叫声前，连带着棚子一并通通的收进空间。收完最后一家，林润润和林安脚步飞快的来到后山脚下的小道上，掏出小电动车，嗨配的逃离。今晚咱们村子的人怕是受累了，这些鸡鸭鹅刚刚好给他们压压惊。好，我们自己养的也有。之前村子上人换的都舍不得杀了吃肉，刚好这次我们请全村人一起喝鸡汤。大气！姐，我还想吃铁锅炖大鹅。有铁锅炖大鹅广告，赶快回去。也不知道大山村的村民抢了我们多少东西。大山村的村民别说抢东西了，他们后悔的想，为啥要听信顾老爹的话过来？
是家里没吃的了吗？还是睡觉不舒坦？然后在前面带头的顾清理等人发现他们上次走过的木板桥不在了，但几十人的队伍筹谋了这么长日子，当然不能直接回去。随后在顾清理的指挥下，他们决定绕道，从后山那儿穿过去，从背面包抄他们，打他们一个出其不意，措手不及。好嘞，结果绕了几里地的路，踩过水坑，挖过土丘，比耕了几亩地的黄牛还累。终于到了，才发现前面是土坯盖的围墙，围墙上全是尖刺儿，也有没围墙的地方，可那些地面上盖着野草、茅草等等，只要长了眼睛的人都能看出来地面不正常。不会是陷阱吧？这顾清止和顾千里可是会打猎的，这做陷阱猎猎物太正常了。别自己吓自己，又是打土坯又是垒围墙，还挖陷阱，他们是有三头六臂吗？既然你不怕，那你去试一试呗。若不是，岂不是更好？我们一大群人也不用再绕道了。夜色下，顾清理脸色难看得很。谁知道这陷阱里有没有削尖的木棍啥的？他才不会冒险。哼，亏的还是读书人，连带个路都不会带。还是从前面河流窄的地方过去吧。没桥怎么过去啊？趟水的话受寒了可不是开玩笑的。我们带了柴刀，赶紧跟粗壮的木头做桥不就行了？一想到又要踩水坑、跨土丘的走几里路回到原点，队伍里不满的情绪更加严重了。来都来了，总不能为这一点小事放弃吧？走，从前面进，我们人多，砍树木搭桥都快。队伍中本来不满吵嚷的人一想也是，既然来都来了，总不能无功而返吧？耷拉着脑袋，又迈着沉重的步伐往河岸走去。等好不容易砍好粗壮的树木，架上河，一转眼树木竟然没了。见鬼了！不是鬼，是对面的人将树木抽走了。我谢谢您了啊！现在张嘴知道说了啊，刚才干什么去了？提醒的人听出话里的阴阳怪气，两人一言不合，差点打起来。其他人一看这哪行，连忙劝住。最后在顾清理的提议下，一共分了10几组，在砍了几十棵大树后，终于成功的到达河对岸。这哪是来抢东西的，分明是来做苦力的。火把蹭蹭蹭的燃起，照得一方小天地亮堂堂的。大山村的60、70号人双眼眨巴了好一会儿才适应，等看清对面比他们还多的人后，个个呆住了。不是说只有顾清止几个吗？这是怎么回事啊？他们怎么看起来一副要拼命的架势啊？废话，别人要是半夜去你家，看你拼不拼命啊？也对啊。顾老爹、柳荷花一家人也是震惊无比。你好卑鄙，故意引我们过来是不是？不让你们过来，你们如何死心？你谁说的？你们这么多人往河岸上一站，我们肯定回去了，不就没有那么多事儿了？哦，你们强闯进来，我们还需要为你们考虑。你想怎么样？是你们想怎么样吧？我是他亲舅舅，哪有你说话的份儿？滚开！他原本就应该孝敬我。其他人非但没滚，还上前一步。对方气势汹汹，大山村这边不自觉地后退几步。顾清止从怀中掏出一张纸，看都不看，报出上面的内容。这段亲书上面说得很清楚，说攀附亲戚关系，可是要断子绝孙，不得好死的。你可要想清楚，是不是要以我亲舅舅自居？这小子早就算计好的。我们不要你的孝敬，但是这口皇帝又不是你家的，凭什么你能种啊？这是荒地，大家都能耕种。你识相点，将土地让出来，不然闹到官衙去，挨板子的可是你们。对，让出来，让出来！凭什么让给你们？这是我们的地。对呀，我们好不容易耕种的差不多了，你们要种地自己开荒去。我们辛辛苦苦耕种这么多天，你们说让就让，凭你们脸皮厚吗？这块土地我已经去官衙附林子买下了，包括你们占的这块地，一直到山脚下都属于我们青林村的。你说附林子买了就买了，你有什么凭证？这是地契，盖了官衙印章的，算不算凭证？我的老天爷呀！这么大一大片土地得多少银子？当家的，咱们都被顾侯那个小蹄子骗了，他肯定留了不少家当给这煞星。顾老爹双眼危险的眯起，忙朝大儿子示意：“你怎么能证明你这是真的？说是做的假地契呢？毕竟这片土地需要一大笔银子，你一穷二白从哪里弄来的银子？看在你娘的份上，我可提醒你一句，假办地契那是重罪。”听到读书人顾清理说是假的，跟来的大山村的村民立即心思活络起来。你说呀，你说说你哪来的银子？说不出来，那这张地契就是假的。以为我们村人不识字就想蒙混过关，失误了吧？我们可是有个读书人在的。做好准备，主子放心好了。他们是看出来了，大山村村民不管真不真，他们买心买眼只有抢。我保证那2头驴成我们家的，以后春耕秋收时，每户人家可以借用1天。别和他们废话，打跑他们，这块地就是咱们大山村的了。快，一鼓作气打跑他们！这块地离大山村不远，本来就该属于我们大山村的。
大山村的村民正准备应声，响起响亮的口号时，突然漫天的草木灰从天而降，洋洋洒洒的扑面而来，眼前模糊一片。紧接着，棍棒劈头盖脸的打砸过来，疼，好疼啊！哎呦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！哎呀，好疼！哎呀，要了命了，要了我的老命了！快停手，再打我就死了！求求啊，我知道错了，别打我呀！顾青芷冷眼看着，从每个人开始的大声哀嚎，再到小声咒骂，一直到后面抱着头满地打滚，小声哼唧。退回来！青林村的男女老少齐刷刷的收手，服从命令的退回到顾青芷两侧以及身后。偌大的空地上，横七竖八的躺满了大山村的村民，他们头发上、脸上、身上，个个鼻青脸肿的挂着彩。你们若是认为我手上的地契不是真的，大可以去安阳城报官，让衙役前来找我回去审问。若是想私自代替官府处置，也可以，只要我们手上的刀枪棍棒同意。今日念在以往的情分上，不要你们的命。还有下次的话，先掂量掂量你们有几条命。不敢了，再也不敢了。我们相信你的地契是真的。顾老头要是不信，让他去找官衙，我反正不会再来了。躺了一地的人终于明白，顾青芷这是和他们先礼后兵啊。滚吧，下次就没那么容易放你们走了。对，下次敢来，弄死你们！一个都别想活着离开。大山村的汉子们想到这群人刚才打他们的狠劲儿，他们相互搀扶站了起来。顾老头，你看看你们做的什么缺德事啊，也不打听清楚，把我们骗来挨一顿打，你们就开心了？别说的你多么清高似的，你不知道不明白是来干什么的，装什么装？要我说，刚才是你们没用，他们是有8、9十，但是他们那边还有一半的妇人孩童，我们这边70人中可是有60多个正直壮年的汉子，你们打不过还好意思怪我们，真是笑话。是我们没用，以后再有这样的好事儿，你们就自个儿去，千万别拉着我们。你们放心，有你们和你们没有区别，干嘛要拉着你们？你众多的汉子们现在真是肠子都悔青了，他们干嘛要听顾老头的话？当初要是听赵大叔的话该有多好。还不是想在缺粮食的时候来我们家借粮食吗？你们不指望我们拉波，以后也别来借我们家的粮食。好，不借就不借，以后你们也别来我家借粮食。哼，笑话，我们家田地是最多的，还需要借粮食？我们家粮食充足的很，你们饿死了，我们还有吃的。我们家不光粮食多，屋子大还是瓦房的，你们有吧？队伍中的汉子们气得面红耳赤。对，你们家粮食多，你们家还是瓦房，这瓦没了，也不知道粮食还在不在啊？哎呦，谁说吃不完的？是，我们都饿死了，你们家还有吃的。过几日啊，看看谁先饿死吧。3家瓦房，本来独一份的体面也没了，真是笑死个人了。话说这瓦房也不是顾老头凭本事挣的，这没了就没了吧，以后凭他们自己再努力挣银子盖呗。顾老爹和柳荷花听着不对，两人连忙拨开人群，走到最前面。哎呀，杀千刀的，哪个贱人做的恶事呀？顾老爹忙冲进屋子里，厨房、堂屋、房屋全部都检查了一遍后，瘫坐在地。完了，全完了！千万别来我们家借粮食，真是惨嘞！这好不容易养的鸡鸭也没了。是的哟，舍不得吃，不知道便宜了哪个呢？招报应了吧？让你们算计顾红的儿子，说不定是顾红呢。后面汉子的话还没有说完，遭受到所有人的注视，忙顿住话头。顾老头他们欺负顾青芷，他们也是闭上嘴。众多的汉子在进到自家院子时，瞧见角落原本鸡鸭鹅棚处空荡荡的，双眼逐渐睁大。他们关鸡鸭鹅的棚子呢？他们舍不得吃的鸡鸭鹅呢？难道真是顾红回来报复他们了？不然有哪个贼偷鸡鸭会连棚子一起偷？寂静清冷的夜里，大山村哀嚎声此起彼伏，热闹非凡。青林村，你们去大山村了？你怎么知道？好了，误打自招。林泉无语了，林安不好意思的挠挠头，嘿嘿傻笑。见顾青芷目光沉沉，只得收起傻笑，将事情的前后说了一遍。你放心好了，我们很注意的，一点都没有被发现。下次，你放心，下次我一定劝着我姐，坚决不能带她去犯险。顾青芷神色终于明显的舒展了些，林润润无奈叹气，想到放在运动裤里的那个药包，你看，姐，你啥时候拿到这个纸包的？我怎么不知道？而且你怎么不放在空间里啊？这是从柳荷花放银钱的匣子里找到的，我闻着味道不对，怕是不好的东西，就没敢往空间放。顾青芷接过打开，白色的粉末状便呈现在4人眼前。啊，香面粉，是不是耗子药啊？药耗子的，怕误食，所以放匣子里。不会，
大山村没有人会舍得买耗子药耗子，不知道柳荷花更是不会。这东西只有凑得很近才能闻出刺鼻的气味，还是在分量如此多的情况下，如果是毒药，也会是上等的毒药吧？林泉心思细腻，立即听懂了其中的疑点。一个偏僻山脚下的贫穷农家户是绝对买不起，也不会去买上等毒药的。顾青芷握纸包的手紧了紧。他娘去世的时候，他虽小，却也已记事了。记忆中，一场秋雨过后，娘染上了风寒。柳荷花主动请了大夫来给娘诊治，又抓了药熬给娘喝。一碗又一碗苦涩的汤药喝下去，娘的病情愈发的加重，最后没能熬过冬天，吐血而亡。但他们一直以为是大夫医术不精，甚至感念柳荷花当初主动请大夫给他娘医治的恩情。明日我去趟安阳城，找个药铺问清楚。好，问清楚比较好。就这一包药粉，值得跑一趟安阳城吗？要我说，随便抓只耗子试一试不就知道了？死了的话，这药粉就是有害的，扔了就成了。怎么三人还一副心事重重的样子啊？林润润不想和自家的蠢弟弟说话，催促道：“你快去洗洗睡，明天起来还有活要干呢。”明天不是放假等吃席吗？有啥活要干？转而想到，正因为吃席才有活要干。好嘞，姐，你明天还要掌勺，也赶快休息吧。林润润还不想休息，他看向眉头紧锁的顾青芷：“今晚你也累了，先睡吧。我明日问了回来和你说，别担心，我没事。”好。天色微亮，顾青芷已经起床洗漱好，套好驴车，趁着晨雾朝安阳城出发了。见过夫人。夫人，他们来领老母鸡，你们去刷吧，都在那里面。还有鸡蛋，一到捡了煎荷包蛋吃。乐呵呵的李大娘、杨婶子、冯家媳妇们顺着林润润的指示，来到养鸡的树林处，看着里面数不清的鸡和一颗又一颗圆滚滚的鸡蛋时，惊呆了。秀儿，这鸡蛋是不是太多了呀？夫人的意思是让我们全捡了煎荷包蛋吃吗？总不能吧，哪里吃得完呀？里面好几千只鸡，开了窝，一天能捡上千个鸡蛋，当然不可能全吃啦。乖，上千个鸡蛋，那是不可能全吃了。别说吃了，一人一个，咱们村子也要100多个嘞，这得多少银子啊！哎呀，别聊天了，赶快干活吧。夫人说，不光让所有人喝上鸡汤，还能吃上鸡肉，这再加上鸡蛋，那些孩子们还不得乐疯了？别说孩子们了，我这口水都要流出来了。空旷的场地上架起6口大铁锅，大铁锅中炖煮着香浓的鸡汤，冒出一阵又一阵浓郁的鸡汤香气。旁边还有2个小灶口，上面摆放着2口小铁锅，正在熬炼鸡油，直到油脂变成小小一块漂浮在鸡油上面。50只老母鸡竟也熬制出了2大碗鸡油来。周婶子、郑姐姐，你们接着用小铁锅煎荷包蛋，鸡油渣留着晚上那顿，拿来炖土豆吃。哎，好。夫人，包谷面饼子烙了50多张出来了，够不够？夫人说，加上赵家姐弟，村子上100多号人，锅少桌椅少，大家全部一起吃肯定是来不及的，要分批才行。夫人，我们也是先吃。可昨晚我们也没有出多少力。我娘说女孩子不能上桌，要让爹爹和哥哥弟弟们先吃了，我们才能吃。我娘也这么说。以往在外面时我管不了，但今后我们村子女孩子和男孩子一样，可以上桌吃饭。不止上桌吃饭，之前分衣裳料子、盖房子、选菜地、分土地，是不是女子也都分了？所以以后在我们村，你们和你们的哥哥弟弟以及其他家的男孩子都是一样的。我姐说的对，我们村子男女分田都是一样的，你们听我姐的就成。竟然女子还不能上桌吃饭，谁要是敢让她姐不上桌，她就把那家的桌子都掀了，反正谁也别想吃。以后你们嫁人，若是在咱们村子外面的人，我们也会放人，但是田地屋舍带不走。但若是选我们村子里的汉子，或者将外面的汉子招婿进来，不仅你们有，连带你们的夫君孩子一并分田，也会划分地方给你们建屋子。林润润听到后，特想给弟弟喝一声彩。这个规定好啊，以后他们村子人不会流失，说不定还能越来越多。好，我们听夫人的。来，一人1勺子鸡肉，1勺子鸡汤，外加1张饼和1个煎蛋，人人都有。他再也不用担心自己的以后了，他只要忠心对待夫人，以后的日子将比在自家还好过。林润润这边又是鸡汤又是煎蛋面饼子的，柳荷花顾灵那边就惨了。由于昨晚顾灵几人话放了出去，将村子里和他们一道去的人得罪得透透的，没和他们一道去的又不耻他们的行为，所以他们1颗米都没有借到。娘，你不能去舅父舅母家借粮食回来吗？娘，你以前补贴了舅父舅母家多少啊？现在我们家成这样了，他们也该还回来了。瞎咧咧啥呢啊？你舅父是我哥，他吃我一点东西咋了？什么还不还的？你带着行李去借粮食，剩下的去和我割茅草回来，
和我一起建屋顶。爹，我不想要茅草屋顶，瓦房屋顶干净。啊，爹，茅草屋打理起来麻烦死了，1年要换1次茅草，以后年年爬起来就要换屋顶，多累呀！阴沉低矮还容易漏雨。哎，爹，不就是一点银子的事吗？干脆还是用灰瓦吧。什么叫一点银子？咱家哪里还有银子？都是那个挨钱到的可恶贼人，咱家现在是1文钱都没了，这日子可咋过呀？年岁较大的顾清义、顾清仁等人还记得小时候的风光，那时候姑姑还在。从什么时候起，日子越发难过的？哦，是从姑姑去世后，钱财全部落在娘手上。相反的，舅舅家越来越好过。他们兄弟看向柳荷花的眼神淬满了毒。要死了呀你们俩！看我干啥子？都是你，非让林家3姐弟去住柴房，又把赵春的婚事说黄了。现在好了，一个儿媳妇都没有了，连瓦房都没有了。哼，娘就这么容不下别的女子做儿媳？难道全天下就柳家的女子才能做娘的儿媳？哼，好，我倒要看看我们家如今这个情况，柳家舅舅肯不肯把女儿嫁过来？好了好了，娘去柳家弄粮食回来，你们舅舅疼你们还来不及，必定不会让你们饿着。至于媳妇儿，不用担心，你们大哥有思绪，等他们成婚了，再慢慢给你们挑好的。顾清义几人哼了哼，别过脸去。听到有粮食和媳妇儿，也不再吭声了。柳荷花和顾清离两人紧赶慢赶，走了1个多时辰山路，脚底起泡前，终于赶到柳舅父家。清理表哥，随即在看清顾清理长衫上沾染的泥土以及血迹，脸色一变，脚步后退。顾清理丝毫未觉，小跑着上前：“大丫头，快去把你爹找回来，我有事找他。”柳思绪眼底闪过厌恶，面上不显，避过顾清理伸过来的手，转身去找他爹的同时，暗自留了个心眼儿，把他娘也一并喊了回来。一番寒暄后，听着姑母声泪俱下的哀嚎声，柳思绪眉头皱起，柳舅父舅母眉头也皱起。柳荷花见他大哥和嫂子明显不悦，忙从腰间的汗巾里面抠出了一块拇指大的碎银子，慌忙递上前，讨好的说道：“哪能真让大哥大嫂借粮食？这块碎银子留着给侄儿们买糖吃。”顾清理眉头深深的蹙了起来。以往自家有银子，娘贴补舅舅家，他也不说什么。只是如今家里1文钱都没了，娘私藏的银子还像往常一样往舅舅家送，也太不顾自家人死活了。柳舅母见有银子，立即和颜悦色起来，精明的双眼瞥了眼不悦的顾清理，啐了口：“读书有什么用？不吃礼节。”孩子大姑，你刚说顾清直有了一大片土地，还有上百人的帮手，以及2头驴和成片的鸡鸭。柳荷花不疑有他，以为大嫂是关心他，慌忙又将昨晚对方如何凶残，那片土地多么广阔，以及他白眼狼小姑子顾红肯定留了财产等等，一并又说了一遍。柳思绪在一旁聚精会神地听着，暗自记在心里。顾清直那个破了相的壮硕汉子，他记得。以往每次去顾家，他不是在干活，就是在被姑姑责骂。想不到他现在不仅有了属于他的土地，手下还有上百号人，真是看不出来。虽然以前他看不上，但顾清直已经今非昔比，如今的他倒是配得上自己了。姑姑，你说那清直表哥的土地在哪儿？一个受尽欺辱的汉子正需要他的安慰。顾清直一连跑遍了安阳城的药铺医馆，得到的都是相同的回答后，赶在落日前回到了青林村。我有事和你商量。啊，你说。现在世道乱，原本只是想招些人手，种粮食保安全，将我们的村子护得如同铁桶一般牢固，不让你受伤就成。你是不想继续护着我了吗？没有，我怎么可能不护着你？是我以后的日子不能只待在村子里了，可能要出去招兵买马。不过你放心，不是现在。那没事啊，你出去做你想做的事，我在村子里好好带着村民耕种，给你提供粮食钱财。你不问我为何要出去吗？是那包粉末的原因吗？是，我问遍了安阳城的医馆药铺，都说是毒药，但却分辨不出来是哪一种。既然安阳城没有卖的，柳荷花从何处得来？怕是只有京城的侯府。无论是柳荷花两人，还是京城的侯府，我娘的仇我不能不报。只是柳荷花两人容易，京城的，你跟着我以后怕是要受苦了。我不怕，侯府远在京城。你也说了，现在世道乱，他们哪怕过来，谁打谁还不知道呢。只是你，以后和侯府若是在平等的位置上，再细细问一遍，不冤枉了他们，也不委屈了你娘。还有，别难过，那些人不知道。我知道，我没有难过，他们不配。他收拢双臂，将面前朝思夜想的人紧紧地拥进怀里。他何其有幸遇见了他。他想好了，先将青林村建起来，他出去闯荡时，润润在这儿，他才能放心。
林润润被困在顾清直铁壁之间，只觉得他的力道大得骇人，而且现在的气氛委实过于旖旎。他咳了声，清清嗓子：“受凉了，是不是昨晚赶夜路吹风吹的？我去给你煮生姜水喝。”“没事，是饿了，要不去吃晚饭？”“好，我们去吃晚饭。”晌午吃的包谷面饼子，晚上吃的黑面窝窝头，包谷粉和黑面都是从柳荷花家拿来的。黑面窝窝头，你吃得饱不？吃得饱。其实今日的食物对于我来说已经算得上是很好了，倒是你平日里吃的比这丰盛，味道肯定也是不能比的，能吃得下不？别人吃得下，我自然也吃得下。你吃口黑面窝窝试试，吃不下别勉强自己，喝点淡汤垫垫肚子，等待会儿回了屋再吃些你爱吃的。好。姐，顾大哥，姐，后天就要将第一批寄送去安阳城，我们这刚把人员敲定，你们看看行不行？你们敲定就行。有哪些人？林泉对于自己第一次选人也不是很放心，见姐姐询问，一口气将人选全部报了出来。徐天为人机敏，杨明山算账厉害，冯大柱、冯大树为人本分，周石头、周木头力气特大，还有李家的老三、杨家的老大，都是老实憨厚的性子，去了安阳城想必不会惹是生非。老天爷，这哪里是黑面啊，还有壳，放在华国怕是猪吃的都比这精细。这些人个个身强体壮，我们的打算是他们8人带着长刀，驾2辆驴车、2辆牛车运集去安阳城。那几头驴和牛蹄子上有印记的，下午张叔已经全部抹掉了，可以放心用。这个队伍中领头之人是谁？换句话说，出了意外情况，谁拿主意，听谁的指挥？徐天机敏，我本觉得他最为合适，但是一来他年岁在队伍中最小，恐怕指挥不了其他的汉子；二来也是最关键的，他年岁小，也就意味着他经历的事少，在发生意外情况的时候，不知道能否做出最有利的判断。其他人也不成啊，可以加上洪大叔，他是读书人，识字这点在外面经营买卖会方便许多。从江宁郡一路逃兵乱过来，洪家在他带领下一个未少，说明他是个称职的领头人。而且这段日子以来，他在村子上表现可以看出来，大家都很尊重他。啊，好啊，加上洪大叔，让他当运货物的领头人。他们卖了及收了银子后，不能空车回来，每次带上我们所需的物品才不浪费。知道要买的东西已经和他们说过了。正事聊完了，4人继续吃饭。黑面确实拉嗓子，除了顾清芷面不改色的大口吃完外，林润润3人一人吃了一个后实在吃不下。看来努力种山芋是对的。5月中旬，在耕种1600-700亩土地后，青林村春耕正式结束。夫人，今天后面的3个水塘放鱼苗，你去看不？今天放鱼苗，不是年后的1-2个月开始放鱼苗吗？我也不懂，听我娘说，周老爹他们一家离南阳郡不远，他说放鱼苗最好的时间就是5月下旬到6月中旬，因为这个时间温度最合适，不冷又不热，那些鱼儿容易成活又长得快，所以一大早徐天他们送了鸡回来的路上装了鱼苗，现在已经投放了吧。人多，我还是不去了。秀儿，你是不是想去看？想去看你就去看呀。小孩子才会看热闹，我是大人了。林润润扑哧笑出声。夫人，我真没想去看，这鸡粪多重要啊！我每天把它们收拢，驮去发酵，这地里的庄稼收成就能够更好。好，我知道了。麻布做的衣裳怎么样？热不热？请问，青芷表哥在吗？夫人，这人在河对岸说是主子的表妹，要见主子，我们不敢擅自做主，先将她领过来拜见您。夫人，青芷表哥没成亲呀？还是青芷表哥悄无声息的成亲了，却未告知我？你们不是青芷表哥的下人吗？怎么不带我去见青芷表哥，而是来到不相干的人这儿呢？好一朵美丽的白莲花啊！徐亮几人听到后跟没有听到一样。今日若是个男的自称是主子的表弟，他们肯定往主子那儿带，但是是表妹，对不起，当然要带给夫人过过目才行啊。没事，我们村子上的人都是听夫人的话，你一看我们村子叫青林村就知道，这是主子和主子夫人2个的了。你有什么话和夫人说就成，比找主子还管用呢。我们是主家的下人，夫人就是我们的主家。只见那女子脸上青一阵白一阵，低着头咬着唇，不言不语也不离开。林润润倒是很有耐心，坐在树荫下一派从容自若的样子，内里却在疯狂的思考，这个人会是谁？原书中只有顾清理他们有个青梅竹马的表妹叫柳思绪的吧，那可是顾清理白月光一样的存在，2个人合伙把原主坑得老惨了。但柳思绪是顾清理亲舅舅的女儿，和顾清芷不沾边啊。我是来见我表哥的，至于他的夫人见不见取决于我，我不想见，我只想见一见我的青芷表哥。你们不带我去，我就自己去找。嗨，你先说说你姓谁名谁吧，我们主子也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见的。是，
你先报名字，看夫人知不知晓。夫人说你能去见主子，你才能见。哪有来做客像你这样的，一点礼数都没有。我是你们主子的表妹柳思绪，记住了，快去回避你们主子吧。就说日头盛，我在这儿等着他来。听到柳思绪的名字，林润润惊讶地睁大了眼睛。徐亮、李大头等人脚步未动，而是齐刷刷地看向林润润，等着他的指示。气得柳思绪咬碎了后槽牙，随后安慰自己没事儿没事儿，过几天就是他享受这待遇了。这位看来是不见到不死心的主，去请吧。徐亮听到后不再迟疑，转身往后面水塘处飞奔而去。林润润说完，又朝李大头招了招手，低声嘱咐了几句。李大头听完，眼睛亮了起来，也连忙飞奔出去。柳思绪呀，他可熟了，原主所有的苦难，一半来自于顾清理，一半就来自于柳思绪。林姑娘是见顾清理那儿高攀不上，退而求其次，抓住亲侄表哥这根救命稻草的吗？真是好算计呢。柳小姐会这样想，是不是因为经常这样做呢？所以才如此了解这种手段。你刚准备发作，眼尖的瞥见远处狂奔过来的高大壮硕的身影，当下指甲狠狠地陷入掌心，眼泪立即盈满双眼。他不可置信地看向林润润，一副备受欺负的模样。不去唱戏可惜了。我得把这件事在村子里好好说道说道，让村子里的人都知道严重，以后千万不能让其他女子靠近主子。他们冤枉人的手段真厉害，眼泪说来就来，柔和温婉的夫人哪里斗得过？你哭啥哭呀？说话说得好好的，有啥好哭的？没有，是我担心亲侄表哥，才不顾路途遥远，一路走了过来。想不到惹林姑娘误会了，都是我的错。你和林姑娘骂我是应该的。我们什么时候骂你了？我只是想看一眼亲侄表哥而已，这一眼就够了，这也不行吗？还请林姑娘看在我和亲侄表哥一同长大青梅竹马的份上，让我见他一面可好？只要知道他过得好，我也就放心了。林润润那小丫头片子一定懵了，不知如何反应吧。润润，亲侄表哥，我和柳荷花已经断亲，不是你的表哥。在思绪心里，你永远是思绪的表哥。顾清直脸色沉了下来。亲侄表哥，无论你和顾家发生了什么，我都相信你们之间是误会，你只是一时被人蒙蔽了双眼。假以时日，你悔过了，相信顾家依然会接纳你。顾清直垂在身侧的拳头握紧，他本就生的体型异于常人，没人敢靠近他，只有润润不嫌弃他，接纳他。他不能在润润面前表现出不好来，不然吓着润润，他会怕他。林润润耐心地观看着，时不时左右环顾，看看那个重要人物有没有赶来。这一场好戏缺了另一个主角，多没意思啊！亲侄表哥，你怎么穿的如此寒酸破烂？我说让你换上新衣裳，你不愿，看，被别人笑话了呢。既然是别人，笑不笑话无需往心里去。林姑娘好狠的心，自己穿好料子好颜色的新衣裳，却让亲侄表哥穿着不合身的破烂衣裳干活，也不想想表哥今时今日的地位，这些衣裳如何配得上？我今时今日的地位，我怎么不知道我有何地位？不像我，倘若我夫君手下有这么多人需要管，家里的银钱、吃食、好料子，我肯定是先紧着夫君用的。也可能是林姑娘打心底的不在意你，换成清理表哥，换成顾清理。柳小姐这话说的不对，我只要亲侄，不会，也不可能换。顾清直心里动容，垂在身侧的手掌克制的紧紧握成拳。是我说的不对，还是林姑娘不愿意承认呢？林润润要不是为了拖延时间，等那个关键的人到场，才不想和柳思绪掰扯。柳小姐说是就是吧。林姑娘你……顾清直没工夫看柳思绪，今日柳思绪的林姑娘句句提醒了他，润润还不是他的夫人，越听越让他心底烦躁，好想不管不顾的将柳思绪扔出去啊！亲侄表哥，林姑娘她一个姑娘家的，却放任这些下人称呼她为夫人，这不是不顾闺中女子名节吗？女子的名声最为重要，她如此不知廉耻，不知礼节，如何配得上你？闭嘴！慌张的转身对上林润润焦急的解释：我不是，我没有，你别听他乱说。被呵斥的柳思绪懵了，他根本不知道说错了什么呀。是啊，夫人，你别听他胡说，主子和我们都说过了，等新屋子建成，风风光光的迎娶你进门，给你一个盛大热闹的成婚仪式，我们村上的人都知道嘞，才不是不顾你名节，你可千万别往心里去啊。润润，你信我，我真的没有想败坏你名节，我错了，你别生气，可以打我、骂我、罚我，但是你别生气好不好？我很喜欢这个称呼，
并不认为会败坏我的名节。未来得及多说，余光便瞥见柳思绪身后急急从驴背上跳下跑过来的人影。不错，主角终于到了。你不喜欢青芷夫人这个称呼，是不是？谁说的？那你也想当青芷夫人喽？青芷表哥如此有本事，想当他夫人很正常吧？再说，你说你很喜欢这个称呼，难道就不允许其他女子也喜欢？太强势的女子，夫君会不喜的。你也觉得青芷很有本事呀？不过我听说顾清理说你非他不嫁呢。想想也是，他是读书人，以后考取了功名，你就是官夫人了。加上他有田有地有房，你心悦他非他不嫁，很正常。他乱说，我心底另有他人，如何非他不嫁？思绪，你心底里有他人？柳思绪猛然回身，看到一身狼狈、气喘吁吁跑来的顾清理，他本能的想解释，然后生生压住。看他们狗咬狗一嘴毛吧，以后有顾清理缠着柳思绪，他就没空来消想你了。润润这是关心我吗？算是吧。其实润润不做这些也没事的，我会吩咐下去。她不是我的表妹，以后不用放她进来就成。林润润当然知道他们村子的人再不会放柳思绪进来，但是这样太便宜柳思绪了。思绪，你给我一个准话，你到底愿不愿意嫁给我？哼，你别以为只有你，大山村想将我为妻的女子多不胜数，甚至书院同窗还想将他们妹妹许配于我，只是我念着我们俩从小的情谊才没有应许。你就吹吧。不过片片没见过世面的柳思绪倒是足够了。果然，柳思绪迟疑了，既不愿放弃顾清理，又不甘愿被顾清理一人套住，搁在那儿纠结呢。你之前不是说那顾清芷装的跟熊瞎子一样，长得粗犷又扭巴破了相，多看一眼会做噩梦的，还说是个女子都不会喜欢她，只喜欢风神俊朗像我这样的，怎么你不怕了？那是之前柳思绪夸顾清芷的时候，林润润没生气，如今批顾清芷外表的话，让她怒火噌的冒起。来，把他们赶出去。徐亮等人巴不得把这两个外人赶走，得了命令，欣喜的唉了声，大步跑了过来。青芷表哥，你听我解释。思绪，你喊他什么？我长得吓人，你别看就不怕了。哪里吓人了？我觉得很好看呀，让人心安的好看。你不觉得我和其他汉子相比太过魁梧了吗？你不怕吗？魁梧又不是坏事啊。你看这乱世，外面不太平就算了，就连我们这个山脚下的偏僻地方也不安稳。有了好体魄，上次顾家兄妹前来抓鸡捉兔，你才能一个人打跑他们6个呀。还有上次大山村村民来闹事，以及这上千亩土地的耕种、挖水塘、打土坯，都和好体魄离不开。我为什么要怕呢？顾清芷双臂紧紧地将他拥在怀里，只想紧点再紧点，将他完完全全地拥在怀里。你不怕就好。林润润很肯定地点头，身体好有什么好怕的？他当然不怕了。顾清芷是被临时喊回来的，解决了柳思绪的事儿，自然还要回去放鱼苗。村子里的人比较讲究，放鱼苗的第一桶和最后一桶非要让主家倒，说是图个好兆头。嘿，你勤快些，村子外面围绕的河里啊，天天能捞起鱼来，还用年底才能吃上大飞鱼。那我勤快下就能吃得上吗？我倒是勤快，可是捞鱼需要技巧啊。好多的鱼苗，年底有大飞鱼吃了。夫人，快来，等着你和主子倒鱼苗嘞。人多被顾清芷牵着的林润润很是不好意思，被看到怪不好意思的。润润别离我太远，你又不是小孩子，离远点有什么要紧的？两人往水塘边走去。夫人，这一桶是草鱼，这一桶呢是鲢鱼，那边的是鲤鱼。蛮好的，辛苦你们了。周杰呀，前些日子就埋在塘底了，等秋天的时候，不光有鱼吃，还有藕吃嘞。那边的大水塘种了菇，我们特意找的双季菇移栽过来的。这样5、6月份这批虽然吃不到，但是10月、11月那一批还是吃得到的。林润润听着没有啥感觉，待见到他们口中的菇时，终于明白他们为啥激动了，因为菇就是华国的茭白。想不到他在大宁朝还能吃上茭白。姐，顾大哥，看给我们带回来什么了？姐，你看看我们今天的收获多丰盛啊！林泉在后面空着手走过来，脸上是与有容焉的喜悦。村里这帮半大小子今天主要是跟赵大叔、顾千里收陷阱里面的猎物，用作明日的结婚喜宴。是的，春耕结束，顾千里和赵春的婚事也提上日程，定的明日。赵大叔他们呢？还在后面呢。姐，你猜猜还猎到了什么？你绝对猜不到。鹿。林安张了张嘴，整个人跟只泄了气的皮球似的。林泉憋着笑，身体一抖一抖的。姐，你怎么猜的呀？让你猜没让你猜对啊？要不是有奖竞猜，
我猜对了，你还不乐意了？一头鹿能卖多少银子？鹿茸最值钱，好的话能卖10两银子，鹿皮其次，大概4、5两。鹿肉安阳城买的人少，卖不起价，3两银子就很好了。一头鹿只是这么点银子，加在一起还不到20两。我们这里山多野物多，愿意买的人少。说是在南阳郡，则能再加5到10两银子。若是在京城的话，50两一时不可能了。林润润、林安、林泉3人明白了，市场决定价格，鹿虽好，却有价无市。猎户想要银子，只能贱卖。如今天气热了起来，加上明天就是喜宴，赵大叔肯定来不及去南阳郡买。这一次还有一头傻狍子，加上2只野兔、3只野鸡。赵大娘之前说添上几只鹅和老母鸡，我看不用添也足够了。再加上卖鹿的银子，买些玉米面做饼子，这场喜宴又好看又实在。现在才晌午，好在去安阳城还来得及，不用赵大叔去外面卖，我们买下来。鹿皮刚好给你姐做几双鹿皮小靴。鹿皮的靴子会不会太奢侈了？顾大哥，你想的真周到。大雪天气，姐姐确实需要皮靴，防水、防雪、防冻。至于鹿肉，你之前不是说过冬季的时候想吃烤肉吗？刚好试试烤鹿肉。《红楼梦》中才有的待遇，我也能体会到。谢谢，我不吃了，狗蛋已经吃到饱了。怎么才半日未见，顾大哥撵姐姐越发的明显。早上还没这么明目张胆啊，这半日发生了什么？我又错过了什么？赵大叔在听到顾青芷出20两银子买下他这头鹿时，一再的说价钱高了，最后在顾青芷要了狍子皮后，才终于答应。春儿娘会削制皮料，若是不嫌弃，我让春儿娘来削制鹿皮和狍子皮。顾千里在一旁指着狍子和野鸡、野兔，请示明日的喜宴安排。对了，还请您4位替千里操持喜宴，可好？哎呦，赵嫂子好福气，春儿好福气啊！今日的收成真丰盛嘞，还是赵叔厉害。千里也厉害，赵嫂子您就放心吧，春儿享福的日子在后头呢。高壮黝黑的赵春羞红了脸，真没想到收获如此丰盛。要我说不光我们春儿有福，你们各位都有福，有口福。赵嫂子，你这准备怎么做呀？是啊，这狍子看起来怪肥的，去了皮怕有个40多斤吧。野鸡野兔数量也不少，明日全做出来嘛。听到大家七嘴八舌的问话，赵大娘也犯了难，她成婚时根本没办婚宴。除了鹿卖给主家外，其他的明日都做了。听到全部做了，在场的妇人们不自觉的双眼睁大，乖，这可都是肉，都是大婚呢，太舍得了。翌日，春儿，你真是好福气，放眼整个大山村，哪家闺女出嫁能有一套大红色的细棉新嫁衣呢？春儿，这哪是一套新嫁衣，你们看看，还有配套的红盖头新布鞋，这待会儿出门，村里的姑娘家看了还不得羡慕死啊！哎呦，春儿这头上的簪子是银子的吧？耳坠子也是银的。大娘婶子，你们看，手腕上也有。一声声的夸赞，直接让赵大娘的伤感丁点不剩。是千里，她非要买，你也不拦着点儿，这得好些银子吧？男人家就是不会过日子。哎呦，咋没拦着？只是我那女婿说，这些反正还是银子，他乐意给他媳妇带呢。围绕一圈的妇人们面上不显，心思各异。他们要是能找个这样的女婿也好。院子外，伸长脑袋观看的柳荷花、顾灵、顾当，在听到屋子里出来的妇人们说的话后，脸上青一阵白一阵。不可能吧？那顾千里以往可是1文钱都没，哪里置办得起银首饰？那还能有假？你们是没看见啊？银发簪、银耳环、银戒指，还有一个好粗的银镯子呢。老婆子，我是长见识了，第一次看到这么全乎的。柳荷花撇撇嘴，想到那是你见识少，她小姑子不光有银子，还有金的、玉的，还有大红色的新嫁衣。我做姑娘时做梦都想穿着红嫁衣出嫁，想不到咱们村子上也只有赵春穿上了。顾灵、顾当越发的伸长脑袋，等着赵春出门。他们想看看红嫁衣。走了，回家去，有什么好看的？顾灵、顾当哪里愿意此时回家去？正拉扯间，新郎官顾千里的迎亲队伍到了。坐在毛驴上的顾千里也是一身新衣，他身后的汉子们更是穿着统一的新衣裳，看起来精神又气派。接了赵春出来后，他们转身锁上门，准备跟着一起去青林村。哎，赵大娘怎么锁门了？哪有女方爹娘去男方家的道理啊？哎，这顾千里没爹没娘的，哪有那么多讲究呀？哼，赵大叔赵大娘也就是现在得意，等到后面被顾千里赶出来，哭都没地方哭去。赵大叔赵大娘才不管村子人说好话还是歹话，反正日子是自己过的，不管怎么过，其他人总有讲的，干脆按自己喜欢的过。林润润和10多个妇人已经将喜宴做好摆放好，
当赵家人过来，看到摆放的整整齐齐的宴席，以及特意给他们留出的一桌空位，激动感激的不知说什么好了。哎，新郎官新娘子快入座呀！你们坐了，我们才敢坐嘞。哎，对，还有赵大叔、赵大娘，你们今天可是挺重要的。顾千里、赵春等人不再迟疑，满是感激的入了座。晚上的喜宴用的是野兔和野鸡炖雪菜，浇在包谷面疙瘩上，吃的宾主尽欢。一场对于他们家来说以往不敢想的喜宴，在林润润的操持下极其体面地完成了。月亮高悬夜空，趁着夜色往回家走的赵大娘琢磨着问道：二大爹，你说跟对人是不是最重要的？你啥想法呀？我没啥想法，我就觉得青林村的日子才是舒坦的日子。你看咱们在大山村快20年了，还不是不被认可吗？青林村就没这么多弯弯绕绕，大家各干各的活，互不相干，有事有矛盾了找主家处理，岂不比大山村快活？青林村是需要钱买神器的。爹，咱们在大山村倒是没有钱买神器，可你看看日子不也就那样，吃不饱穿不暖的，有困难时搭把手都没有人。你信不？大山村有难的时候，那些村民第一个把咱们家推出去。青林村则是抱团，你看上次他们打大山村的人打得多凶，大山村的人个个都挂了彩，躺床上半个多月下不来床。但是青林村呢，才几个人受了伤，主家还给他们炖鸡汤喝，没几天活蹦乱跳的下地干活去了。如今外面乱，咱们这眼看着也安稳不了，要不找个团结厉害的地方抱团互助，咱们说不定什么时候就丧了命了。话虽难听，但一家人都知道这是实情。我就觉得清轸媳妇是个能干旺家的。你看，自从她来了，顾清轸脱离了柳荷花那一家子吸血虫，地买了，人和牲口更是多。跟在厉害的人身后，他们吃肉，咱们也能喝口肉汤呀。青林村还缺人不？缺人，大姐说了，他们还想去南阳郡再挑些人买回来，秋收的时候来得及抢收。青林村土地还没有完全种完，需要人手。听大姐说，青林村接着做生意了，不知道是什么生意，还说后面的人要挑选，最好是会算数、会识字，或者有一技之长的。哎，那你们明天一大早就过去问，顺带问下我和你娘大把年纪了成不？哎，好，明天我们就去问。这边结束一天忙碌的林润润4人回屋，开始商议明天要办的事项。现在人手腾出来了，可以盖猪圈。前些日子洪大叔他们找到一户愿意卖老母猪的人家。林安拿出蚊香，用打火机点燃，放在林润润屋子靠窗的木桌上。哥，你下次用柴火点，别用打火机。为啥？这又没有外人。是让留着以后外出，尤其下雨的时候用。好吧，3人中就我考虑不周了。顾青只在一旁看得无比惊奇。老母猪咋说啊？林润润、林泉愣住。老母猪咋说？他们又不是老母猪，怎么知道？顾青只看姐弟3人鸡同鸭讲的对话，眼里全是笑意。有几头啊？1头公猪，9头母猪。农家主人说有几头快要生了，所以价钱上要的贵一些。周老爹去看了没有？他怎么说？去了，昨日打早去的，说最少有6头老母猪怀孕了。他摸了摸肚子，有头老母猪肚子里面估摸揣了13只崽儿。啊，顾大哥，啥时候盖猪圈呀？盖多少间猪圈啊？明日就能动工。明日？是。土坯保暖好，用土坯盖猪圈。这段时间打的土坯还有剩。屋顶用灰瓦，村子里所有人家的屋子都用灰瓦。如果是用茅草屋顶，一旦起火，损失不可估量。且茅草屋顶每年需要翻新，投入的人力物力得不偿失。如今不用耕地，马驴牛出了7日运送一趟集崴，中间的空档全部用来运送瓦片回村。秋收之前，村子里的屋子要全部建成。秋收之后忙着抢收，那时要是没盖好，等到秋收后天就冷了，那还来得及不？来得及。打土坯的24人不动，他们还是负责打土坯，2天就能打出1户人家所需要的土坯来。抽13人会驾车的汉子出来负责运送灰瓦、青石板、青砖、粗砖回来。润润和云舒无需参加，余下的66人，15岁以下的孩童分为2队负责挖村子里的沟渠。15岁以上的40人中，10人一队先盖猪圈。云舒可以说是做木工，不用参与进来干活。我有什么理由不用干活吗？你不用理由。润润，你要明白，我不是大善人，我收他们进来外出挣银子，将村子建好，只是为了让你过得舒适。倘若你还在手里干活，那这一切还有什么意义啊？林润润双颊爆红般的红，她深深吸了口气，快速朝2个弟弟看去，然后意外地发现2个弟弟接受的比他更好。5月17，青林村在结束了耕种后，迎来了动工日。先是划分猪圈的地方，然后垒灶台、挖地基、挖粪池、运土坯过来。人多力量大，40多人才1天的功夫，已经将猪圈盖到1人多高。而傍晚的时分，13辆板车陆续回到青林村，板车上面是码放的整整齐齐的灰瓦。想不到村子里最先住上瓦房的是老母猪们。哎，不止嘞，明日灰瓦运好了，先运青砖过来。我知道，青砖是主家盖3间的4合院。不，夫人说了，先盖香皂厂房，主家的4合院排后面。
在场所有人惊讶的双眼睁得大大的。香皂是什么？是我以为那个香皂吗？应该是吧。我之前在南阳郡铺子里见过，据说巴掌大的一块要2两银子，吓人不？这么贵？那一定不好做吧？我们村儿做得出来吗？没有人能回答，大家心里都没底。那可是香皂哎，巴掌大的一小块就要2两银子。林安回来的第一件事就是切了一个圆滚滚的大西瓜，一年四季都能吃上西瓜的感觉真好啊！姐，顾大哥，你俩快来，再不来全进我肚子了啊！林泉抱着大块的西瓜啃了口，丰润多汁的西瓜清甜清甜的。姐，西瓜熟得真快，空间已经堆了100多个了吧？过段时间是不是要改种别的东西了？不种西瓜种什么？其他什么东西不多啊？要是能种药材就好了。我也知道啊，但是就我们这样的哪里认识药材？又不是每种药材都值钱的。要是有认识药材的人就好了，倒是别说种，咱们后面的这几座大山里面的药材，怕是取之不尽，用之不竭，跟个宝箱似的。话说我们村子确实需要个大夫了，不然100多号人有个头疼脑热的，总不能老给喝空间的泉水吧？那时间一长还不得露馅了？啊，对了，顾大哥，你之前不是说抽空去南阳郡再挑批人想回来吗？干脆我们去南阳郡怎么样？那明日去。啊，这么急？不是急，是左右现在无事，村子里的事安排好了，我们在或不在区别不大，可以出去一趟。听到在或不在区别不大，林润润心动极了，他想出去。去一趟南阳郡前后最少3日，等回来时香的厂房差不多能建好，所以我想趁着这次机会前去购置一批竹板油，顺带再看看有无合适的人选，一并带回来。好，那我和顾大哥一起去。我也想去，可以吗？姐，外面危险。不是说南阳郡比安阳城安稳许多吗？何况现在不出去，以后几年更是不可能了。我还想去看看外面的香皂，看看他们的款式大小和对应的人群。最主要的是他想出门一趟，和他们一起看看古代的风土人情是什么样的。好，有危险的时候记得躲在我身后。林润润点头如捣蒜，乖巧极了。幸好之前每天做饭时多做了不少饭菜放在空间里，空闲的时候也在做外面方便吃的包子、馒头、花卷、鸡蛋饼之类的。出门的这几天不用担心吃的啦。我去把刀磨一磨，我办些好的草料喂驴。我去检查车厢。早上天还未亮，4人已经起床洗漱。去南阳郡坐驴车足足要5、6个时辰，需要赶在城门关之前进城才行。顾清芷驾着驴车在一座普普通通的客栈面前停下，店小二热情地迎来。嘿，客官，住宿还是打尖啊？住宿1间房，我们自带了干粮，同时多递了几文钱给店小二，给2头驴喂些好的草料。哎呦，客官您放心嘞。忙将4人迎到后院厢房后退了出去。林安环顾简陋的房间一圈，半两银子的住宿加2头驴的草料费，确实像是天价。顾大哥，怎么不开2间房啊？怕晚上不太平，大家住在一处安全。林安立即明白过来，很对，姐姐一个人住或者他们4个人分散住，风险都要比在一起大许多。夜晚你们睡炕上，我打地铺就成。待会吃了晚饭早早休息，下半夜才是最危险的时刻。顾大哥是担心晚上出事，外面什么事都有可能发生。喂，倘若无事发生，明日打早我们去逛早市。我和林泉睡了一下午，我和他轮换着守夜，你和林安睡觉。顾清芷、林安刚准备说他们分批守夜，我们之中就你们俩会驾车，明天我和林泉累了可以在车厢里补觉，但你们不行。林安顿时不说话了。顾清芷也知道在外面疏忽不得，默默地咽回劝解的话语。夜晚寂静，明月高悬，只是这安稳太过短暂，不久就被前厅嘈杂的声响打破。黑夜中，顾清芷3人敏锐地睁开眼，坐起身。听声音像是前厅来了客人投诉。哭什么哭？各位还当是贵人府上，你们的主子犯了事，早就人头落地，你们被发卖了出来，能保住性命就不错了，还想着吃好睡好，不给吃饱。嘿嘿，各位也不看看如今是什么世道，能有口吃食就不错了，还想着吃饱，做什么美梦呢？告诉你们啊，也就是咱们南阳郡太平，还能让那些大户人家挑选挑选，等到挑选剩下的，你们男的给我去采矿石，女的全都给我进窑子。哎呦，爷，这位大爷，你小点声啊，咱们客栈还有其他客人呢，吵醒了其他客人不好不是？我管这做甚？哼，他们嫌吵来问问我手上的鞭子同不同意。没素质。店小二，别啰嗦，开间房。至于这些人贱命一条，让他们窝在院子里就成。明天还不知道能不能卖出去呢，真是晦气。空旷的后院立马站满了人，男女老少估摸7、80人。甩着鞭子的汉子像拉牲口一样的拉他们，拉的那些孩童站立不稳，摔倒在地。汉子手上的鞭子立即狠狠地抽了上去。娘，嘘，娘不疼。林润润隔着门缝看得清楚，双手死死地抓紧门框，
怕自己于心不忍，冲动地冲出去。正好我们缺人，这批人明日要卖，我去和他们谈。卖他们正好。眼前这群人听说是主家犯了事才流落出来发卖的，说不定有会算数和识字的。各位，我们正好需要仆人，不知他们是何价位？别想了，你付不起。林安听到后暴脾气上来，抬腿就要出去，说道：想想那些商家卖货的话术，故意惹恼人，让人花大价钱买东西。林安立即反应过来，兄台不说价位，如何知道我付不起？这些人可不是普通的下人，他们男的识文断字，是铺子里算账的一把好手，女的刺绣切生抛药膳，精通的很，这可是留着给南阳郡贵人们先挑的，哼，哪能随便贱卖呢？我愿出高价。不灵卖，不灵卖，别打扰爷几个睡觉，明天还要给贵人们送过去呢，耽误了贵人们的事儿，你们有几条命够赔的？说完，3个汉子砰的一声关上门，兀自睡觉去了。感谢这位义士相助，真是看来我们没那个福气了。其他人微微躬身行了一礼，眼里的光消失，一个挨一个的倚着墙角坐下。听人鸭子的口气，这些人真的蛮适合我们村子的，不过不灵卖也没法子，7、8人还好，7、80人太多了，买不起。4人静默片刻，重新各回各处。算了，人生之事不如意10之8九，哪能事事如意呢？第2日，起得很早的4人在屋子里洗漱好，推开房门走了出去。林润润4人悄无声息地牵着驴车往早市走去。他们需要的猪油多，必须赶早去早市购买。牵着驴车做掩护，4人先是来到早市，将南阳郡城里所有能买的猪板油购买一空。姐，我们买些猪肉回去吧，我想吃酱肉大包子。那多买些，回家了做酱肉包子。耶，尤姐真是太好了！转身去买了一大块五花肉。哼，也就在要吃的时候，尤姐才好。他们不差银子，买了7份猪大肠回家做卤味解解馋，又买了5份猪肝、10份猪腰子回家了做爆炒猪肝、香辣腰花。临走的时候，林安又折身回去买了5对猪蹄，他还想吃软烂烂的白玉蹄花。这4人一路逛一路买，买逛逛，很是惬意。一路又买了豆腐、豆浆、豆腐脑、油条、糕点、糖球。眼看日头上升，4人收了逛街的心思，赶往招工的地点。林安已经来了第2趟，对于招工市场还是比较熟悉的，只是和上次不同的是，上次只要能干活的苦力，稍稍观察一下就成，而这次需要识字会算账的，则需要问了一圈下来，没有一个识字的。古代读书是稀缺资源，识字的只能是少数人，看来是真的。没办法，只能等明早再来碰碰运气了。4人转而去脂粉铺子看香皂，细细看了一遍后，连林安、林泉心中也有了底。同样是手工香皂，这些还没有以往姐姐在家时制作的好看。返程回客栈的车厢里，林安也钻了进来。姐，香皂品种好单一啊，我们都造几种不一样的，好打开市场。花香不难，倒是药草我们怕是不行。看来不光识字算术是稀缺资源，辨别草药更是稀缺中的稀缺啊。他们此行大概率要无功而返了。驴车慢悠悠地走在南阳郡的街道上，还未到客栈，便听到那边传来的打骂声。哎呦，这位爷，你行行好，再这样骂下去，小的这客栈还有谁敢进来投诉啊？滚！再帮这些贱人说话，爷手上的鞭子就不客气了。他是帮这群奴才说话吗？他明明是担心店里生意啊！呸！真是晦气，竟然一个都没被挑上。店小二暗戳戳的想，你没卖出去，赚不到银子，也别砸他们客栈的饭碗呢。越想越气的店小二看到顾清止一行人回来，客官回来了，快里面请。顾清止、林润润4人绕过抱头躲避鞭子的人群，边看边往屋子里走去。这群人没有一点反抗的举动，他们单单指望别人救是不行的。原本接手了这批人，以为能大赚一笔，不会砸手上吧？怎么会一个都没被挑上？这不可能啊！实在不行，只能采市场和窑子了。林润润3人却是心里一喜，卖不掉的话，他们不就可以买了吗？顾清止接收到3人殷切的目光，在3人欣喜的注视下，长腿跨出。大哥、二哥，打清楚原因来了。老三，快说什么原因？林润润、林安、林泉眼底的喜悦消失，提着心听着。听刘管事的意思是，一是他们主家不缺人手，不想养太多闲人。咋个是闲人嘞？这些人个个有一技之长，还听话，才不是那些院子里的刁奴。哎呀，老二你别急，听老三怎么说。二哥，我也是这样说的呀。
但是正因为他们有一技之长才坏事儿。管家说做生意、管项目、接生、包药膳，这哪样不重要？对呀，都很重要啊，就是重要才坏事儿。那些主母、姨娘、长房、二房谁敢讲？谁手上不要几个信得过的人？怎么可能把如此重要的位子安插给外面买来的人来？他们根本就信不过。糟了，大哥，咱们这是砸手里了。早知道就不贪心了，这继续抓那些逃难人群中的漂亮娘们该多好，那样的货色卖进窑子比这些值钱多了。不过我临走的时候，那刘管事的让我别急，说等到半夜再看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刘管事特意吩咐了，让咱们别急，等着。刘管事说啊，咱们这些人中有些人入了他们主家的眼，这是大白天的人多眼杂，等入了夜，他们自然会带着银子过来的，让咱们等着发财吧。好，不错不错，过了今夜再说。同时又吩咐店小二：哎，快去，准备些吃的给他们，尤其是那几个有姿色的娘们，给个包裹面饼子。前后截然不同的态度让店小二愣在原地，反应过来后连连应声。被点名能吃包谷面饼子的几个女子，非但没有欣喜，反而哭声更大。院落里的压抑低沉气息随着夜晚的来临加重。吃完晚饭，打好地铺，四人早早地躺下歇息。他们不是官员，更无权无势无钱，哪怕同情不忍，单单只有他们4人也没办法。睡吧，晚上估计还有的闹，到时肯定是睡不成的。知道，你们也睡，待会儿怕是都睡不好。几人心里有了准备，夜晚会吵闹，但是没想到吵闹会升级成动手。傍晚看他们的样子，像是认命了一样，怎么反抗的如此激烈？林安、林润润也想不通。滚开！早卖晚卖都是卖，你们还以为你们有挑的权利？哼！再不松手，全部打死！爷，各位爷，要买我吧，他才6岁呀！我也可以，别带走我的孩子，至此何辜啊！怪就怪投生成你们的孩子，怪就怪你们跟错了主子。你们要是咱们刘府的人，如今不就吃香的喝辣的？松手，带你们走！切，也不看看自己什么货色。小怎么了？我们也就好这一口。小爷我好心提醒你们一句，明日打早来西面偏门处替他们收尸。幸运的话，人还有口气在。记住，是刘府西面的偏门，别处有人把守，讨打没事，别害哥几个挨罚才是正经的。哎，你和他们说这些有啥用啊？明日他们自己还不知道被卖到哪儿去了呢。收尸，哼，收了有埋的地方。走了，别和他们啰嗦了。各位爷慢走，下次有好货色呀，我们首先给刘府留着啊。这南阳郡外面的流民多，我们明日发卖了这些人，就去挑好的给几位送去啊。不是人，姐。林润润抬眼望向门外，朝2个弟弟点了点头。3人朝贴着墙壁听声响的顾清芷看去。那4个睡得沉，手上必定有些银子在，其中的女子定能卖个好价钱，这2个小子也能卖进刘府，迷言好哟。 3人立即明白，这是那3个汉子的谈话声，竟然还将心思动到他们头上了。这3人无本买卖做习惯了，刚好今夜让他们体会一把啥叫黑吃黑。林润润从没像现在这样希望一个人死。律法没有律法的地方，就按照没律法的方式来。你们俩照顾好你姐。拿起地上的长刀，悄无声息地打开房门走了出去。林润润、林安、林全3人自然不干，他们不能放任顾清芷一个人去对付3人。刚打开门，就见顾清芷在割院落中的几个强壮之人手上的麻绳。林安手脚极快地递上10几把长刀，顾清芷转身，眼神示意林安、林全2人不用跟上，保护好林润润即可。见顾清芷不是孤军奋战，且带的人还是身强力壮的汉子，林安、林全自然也不是非去不可了。屋子里响起打斗惨叫声，在寂静的夜里格外突兀瘆人。可再凄惨的叫声，在南阳郡的深夜，既引不来官兵，更引不来看热闹的人们。哎呦，疼！快放了哥仨！你知道哥几个是谁吗？你们敢动我们的人，当心哥几个让你们死无全尸！顾清芷手上的长刀毫不停留地在说话的汉子大腿上划了一刀。放了我！你小那几个人不用付银子了，送你们，你们拿走。拿东西堵住他们的嘴。是。绑好，你们派人将他们3人守住，天一亮再做处置。恩人放心，断不会让他们逃脱。我们要去救那些孩子，你们谁愿意去？我愿意去。我要去。带我去。最终挑选出12个机灵、身手灵活的青壮年，外加林润润3人一起准备出发。你们4人一组，负责扔点燃的火球，扔完就跑，不要正面对场，知道吧？哦，知道。只扔东南北3面，西面不要扔，让刘府的人全部耗在救火上面，无暇顾及其他的，听明白了吗？听明白了。火势正旺的时候，你们全部到西面的侧门来接应，记住，是西面的侧门。接到孩子们不要停留，直接回到客栈。你们不用管我们，你们到客栈后，
带上那3个人，找个僻静的地方处置了，然后全部去北面城门等我们会合。天一亮，城门打开就出城。说是没等到我们，你们直接出去，以后是进深山还是做流民，看各自的选择了。任放心，我们一定等你们。林润润、林安、林泉从屋子里出来，手上抱着足球大小的布球。林泉将布球分发给12人，又递上火折子，说明这里面掺了助燃的东西，待会儿你们点燃后就往刘府里扔，记得挑屋子扔。知道。虽然不知道助燃的东西是什么，但唯有这些东西才能让他们救出他们的孩子。出发！不好了，不好了，走水了，走水了，快救火呀！曹良坊走水了，快来人救火啊！柴房也走水了，赶快到这边来，快打水来救火！刘府里东南北3面乱作一团，顾清芷高大的身躯轻松地跳上围墙。现在刘府乱作一团，越乱的时候，你俩越要沉着冷静。要是被人发现生面孔，别慌乱，只往刘老爷身上推，知道不？知道。走，让这个刘老爷过了今夜，再也没工夫祸别人。好。李安想到招工地方那些人说的，别看刘府又抠又坏，但富得流油。我去厨房和粮仓。我去库房。你跟着我，别乱跑。好，我们去救那些孩子。主屋灯火通明，怕是都在寻欢作乐。我们先去主屋。好。李安一路小跑，来到东南角的厨房，见四下无人，打开厨房门，侧身溜了进去。粗陶碗、杯、碟、盘子收，菜刀、剪刀、水缸、坛子收，新鲜蔬菜、瓜果、各种干菜、应季野菜收。厨房另一侧是堆放粮食的地方，玉米粒堆放了30麻袋收，玉米面20麻袋收，红豆、黄豆、绿豆各5麻袋收，芝麻、花生各3麻袋收。最后最多的是黑面，足足50麻袋收。那边林泉也很快找到库房，手一挥，将门上的铁锁收进空间。林泉闪身进了仓库，看到的是堆得高高的布匹。林泉伸手一挥，收进空间。绫罗绸缎的旁边则是皮料，各种削制好的皮料。林泉一股脑全部收进空间，一张不剩。库房里的东西在疯狂消失，而主屋内灯火通明，纸醉金迷。刘老爷，您这一批货很有眼光的，细皮嫩肉，好得很，美得很。嘿嘿，谁说不是呢？这刘老爷可是咱们之中的翘楚，眼光独到啊！要我说，还是刘老爷会玩，不然咋就他能挑到这些好货色呀？别的不说，冲刘老爷这份大气，本公子敬你一杯。今晚大家伙一起好好享受享受。哎呀，大家有福同享嘛！老爷我就喜欢这些啊！看着他们有活力的样子，觉得我也充满了活力。刘老爷，府上似乎走水了，您不需要去坐镇指挥下人灭火？我刘府家大业大，少几座屋子算什么？今日任何事都不能打扰老爷我的雅兴。我说错话了，自罚一杯。来，咱们这里面钱公子最大，由钱公子先挑选。哎，钱公子快选，我等都等不及要享受了。还有刘老爷啊，今晚大家不醉不归，一定要尽兴才是。大家各自挑选趁手的工具吧。后窗墙角下，林润润听着里面龌龊不堪的话语，内心焦急。想不到刘老爷不是一人，他竟然在宴客。老爷，你快出来看看呐！打出去！他身旁的刘管事一挥手，两旁的小厮跟了出去。老爷，火势越来越大了，好几处都烧着了，救火来不及了。您看，看什么看？养你们这些人是来做什么的？就是为了老爷分忧的。如今老爷好不容易享受一回，扰了老爷的雅兴，你们有几颗脑袋呀？刘管事，火实在太大了，再不安排人救的话，咱们屋子都怕是要受牵连呀。老爷说了，几间屋子还是损失得起的。咱们刘府家大业大，不就烧了几间柴房吗？刘管事，现在不止几间柴房了，东面、南面、北面。得了，你就说有无人伤亡吧。暂时还没听说。哎，我说你们真是榆木疙瘩脑袋，又没烧着你们急什么？再说了，烧的几间屋子，老爷都不心疼，要你心疼啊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？一而再的来打断老爷的好事儿，当心回头老爷剥了你的皮。那人抿了抿嘴角，欲言又止，然后退了回去。刘管事带着小厮气哄哄的返回。老爷，大发走了，您继续啊。润，那个火球还有没有？这些人不见棺材不掉泪，火烧不到他们身上，他们是不会在意的。还能做？拳头大小就成。空间里有汽油，有布料，他忙做了5、6个出来。顾清芷接过，将从客栈那3个汉子身上搜出来的粉末全部倒进了6个布球中。给。林润润递上打火机，
顾清芷一手拎着浇了汽油的布球，一手按着打火机，点燃一个扔进去一个，点燃一个扔进去一个。屋子里窗幔垂底，进了汽油的火球一沾上，立马烧了起来。有手脚快的小厮马上将盆里洗手的水泼了上去，但火势不减反增。屋子里的宾客都是喝了酒的，加上米烟更加晕乎。而那些跪在门边缘中间处的孩子们，反而是其中最清醒的。他们中年纪稍长的立马反应过来，噌的一下站起，一手拉一个，转身往门外冲去。快，别让他们跑了！那些孩子刚奔出大门，正不知往哪边跑时，过来，来这边！他们认得他。20多个孩童撒开腿往林润润处奔去。林润润往回跑的路上，看到不远处伸长脖子嘶叫的马匹往他们这边奔来，是那些来参加宴请富商的坐骑，被火惊了，在刘府里到处乱跑，也没有仆人来管。林润润毫不犹豫地将他们全部收进了空间，方才往西面侧门跑去。你们带着他们往回赶，回客栈。12个青壮年汉子热泪盈眶，重重地点头。他们背起扛起年岁小的孩童，搀扶着年岁大的孩子，脚步快而不乱地往客栈撒去。那边林安、林泉收好东西，立马往回赶。4人在约好的巷口集合，对视一眼，确定彼此无碍。回。而此时的刘府被下人小厮们拖出来的刘老爷、钱公子以及富商们惊魂未定。回府，快牵我的马来，本公子要回府。回各位爷，各位的马匹没了。什么叫没了？好端端的还能消失不成？确实无端消失了。老爷不好了！不就是几间屋子吗？老爷我好得很。厨房、存放粮食的屋子、库房里面的东西全都没了。瞎说，什么这东西全都没了？就是粮食、布匹、布料，各种摆件通通都不见了。就连杯碗筷碟、水缸坛子这些也全都消失不见了。是大厨房还是小厨房？2个厨房所有东西都没了。听到他们存储的粮食布匹全没了，刘管事跌坐在地。快去追那些人，我要他们死，抓回来一个都不能活。深夜，月亮如水，顾清芷、林润润一刻不敢耽误，赶回客栈。见到顾清芷、林润润4人到了，后院里的众人边抹眼泪。哎呀，谢谢恩人，救命之恩，当牛做马为报啊！此地危险，不宜久留。刘府的人最迟1个时辰会赶到，你们中挑几个胆大心细的汉子，将屋里绑着的3人带到僻静处处置干净了，余下的人混入灾民中，等天亮城门打开，快速出城。恩人，那你们北门城门20里处有一处山林，若是各位愿意给我们回村的种地，可在那里等着；若是不愿，出了城门各奔东西即可。好，我们一定等恩人。说完，大家不再停留。这些人我数过，总共有78个人。要是全部跟我们回青林村，以后咱们村子就不怕任何人来闹事抢东西了。加上这些人70-80人，咱们村子差不多200号人，大山村也不过200-300号人，旁边的村落最多也才400号人。只要我们不想去攻打抢别人东西，哪怕他们整村出动来我们这儿抢也不怕。易守难攻嘛，回去了先把围墙建好，粮食备足，人员训练好，生意一点点做起来，别的村子敢抢他们的东西，直接打得他们满地找牙。粮食够不？姐，一看就是你还没看过空间。从刘府救人到出来一路奔波，你说我哪有空闲看空间？姐，你不用操心粮食，你知道我在刘府收了多少粮食吗？2个仓库，单黑面就50麻袋，还有玉米粒、绿米面、黄豆等等。我想好了，那些大米白面留着我们自己家吃，黑面、玉米粒、小米这些粗粮就让他们凭劳动获取就好了。哥收了粮，我收了好多布匹，有麻布、粗布，还有好料子。我也想过了，麻布像之前一样免费分发给他们做2身衣裳，粗布呢则是凭劳动获取。至于好料子，留着给姐你做衣裳啊，还有皮料，狐狸野兔毛皮等留着我们一家人做雪帽、大长袄夹、皮靴之类的。寻常的如羊皮料，则给出门做生意的人做大长袄夹。林润润、林安点了点头，认可。驴车速度渐渐慢了下来，直至停稳。到天亮还有会儿时间，你们先睡一会儿。刘府的人会不会找来啊？他们找来不会那么快的。我们把主屋烧了，刘老爷他们一群人自顾不暇，马匹也被我收了进来。他们要救人，要凑齐人，还要找马，哪一样都要耗费时间。等准备好来抓人，先去的也是客栈。等从客栈出来找我们，哪有那么容易？干得漂亮！我们每个人都换套衣裳，改变发型和配饰，最好脸上再涂抹一些东西。行。有车厢在，又有空间，换起衣服、弄发型和弄个妆容，对于4人来说很容易。城门一打开，驴车混在出城的人群车辆中，很是轻松地通过。有了驴车，4人到约定的山林时，还未见一人。林润润、林安、林泉3人
在车厢里休息。顾清芷守在路边树木草丛中等候。要不要拿些玉米面放在车厢里面？待会儿他们若是跟我们一道回村子，路上有吃的。唉，他们不光没吃的，熬粥的铁锅也没有。即使我们拿出铁锅，7、80人的碗筷也是一项大问题。拿做好的山芋干出来吧，那东西晒干后体积小，吃起来管饱又不占地，也无需生火，拿在手上就能吃，在路上节省时间了。好姐，你是不是早就想到这种情况了？我们有空间，但有外人在的情况下，总不能从空间拿东西出来吧？人嘛，总得居安思危不是？等回村子了，我也来做山芋干。这山芋干就相当于古代的干粮，出门做生意、赶路啥的吃起来方便。三人在车厢里聊了会儿，又发散思维的想了几样适合做干粮带在路上吃的食物。正聊着天，就听到隐隐约约传来的争吵声。你们这些人怎么能忘恩负义？我一片好意，你们非但不报恩，怎么还强抢？放手！再不放手，当心我们不客气了。啊，老头子，本来看在你替我们治病的份上，不想要你性命。你要是再不识好歹，就别想活着出去了。三人听到对话中的重点，对视一眼，林泉忙吹了声铁哨示警，通知顾清芷的同时，也防止山坡上的两人对那个老者下手。听到铁哨声，山上的2名汉子果然被吸引了目光，看了过来。今日真是走了狗屎运呀，竟然还能碰到驴车。老大，还是2头驴拉的车子，有了这辆车，你我兄弟2人再也不用靠双腿走路了。岂止是不用走路，饿了还能卖了，或者宰了吃肉。两人不再和老者纠缠，狠狠地一把拽下老者背后的竹篓，将老者一脚踹下山坡后，嘿嘿笑着朝驴车跑来。哟呵，还有一位娇滴滴的小娘子，今天真是撞了大运了。小娘子别怕，也疼你。找死！待会儿还不知道是谁疼呢。握紧手上长刀的林泉、林安还没有来得及出手，拎着长刀赶来的顾清芷一身力气，利落果断的一刀一个，顿时2人睁着眼睛，不可置信的惊恐倒下。林润润3人瞧都没瞧一眼，往那边滚落山涧的老者跑去。姐，他晕了，你们把他扶我背上，我背他过去。林安、林泉7手8脚的将昏迷中的老者扶到顾清芷背后，往驴车走去。将人放在车架上半坐着，又喂了些空间的泉水。没一会儿，老者悠悠转醒。是你们救了我。秉着做好事要让人知道理念的林家姐弟忙不迭的点头。老人家，你是大夫还是上山采药的农户啊？你2个人为啥要抢你的东西啊？气死我了！我路过南阳郡，见这2个人的家人身体不适，将随身携带的草药送给了他们。见他们一家人饿得可怜，又将身上的食物给了他们填饱肚子。他们央求我施舍一些银子，我想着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，提出带他们来山上认识几味草药。等我离开此地，他们也有个挣钱的营生。没想到，白脸越说越委屈，眼眶逐渐湿润。啊，还是多愁善感的性子啊！能活这么大也不容易啊！啊，你这一路是怎么过来的？我和你们说，我出来带的银子虽然不多，但是我有本事。我到处采药材，路过城池，就进去随便找家药铺、医馆卖掉换银子，一路采药一路行医救人。人嘛，只要有本事，那就在哪都不会饿死。瞧瞧老头子我，非但没有饿死，还能有银子救济别人，厉害不？这个本事值钱，加上本事过硬，能辨别草药，也知晓草药行情，所以才能在外面游历，游刃有余。你是不是有什么杀手锏啊？类似于保命的独门绝技？就像刚才这2人情况，我们没来的话，其实你也不会有事。你能将他们2个人灭掉，或者保护自家性命无忧，我说的对不对啊？李安话音刚落，白脸傲娇的表情凝住，顿时垂头丧气，变得蔫蔫的。李安极为没有眼力劲儿的继续问道：“老人家，你能不能教我如何保命？我可羡慕了。不瞒您说，我一直觉得兵不血刃才是最厉害的。”白脸哼哧哼哧了半晌，决定实话实说：“不，事实上，若不是你们，我可能已经死翘翘了。老人家，你是不是谦虚啊？”白脸深深的吸气，没有眼力劲儿的人真是太讨厌了，哪怕是救命恩人也不行。没有谦虚，还有件事想请你们帮忙。老人家您说，能不能送我去南阳郡啊？他浑身疼，是摔疼的。他试过了，没有伤到骨头，应该是扯到筋了。老人家，我们如今的情况回南阳郡有些危险，您只能回南阳郡吗？只要有处休养的地方就成。我这一把骨头，估计要休养个7、8来天吧。你们往北走吗？那能不能带上我？看路上有不愿意收留的农户，要不您和我们一起回村子，怎么样？啊，老人家，我们原本就是村子上的农户，您到我们村子上休养，我们供应您吃喝。至于回报，我们村子后面有连绵不绝的山脉，你教我们采药行不行？还有这么好的事情，哎呀，那真是太幸运了。行，当然行，
别老人家的喊我，我叫白脸，我这头发是少年白，看起来老，其实我只有47。老了，不服老不行啊。白神医，喊白大夫就行。三人喜出望外，看向白脸的眼神如获至宝一般，这人简直就是个意外之喜呀！不就采药吗？我家族里每个人都会，怎么这3人看到我的样子，像是看到稀世珍宝一样？那边顾清直等到了人，78个，一个不少，全部过来了。恩人，您说接下来怎么走，我们全听您的。现在天也大亮，刘府的仆人和打手在城里找不到我们，想必会转换思路，沿着东南西北城门追人。而大家昨天晚上都没有休息，担惊受怕加上赶路，所以我的意见是，现在大家原地休整，等天黑关城门之后再赶路。那关城门之后，要是遇到刘府的人，刘府昨夜损失惨重，必定要先顾及府上，派出来的人手有限，而追不到人，那些人要赶在城门关之前恢复复命。对啊，爹，我们怕刘府的人，但是刘府那些下人不也怕外面的流民吗？他们出来后，尤其是夜晚碰上了流民，谁生谁死还未可知呢。听恩人的。恩人怎么说，我们怎么做。大家先休息吧，每家每户看看还有谁有力气，去山上找些吃的。好，现在野菜多，多采些回来吃。说不定还能找到一些野果呢。老的小的在树林草地上随意坐下躺下，年轻的妇人和汉子们则拿着木棍往山上找去。顾清直扫了一眼，并未开口。孙老爹朝顾清直拱手，示意旁边说话。我知道恩人心善，只是我们人数众多，会不会给恩人家造成负担呢？不会，我们村土地多，事情多，你们去了无论耕种还是做别的活，养活你们自身不成问题。谢谢恩人了。先别道谢，还有一事先说明为好。孙老爹怔怔地抬头，只见顾清直说的是卖身契的事儿，脸上不悲反喜，正好他们之前当下人当习惯了。这不是问题，我们听主子的。两人商议定了，孙老爹回去一说，每个人和孙老爹之前一样，都是如释重负的神情。他们真的不适合独自生存。感觉我们这群人有些恩将仇报，毕竟种田种地不会，上山打猎也不会，跟着恩人能为他们做什么呀？是有点。林润润3人见留住白脸，那7、80人又一个不少的留下来了，心里乐开了花。按之前那3个人讲的话，他们是大户人家出来的，我们原本也不指望他们种田种地厉害，现在好了，可以让他们上山采药。他们中有几个识文断字会算账的，身强力壮的跟着车队外出运送货物，年龄大的教村子里的娃娃识字算账，手巧的妇人在厂房制作香皂，余下的上山采药。春秋2季有他们的加入，抢收应该来得及了。人还没到家，这3人已经要将我们干的活安排得明明白白了。至于他，不用想，肯定是负责带人上山采药的那个。累的、困的、伤的，老的、小的、少的，团团半躺半坐睡着了。至于顾清直，警惕地站在路旁茂盛的草丛中观察情况，一直到夕阳西下，天地间被夜色笼罩，先后醒来的人悬着的心半放下。来，这是煮熟晒干的粮食，你们先吃了垫补肚子，待会儿好有力气走路。7、80人面面相觑，还有干粮给他们吃。孩童们听到有食物，欢呼声跑了过去，双眼亮晶晶的安静等候。林润润给孩童每人抓了一大把，林安、林泉给汉子和妇人们每人双份，一旁的白脸也分到了双份。之前只嚼了些野菜垫补肚子的人，吃管饱的山芋干时恨不得一口吞下。别看干的时候不是太好吃，这食物新鲜的时候可好吃了，烤着吃更是软糯香甜。这已经很好吃了。月亮缓缓升起，洒落一地清辉。填饱肚子又睡好觉的众人开始了夜间赶路。一行人终于在第4天的早上回到了青林村。谢天谢地，主子夫人你们总算平安回来了。快，秀儿姐，你去找周婶子、杨婶子、郑姐他们来帮忙，在村里聚餐的地方整7、80人的吃食出来，做些汤汤水水的面食，喊周婶子、杨婶子一起过来领食材。这些人赶了一晚上的路，吃完了好睡觉补充体力。好，夫人，我知晓了。见李秀跑远，林泉开始从空间搬食物出来。等李秀喊了人返回，看着堆了一地的食材，终于明白安主子和夫人为啥要让他去喊人了。他们之中好多人受了伤，之前好些天没吃饱过，又赶了好几天的路，做些有油水有营养的。夫人放心好了，我们有经验。我们就不过去和他们一同吃了，你们负责做好他们今日的吃食，待明天他们缓过来后，就交由他们自己做。今日辛苦各位婶子了。没事，做顿饭有啥子要紧？
全主子太客气了。我看他们受的伤严重的，要是明天还没缓过来，我多烧几顿饭也没啥子要紧的。明日看情况。回到了家，林安、林泉当然不会再和其他人一起吃了，他们要吃姐姐烧的饭菜。顾大哥，你不觉得苦吗？还好，走路不累，也能吃饱。是能吃饱，但是吃饱的区别也很大呀。还有，走路不累。哎，哥，你和顾大哥的累啊，不是一个概念，知足吧。昨晚赶了一夜的路，快来吃。我一定要睡个3天3夜，你们都别喊我。我也要睡会儿，太困了。你等会儿睡吗？刚见孙子时，洪大叔说有事要找我，我去看一看，顺带将这批新来的村民划分住处，分派活计。你好好睡一觉，村子里的事不用担心，我会安排好的。风卷残云的吃完饭，林润润、林安、林泉回屋蒙头大睡。顾清芷收完碗筷，洗干净后，抬脚往后山走去。主子，你看怎么样？全都按照你说的建的，没弄错吧？没见错。按照夫人的要求，建造了5间青砖瓦房。第1间熬制猪油，第2间准备原料，第3间制作，第4间屋子是夫人说的，说是那啥脱模的屋子，第5间就是库房了，还围了一个大大的院子，院子里的水井也打好了，用于淘洗草木灰，差不多今天下午就能完工。盖屋子的徐天等人见顾清芷回来了，高兴地围了上来。哎，主子，夫人啥时候来看看啊？真的能做香皂吗？我听说1块香皂2两银子嘞，是真的要2两银子吗？去，夫人他们才回来，正累着。等过几天休息好了不就知道了。又没有短了你们的吃喝，1个2个也不体谅一下主子夫人外出辛苦。我们还不是好奇吗？对呀，2两银子1块的香皂，不能吃不能喝，我想见见长什么样子。洪大叔，你说那些贵人真的会买这些玩意儿吗？好好称呼，什么叫玩意儿啊？我错了，是香皂。会。得到肯定的答复，盖屋子的人顿时欢呼起来。太好了，他们又有了一项挣银子的营生。对了，主子，明日要不要开始建设你们的主屋？新来了79人，明日该用作村子里聚餐的5间屋子，先要做他们的临时住所，然后再盖主屋，以及你们各自的屋子。好。一觉睡到下午2、3点的林安、林泉觉得熬了大半夜后，终于补回来了点。姐，快出来吃西瓜，再不出来西瓜先没了啊！你小点声，让姐姐多睡会儿。西瓜放在空间堂屋的桌子上，留着醒来吃也没事。屋子里的林润润其实早就醒来了，她正在清点空间里的东西。起身简单洗漱后，她往门外走去。姐，快来吃啊！林润润是真的有些渴了，天热好几天没吃，又有些馋。我才知道粮食如此充足，你们2个好厉害啊！那是啊，你也不看看我睡觉有多快。顾清芷巡查完村子里的事项，回来便看到宁静的画面。顾大哥回来了，快，我再切1个西瓜。不用，我是润润剩下的。他说的理所当然，林润润脸上却爆炸般的红。西瓜多不用节省，再切1个，吃不完的放空间存着也不会坏。姐，你不是老说不得浪费吗？你又吃不完，那顾大哥吃了有啥要紧的？好了，我决定以后临安的菜1碗菜2瓢盐。润润，西瓜难得，浪费了不好。林润润只觉得周边气温升高了许多，他只得转移话题。你去看了，盖房子的进度如何？顾清芷简洁地复述了一遍。香皂厂房今日能盖好。润润，你准备什么时候开始？明天就开始。待会儿我去吃饭的地方看看，挑几个合适的妇人，明日上午将香皂厂房收拾出来。快的话，明日下午就能开工了。这么急？太赶了，你会不会累着？林润润直接摇头，双眼亮晶晶的，全是期待。我们先去做一批运去安阳城南阳郡试试，然后再顺道带回猪板油熬制成猪油，这样来回不放空，省时省力。猪油渣是个好东西，我们怎么处理啊？我们买了猪肉、猪蹄、猪下水，也不缺油水。猪油渣呢，我们吃不吃无所谓，让给村民吧。我们家呢就不蒸了。林润润没意见。不过如何分呢？村子里面如今近200号人，有1、20家了吧？按家还是按人口分呢？林安也犯了难，貌似按哪种分配方式都不合适。每次将猪油渣分为大小一致的几份，然后家家户户按照次序可以用公分换取。人数多的人家挣的公分多，能换取的多；人数少的人家换的少，但是人少，每个人吃的也多。你们说这样的方式行不？林润润只觉得有顾清芷在的地方，他的脑子可以休息了。以往和2个弟弟在一起时，总需要他拿主意。林安、林泉对这个分配方式很满意。猪油渣在大宁朝属于金贵的食物，自然不可能免费发放。最后决定用15个公分换1份。商议定了，林润润起身前往新来的人员吃饭的地方，开始挑香皂厂的员工。听到给香皂厂挑选人，李大娘、周婶子、杨婶子等一大群人激动得热血沸腾。
夫人，我吃苦耐劳，一定会好好干的。夫人，我干活麻利，做得又快又好。夫人，我力气大，能搬柴火，还能扛货。见做饭的妇人们个个努力的争取，落落大方，没有丝毫惧怕和拘谨。新来的人们呆住了，他们能这样轻松惬意的和夫人说话吗？你们呢？谁干活细致？林瑞瑞笑容和煦地问向新来的妇人们。新来人员中的吴嫂子壮着胆子说道：我之前做绣活的，干活应当算是细致吧。你这拿绣花针的手还不算细致的话，那我们这些拿铁锹锄头的手算什么啦？对呀，我们和你一比呀，简直要操到地底下去了。经过两人一打趣，气氛顿时轻松愉悦起来。我原是伺候药草的，干活也属实细致。夫人看我行吗？有了两人开头，队伍中其他的夫人姑娘都壮着胆子介绍了一遍自己。我是负责熬药膳的，对药材熟悉。我是针线活计上的。听完后，林润润心里有了数。顾清芷不动声色地记下各自擅长的事项。林润润点了12个人，有老有少，有之前的也有新来的。被选中的人高兴地欢呼，没被选中的人则神色低落。见状，林润润将明日可以用工分换取猪油渣的事项一并宣布了，顿时引来所有人的追问。夫人，真的可以换猪油渣？我没听错吧？只要15个工分，那明天是不是就能吃上猪油渣了？别急，家家户户按照排序换购，这批要是不够的话，要等到下批的。安主子，我们知晓的。实在没想到，在这乱世中，他们不光吃上了蛋，还有可能吃上满是油水的猪油渣。第二日天蒙蒙亮，林润润开始讲解做香皂的步骤。制作香皂最主要的原料之一就是猪油，熬制猪板油你们是会的吗？会，虽然吃的少，躲兵乱之前我家也是吃过几次猪肉的，也熬过2、3次猪油，那气味老香了。之前村子里一起吃饭，我负责熬鸡油，应该和熬猪油差不多吧？差不多。待会儿我先做一遍，你们仔细看，记在心里以后就按照这步骤来。好，我一定有心记，夫人放心。第二重要的是碱，这个很关键，直接决定成败。听到很重要，众人忙竖起耳朵认真听，大气不敢喘，生怕漏听了1、2样。我们要先制作碱，制作碱倒是不难。你们看到院子里堆放的干稻草没？所有人忙点头。以后可以用稻草熬制猪板油，但今天是来不及了。待会儿你们把稻草烧成灰，放在木盆中，从水井打水进去泡着，拿几块干净的多层纱布放在干净的木桶上，将木盆中的草木灰水一遍遍的淋进木桶中，一定要过滤干净了，知道吗？木桶里过滤干净的就是碱水了，很是重要。对面的2排妇人听到很重要，忙点头。夫人，这稻草这么重要，要是被别人知道了，以后不卖给洪大叔了咋办呀？还有拿阿乔涨价咋办呀？当然不能让别人知道。没事，咱们村子虽然种不成水稻，但是能种蚕豆呀。蚕豆也可以？是蚕豆的壳，倒是放在太阳下暴晒彻底干透后，方法和刚才的干稻草一样，不光蚕豆壳，带有清香的果树烧灰滤水也是可以的。不过咱们这的果树有别的用处，砍伐不值当，先用稻草灰，等蚕豆长成转成蚕豆壳，等9月份买一批果树苗回来，给村子里以及各处种上果树，以后修剪的枝丫就能拿来咱们的香皂坊做碱水了。原本正在担心稻草不够用的众多妇人，在听到稻草不是唯一来源后，心定了下来。加减搅拌这个步骤，前者是个经验活，后者则是个技术外加力气活。林润润觉得口头讲没用，这个要实际演示才行。今天第1天制作香皂，众人主要看林润润示范。当充分搅拌均匀的皂液倒入长条的木质模具中，等待皂化。这就做好了吗？哎呦，乖乖，1块2两银子，这得多少银子呀？外面铺子卖2两银子1块，但铺子也是要挣银子的，所以我们这儿卖不到2两。林润润心里默默比了个赞，这吴嫂子是个有见识的。那是应当的，铺子要银子买，还要请掌柜的和伙计，哪能不挣银子帮我们卖呀？只是这样的话，咱们这一次香皂大概能卖多少银子1块呀？我不是太清楚，我乱说的。没事，你说说看，大家伙想听，我也想听，说错了也没事。我娘家哥哥开了个杂货铺子，我之前听过他说了一嘴，他说饭馆利润大，一份菜品至少能挣一番，但是铺子里的成品则挣不了那么多。像姨子他们卖2两银子1块，拿货价在1两5钱，这还是好的，因为姨子量少，而富贵人家及官宦人家要的多，有时候要靠抢才行，所以大部分时候在1两6钱。哥哥总抱怨银子垫了进去，日子难过，他就将每月的月钱省下一些贴补哥哥。原本以为哥哥一家子很感激他的，结果他落了难被发卖，
哥哥避得远远的。哎，那可以卖给你娘家哥哥，他不就不用每次都靠抢了吗？林润润看向神色不对的吴嫂子，不行，你还怕咱们香皂卖不出去吗？越难买到的东西才越值钱，咱们工坊出品的香皂，以后要让整个大宁朝趋之若鹜才行。吴嫂子感激地看向林润润，夫人做的香皂肯定能让大宁朝的商户哄抢。夫人，我们工坊出来的香皂定多少啊？林润润听吴嫂子的话后，心里对于定价已经隐隐有了底，她不想靠低价抢占市场。这种什么都不添加的属于原香型，定1两5千。待会儿做蜂蜜香型，定1两6千。还有蜂蜜香型，怪不得我看屋子里还有蜂蜜嘞。蜂蜜也能做香皂吗？待会儿我们先将蜂蜜过滤，以蜂蜜代替水即可。不光蜂蜜，后面还有药香味、羊奶皂、牛奶皂、桂花、蔷薇、兰花、茉莉等等花香型的，做到人无我有，人有我优。我们定能做出大宁朝最优最好的香皂。很好，人还是要有梦想的，不然和咸鱼有啥区别？10多个人又抓紧时间将蜂蜜用纱布一层一层过滤，过滤时满屋子的清香。看着过滤完剩下的蜂蜡，林润润突然想到，蜂蜡不就是天然的唇膏吗？蜂蜡先别扔，放那我带回去有用。等回去了收在空间里，以后多了熬制成唇膏，卖香皂时候可以顺带卖。周婶子听到吩咐并未多问，将蜂蜡用油纸仔细的包好放在一旁，等到第一天放工时，在林润润边浇边制作的情况下，熬制了2份竹板油，制作出1份原香型，1份蜂蜜香型。等造化好，初步估计能切出100多块香皂，50多块的原香型，1块定价1两5钱，50多块的蜂蜜香型，1块定价是1两6钱。也就是说，在不熟练的情况下，一天最少在150两银子。老天，这才划过不起眼的手艺，换成大宁朝如此挣钱吗？待会儿顾清旨、林安、林全知道了，还不知道多惊讶。工坊里，周婶子在洗锅，第一遍用井水清洗后，并未倒掉，而是用木桶接住，等会儿拎到村子前方空地处，给新来的8、90人熬蔬菜糊糊吃。吴嫂子，这水上面油光发亮的好多油，你待会儿顺带拎回去煮蔬菜糊糊吃，一定可好吃了。他请示过夫人了，夫人说水没事儿，可以带出去。谢谢周婶子了。被发卖以来，才知道想吃到沾油腥的吃食多不容易。哎呦，这有啥子可谢的？给你们是应当的，你们正是需要补充油水的时候，咱们村子家家户户能吃上个鸭蛋鹅蛋做的蛋花汤，时不时还能下河捞点鱼虾打打牙祭。主家说了，等入冬前组队上山打猎，来年就有腊肉熏肉填补一下，哪里还要等到明年？你看欣欣正和夫人称猪油渣呢，我估摸着有2斤半，3两1份，也能有个8份嘞。咱们村子不算主家的话，一共21户人家吧，一天就有8份，那3天不就能换一次了？这油渣喷喷香啊！我之前还以为要个把月才能换一次，3天就能换一次的话，我的老天爷，那不是3、5天就能吃上一顿荤了？这简直不敢想啊！院门处，洪欣欣正在一份一份的称猪油渣，而林润润站在旁边看，一边看一边调整数量。回夫人，一共2斤4两，定个3两一份吗？今日熬了2份猪板油，就有2斤4两。等做熟练后，一天加1倍是不成问题的。那样的话，一天猪油渣能有个5斤左右。定半斤1份吧，毕竟15个公分才能换1份，分量太少，对不起人家干1天半的活。夫人，半斤1份会不会太多了？这可是猪油渣啊，又香又好吃，还油润润的荤菜。太少的话，对于你们来说不划算。这本来就是做香皂剩下的，村子里总共才20多户人家，肉吃不上，油渣能吃上也是极好的。洪欣欣脸上的笑容逐渐扩大，夫人真是人美心善，哪有主家还为下人考虑的呢？等洪欣欣将分量一宣布，人群立即炸了开来。半斤1份，15公分能换半斤油渣，夫人大气。夫人，还有4两也让人换吗？不用，那4两给我，我带回去。晚饭说好了请白大夫吃饭，刚好用猪油渣炖个菜。听林润润说请白大夫吃晚饭，洪欣欣不敢耽搁，收拾好东西，锁上里面以及院子大门，10多人往村子走去。你们平时这样吃？林安摇了摇头，他们平时吃的有时比这丰盛多了。白脸松了口气，感动得热泪盈眶。这么一大桌子的饭菜，怕是他们最高的待客礼仪了。风卷残云的吃完，白脸老脸通红，替自己解释：其实我以往不是，实在是这饭菜太好吃了。那是，我姐做菜的手艺一绝，可好吃了。这手艺放在京城酒楼，那也是数一数二的。啊，白大夫去过京城？京城是我老家，不瞒各位，
京城白氏在大宁朝颇有几分名气，那你怎么会沦落至此啊？你们不知道，这是我们白家的家训。作为医者，盛世行医救人，乱世更是要如此。所以我们家族中人无牵无挂的就各处采草药治病救患，不问因果，不求回报。我一路上采草药救人，原本还非常顺畅的，哪知道遇到了那2个贪心不足的家伙。白大夫，我们这后山连绵起伏，应该有不少草药，你看要不去采个草药？还行。说来奇怪，我身上的伤原本以为要疼个7、8日的，想不到今日已经大好了。你们看村子里有无人愿意和我一同上山采药的？若是有的话，明日我带他们一同前去，有些草药还能教他们如何种植。村子上的人已经说好了，尤其那些孩子，白大夫明日只需要喊上一嗓子，他们就会跟上。白脸嗯了声。白大夫，我有一事请您相帮。你说，能帮的我自然相帮。顾青直转身进了屋子，很快又出来了，手上拿着一包泛黄的油纸。白脸伸手接过，打开纸包，看向里面的粉末状。林润润、林安、林泉大气不敢出，盯着白脸。软烟罗，想不到远离京城的偏僻村子竟然会有这，你们是从何得来的？这药是只有京城有，还是别处都有？应该不止京城有，但是这不是救人的药，而是杀人的刀。名字虽然好听，但是它真杀人不见血，且无迹可查，无色无味，气味不凑近闻也是发现不了的。若是添加在汤药中，根本察觉不到。1次2次身体乏力，3、5日后便呼吸困难，最后呕血而亡。但只以为是病情加重所造成的。京城大户人家内宅勾心斗角，最爱用此药。只是幸好配制此药需要一味特别难得贵重的药引，所以每年所产不多。除了京城富贵人家，其他处应该不多。天色将晚，昏暗的夜色下，顾青芷的神色看得不甚分明。可汉子垂在身侧的宽厚手掌紧紧地握成拳，分明用了大力气。难怪他娘亲当年只是偶感风寒，一向看不惯他们的舅母会关心到请大夫来医治，会亲自熬药，会看着娘亲喝下。京城侯府里的那位侯爷让他娘如同炼狱中，必回娘家永不再见，最终还是不肯放过。可这件事中从头到尾，他娘一个女子何错之有？林润润、林安、林泉垂下眼睑，低着头叹气。原本的发展中，原主选了顾青芷，出钱出力，任劳任怨地扶持顾青礼，自然是没发现柳荷花藏的严实的药粉。顾青芷更是无从得知他娘的死和柳荷花几人有关。剧情在悄悄地更改，柳荷花一家人先是踩着顾红，后踩着原主过上的好日子，以及仗着大将军顾青芷的权势作威作福，终将还回去。这样高明的毒药，你们寻常人发现不了是正常的事儿，别自责。白大夫，是不是被下此毒无法可解，没有预防的法子吗？不然你以为那些后宅夫人们为何一定要有一群信得过的奴仆？像这熬药的事更是重中之重，一般是贴身伺候的嬷嬷丫鬟才能胜任，片刻不敢离开的盯着。还有贴身照顾的人懂医术，精通药草也是非常重要的。顾青芷听到后，目光转向林润润，若有所思。懂医术精通草药便能发现得了？那是，就比如我吧，此毒是无色无味，但是它有淡淡的刺鼻气味，细微的气味差别还是能够闻出来的。再有号脉，病情加重脉象不同，是病是毒怎会不知啊？白大夫，我想和你学医，可以吗？可以。我要是教出一个好医者，是还不得羡慕死家里的其他人呢？我弟怎么想到学医了？是因为担心我？白大夫，我明日也想和你一起上山采药，行吗？行，想去都可以跟着去，我一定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李安看着姐姐弟弟都跟着去了，内心挣扎不已。他天生记植物不行，让他去采药根本是浪费时间。虽然一只羊也是赶，一群羊也是放，对于我来说多少个无所谓。但是你性子委实不适合学医采药啊，你要不要慎重考虑一下？说我不适合就不适合呗，还说得如此含蓄。白脸说完，瞄了一眼一言不发的顾青芷，出声告辞。有自己这个外人在，他们一家人无法说些私密话。顾大哥你放心，我帮你，不管是柳荷花一家人还是那个侯府，定让他们杀人偿命，他们一个也跑不了，你们无需趟这趟浑水。顾大哥，你的敌人就是我们的敌人，此事危险，很可能性命不保，我不想。如果这事发生在我们身上，你帮不帮我们？润润，我帮你们是应当的，反正我是孑然一身，贱命一条，可是你们不同。林润润、林安、林泉齐齐看向顾青芷，没有说话，可眉眼间的坚定已经说明了一切。命哪有什么贵贱呢？侯府不是你们以为那么好对付。比如
例如人手，侯府豢养的家奴最少也有500人。侯府有500，我们也有近200人了，差距不算太大。哎，如今乱世，咱们还能继续招人，也可以加强训练他们。侯府能养500家奴，财力必然雄厚，有权有人有银子，在大宁朝可以说是无法无天。银子我们有，不会比侯府少。将香皂厂的产量、定价、利润详细说了一遍后，现如今我们人手充足，以后汉子们负责外出送货，购买原材料回村，妇人们可以做香皂、制糖这些精细活。农忙时，男女一起播种抢收，粮食不愁。平时养鸡养兔子，采药材，闲时制香皂制糖，做各种挣银子的营生。侯府虽然厉害，但也不是不可撼动。林泉呆住了，没想到香皂比养鸡挣钱多了。顾青芷显然也没有想到，姐有这么多啊！我算过时间，熬一锅猪油大概1个小时。他们又是分工合作，一人负责一个环节，互不相扰。12个人分为2组，2口锅同时熬制猪油。你们说说，在原材料充足的情况下，一天最大能有多少产量？最少还能提高7倍，那一天的收入能达到1000两。我们可以找代理商，将香皂销往大宁朝各地。我想过了，单一的品种会造成饱和，所以多出几个品种，再时不时的出个季节限定的新品，功能无限细分。不过提高7倍的话，一天就是16份猪板油，你们可得努力去寻找原材料啊。好。林润润对于原材料不是太担心，油是制作香皂不可或缺的原材料，但是油又不仅仅只有猪油一种。是的，香皂用的油大部分是植物类的。你们外出时看看有没有芝麻油，顺道买些回来。芝麻油产量极低，基本是按2算钱，用来做香皂成本高了不少，但是定价也可以提高嘛，看看市场反应。明日我打早去安阳城买猪板油以及芝麻油回村。我也去。姐，你安心做香皂，原材料交给我。话说我和顾大哥可以分开来，现在天热，他带人负责在近处买了当天送回去，而我可以带人去南阳郡或者更远一些地方，一来运送香皂，二来买了猪板油放在空间里，不影响你在村里制作香皂。林润润觉得这个提议蛮好的。谈话告一段落，林安、林泉借口睡觉回了屋子。清亮的月色下，只余顾青芷和林润润。别想了，你这样才是对的，有仇就要报。至于危险，如今乱世中哪里不危险？就算没有你，或者不是那个侯爷，难道我和林安、林泉就不会遇到危险了？自身不强大，哪里都是危险。顾青芷张了张嘴，发现没法反驳，他竟然觉得润润说的有些道理。我们只需要好好挣银子，强大起来，剩下的交给时间就行了。要让你跟着受苦了？没啊，我不觉得苦。你看，我也只是提供做法而已，动手干活的不都是村子里的人吗？而村子里的人也全是你招回来的。那是因为用你提供的农作物，让我知道能养活了这么多人，才能往回招人。林润润只觉得这汉子太实诚了，换成顾清理，那还不觉得他自己牛叉坏了呀？其实你要是选顾清理，肯定比跟着我舒坦顺遂。林润润惊吓的双眼睁大，不可置信的望向顾青芷。他哪只眼睛看出来选了顾清理会舒坦顺遂？如果你当初选了他，说不定现在好的就是他了。确实，好的确实是顾清理一家，但是我也要被搓磨死了。你放心好了，就算不是你，我也断不可能选择顾清理，他不是好的良配。我会对你更好，比这世间所有人都要好。你只认定我一个好不好？好啊，你别乱想了，知道吗？顾青芷目光落在握住他满是伤疤手掌的软嫩小手上，认认真真的点头。明日我去安阳城，你上山注意安全。没事，明日一大堆人上山呢，村子里再怎么说都比外面安全，你们出门在外才是最该注意安全的。哦对了，之前徐天红大叔他们组成的队伍只有9人，会不会太少了？以后护送香皂是否得加派人手？新来的人体力恢复了，伤势也大好了，我准备重新分配活。林润润对于顾青芷安排人手是100%放心，以后指挥千军万马的大将军，安排如今的200来号人，那不是绰绰有余吗？顾青芷看着眼前对他1万个信任的人，心渐渐地定了下来。清晨，天地间朦胧一片，铁哨声在空旷的土地上响起，各家各户派出当家的赶到村子中间的空地上等候吩咐。新来的人中会驾车的，走到前面来。听到问驾车，虽然不懂问这些做什么，不过还是全部往前跨了一步。啊，你们都会驾车，那会骑马、骑驴不？回全主子的话，以往我们男子皆需外出，所以骑马驾车都是必须要学会的。孙老爹，咱们村子不是按月给月钱，而是实行多劳多得的分工方式，你知道的吧？回全主子的话都知道，大家也都认可。好，
我们需要人，一批去安阳城，一批去南阳郡，骑马或者骑驴，一天10个工分。你们愿意去的话，在临安处登记报名。人群中立即响起欢呼声。爹，你在放心了吧？之前看过打土坯、盖屋子，他们这群人自小不是出重力干活的。这2天大家都愁眉苦脸，夜里也是翻来覆去的睡不着。外出危险大，且需要保护货物商议价钱，所以一天才是10个工分。你们考虑好了？韩主子放心好了，我们以往就是外出办事的，知道外面危险大，我们会注意的。护送货物自然是顶点重要的，主子们放心。商议价钱我会，我算数可好了。分辨方位，分辨南北，我们知道，在外面不会迷路。孙老爹，你负责带去南阳郡的队伍。哎呦，谢谢主子信任，老奴一定不负所托。原村民，孙老爹说话好有规矩啊。30多个汉子挤在小小的木桌前，热闹的报名。他们衣裳太破了，昨天布匹时发下去了，但做衣裳也需要时间。去安阳城还行，去南阳郡会不会被当作流民对待？昨日孙大娘说，衣裳2-3天能做好，等做好换上新的衣裳，收拾整洁了再去南阳郡。这几日先去安阳城买竹板油运回。另外，去南阳郡的那批人，这2-3天全部去外面驮运瓦片、青砖、粗砖回村。好，青砖倒是还好，村子里也就是香皂厂和主屋用的是青砖。香皂厂呢已经盖好了，主屋3进的屋子用不了多少青砖，一天运回的怕是够了。不够，除了我们居住的主屋，还要盖至少6间砖瓦房。林泉刚准备询问，然后猛然想起，除了村民，还有厂房、猪圈、驴棚、马棚这些牲口居住的地方可以盖土坯屋子，但是厂房一来出于干净，二来也是为了敞亮，都是用青砖盖的。临安那边登记好了，林泉、顾清止这边也已商量好这几日的任务，将活一一派了下去。孙老爹，还是你带队。孙老爹激动地应下。村子里的人是没有早饭一说的，在活计分派好后，他们给驴、马、牛套上车辕，带上长刀，便一辆一辆排成长龙，有序地分批出发了。走了，回家吃早饭，饿死我了。顾大哥，你不回去？我不饿，有些事先去办一下，早饭不用等我。林安刚准备劝，就被弟弟拉了拉衣袖使眼色，他茫茫然地看过去，后知后觉地想到，对呀，昨晚顾大哥才确认了他亲爹参与甚至主使毒杀了他娘，情绪低落吃不下也是正常的。2人默默地往回走，无声地叹气，希望顾大哥能尽快调整好情绪，从悲伤痛苦中走出来。顾清止呢？顾大哥说他不饿。他食量大，怎会不饿？糟了！之前我以为顾大哥是心情不好吃不下，但是他说有事要先去办一下。姐哥，你们说这个事儿不会是去要顾老爹和柳荷花的命吧？顾大哥不会如此冲动吧？别慌，先静静想一下。对，越是着急的时候越不能慌。真要是气到直接去杀人，昨晚他就去了，不会等到今天。尤其现在还是白天，我们到处找一找。顾清止见林安、林泉2人回家后，抬脚往顾千里、顾云居住的小木屋走去。主子，咋这么早就过来了？找千里他们有事吗？千里去看昨夜下的鱼龙去了，你等等啊，我去喊他回家来。赵夏、赵秋他们在不？在呢，在。这2个孩子淘气，跟着千里一起去鱼龙了，是不是他俩惹事儿了？没惹事，不过确实有事找他们，麻烦你喊他们过来。不麻烦，我这就去喊他们。主子，你随便找个地方坐。那边顾云一直站着，朝对他走来的顾清止比了个什么事的手势。云叔，我娘不是病死。顾云身子一颤，站立不稳，差点倒下。顾云清瘦的身子止不住的颤抖，他蹲下身，捂住脸，清亮的水迹从指缝中一道道的流出。顾清止没扶起，也没开口说话，他站立在一旁，安静耐心地等待着。他不是润润，不会劝慰，也不会开导，只能等云舒发泄好。顾千里是和赵春、赵夏、赵秋一道回来的，见到蹲在地上浑身颤抖的顾云，俱是一愣。赵夏、赵秋，我请你们帮我喊你们娘来一趟，记住，不能让大山村任何人知晓他来青林村见了我。主子放心，我们这就去喊我娘，若是有人问，就说我娘去安阳城卖猎物去了。赵春知道肯定是有事，他担忧的目光看向3人，最后什么也没问没说，拿起锄头往菜地走去。顾千里询问的目光看向顾清止，顾清止将找到药粉，他去安阳城药铺询问，以及昨晚白脸说的名称、症状等等，从头到尾说了一遍。顾千里蒲扇大的手掌死死握住，上面青筋暴起，手指关节咔咔作响。他转身进屋，拎出一把柴刀，又指了指他自己，示意由他去杀了顾金山和柳荷花。若是我想一面偿一面的方式给我娘报仇，昨晚我就去了，
你们今日也就不会看到我。顾千里连忙打手势，意思是顾清芷不能去，但他可以，他没事。我来也不是为了让你们以自身性命去报这个仇。顾千里神色着急，顾云发泄完，反倒冷静下来。顾金山、柳荷花是杀人的刀，京城那位幕后主使才是真正的凶手。我娘死前的痛苦，我的好舅父、好舅母也如此受一遍才公平。奇异的，顾千里、顾云心境此刻方才平静下来。对，只一刀对于顾金山、柳荷花来说实在是太便宜他们了。赵大娘听两个儿子说顾清芷找她有事，那是一点没耽搁，放下手中的活就悄悄地抄小路赶了过来。女婿，等急了没？啥事啊？你放心好了，没被大山村的人看见。赵大娘，你和柳荷花如今关系如何？村子里碰上讲话吗？嗨，我说啥事呢？之前我和你赵大叔就看他们不顺眼，那时候同处一村还维持表面的和气，后来你和千里不是被撵出来了吗？你们都过得好，夏尔、秋儿那几个小子有活干，能养活他们还能养家。我心里一想，干嘛还要受柳荷花的气？所以在他来给春儿提亲，说嫁他家那二小子时，好一通掰扯，直接闹翻了。你放心好了，千里、春儿、夏尔、秋儿他们都是跟着你做事的。大娘我几十岁的人了，这点道理还能不懂啊？说什么大娘也不能和柳荷花他们一家人说话。赵大娘，我请你做的事就是让你和柳荷花打好关系，你和她不光要说话，还要有说有笑，和和气气，什么都能说的那种。啊，我没听错吧？顾千里忙摇头。我让我去和柳荷花一团和气，可我和她说啥话呀？说我面皮薄好说话，说我不擅长管下人，不干活还好吃好喝的供着他们。你实在看不下去我的做法，认为我这样做不行，话里话外的意思就是要表明没有一位老长辈来管事确实不妥，然后告诉他我们村来了一位厉害的大夫，开的药方配的药能够药到病除，有病治病，没病强身健体。现在村子里逃兵乱来的人个个身体养得好，就是这位老神医的功劳。你要让他相信，他和舅父是我在世上仅有的亲人，对我恩情大过天。他是来帮助我管理下人，而不是来占我便宜的，这样我对他必然很感动。我说你要想清楚了耶，你是舅父舅母惯是个占便宜没够的性子，上次闹事过后好不容易消停了不敢来，要是我这么和他一说，他心思还不得活泛起来呀？没几日肯定要上门来大修风，以后你们想甩就不一定甩得掉了。你就这样和他们说。真想好了，我回去就这么说。没事，当初他给我娘请大夫抓药，亲自熬药喂我娘喝的恩情总归是要还的。只是赵大娘，你别让他知道是这个意思就成，要不要来占这个便宜看他自己决定。既然如此，你放心好了，我一定按照你说的把这事办好，让你偿还了这份恩情。谢谢赵大娘了。哎呀，谢啥？只是到时候顾金山、柳荷花来冲长辈，别怪大娘我就成。大娘放心，你只是传几句话，剩下他们会怎么做，那就是他们自己的选择，与你无关。成，大娘心里清楚着嘞。目送赵大娘走远后，千里叔，以后你就在这里联络，我不想润润他们三个过多的知晓。他选了阴私诡计，而不是光明磊落的报仇。润润姐弟三人知道的话，会看不起他吧？可是没办法，他娘入土多年，他不想开棺验尸，而且时隔多年，即便他娘是中毒致死，又如何向官府证明了是柳荷花他们所为？云叔，我需要你帮我做一些东西。顾云走向做木活的地方，以行动表示10000个愿意。林润润三人远远看到顾清芷在顾千里屋子外，悬着的心放了下来。我们回吧，只要知道不会冲动的，拿刀过去直接捅人就成。顾大哥长得5大3粗的，看起来像个莽汉，想不到做事周到有谋划。不知道顾大哥怎么和赵大娘说的，赵大娘能办好吧？哎呀，放心好了，顾大哥交给别人办的事，必然是觉得那人能办成。那你说顾大哥没交给我们办，是不是认为我们除了吃啥也不会啊？瞎说什么大实话！院子里正在骂2个闺女的柳荷花，眼尖的看到院墙处走来的妇人，以往穷的连饭都吃不饱的人，竟然能穿上崭新的衣裳，还带上了银簪子，凭什么？哟，这是卖女儿得来的。哎呦，有些人真是狠心呐，为了区区一点聘礼钱，硬是好的不嫁嫁给个哑巴，也不知道这夜晚睡觉的时候做不做噩梦。哎呀，我的好姐姐哟，你是不知道，这哪是我要的，分明是春儿非要给我买的。说是我女婿给顾清芷干活，银子给的多到用不完。过几日春儿还要给我买银镯子、银戒指嘞。我说了不要，春儿不听，非说一定要买，还说村子上其他人家也是，那些妇人头上啊、手腕上、手指上老多了。那个林氏也不管管，顾清芷这个一家之主也不管管那个林氏。哎，要我说啊，还是顾清芷和他家里那位年纪轻、脸面薄，2个人都是小孩子家的，哪里会管事啊？手上有点银子，恨不得全给了出去。
柳荷花顿时肉痛不已，仿佛给出去的都是他家的银子。哎，他亲娘去得早，村子里的你们都是知道的。我这个做舅妈的一把屎一把尿把他拉扯大，却没落到好。要是他恭恭敬敬地对待我这舅母，我哪能看着他钱财旁落？肯定是要帮他管得一文不少。你们说是不是？哎呀，那你真是命不好。要是顾红没死，有他这个亲娘在，那顾青只看在他亲娘的份上，肯定要认你们这个舅父舅母的呀。退一万步来说，要是你们当初没闹到撕破脸的地步，以顾青只今时今日的富贵，手指缝里漏的都够你们一家人穿金戴银的了。哎呀，真是可惜了呀。如今呀，都便宜了那一大堆的下人，跟着吃香喝辣的，好不快活。那些下人真是吃香喝辣，穿金戴银？那还有假？我家春儿自从嫁了过去，足足胖了一圈了。还有我家那几个小子，成天的在他们姐夫家蹭吃蹭喝，顾家的那位非但没说，还时不时的送过去一大盆肉给他们吃嘞。哎，你是不知道哟，年轻人太不会过日子了。大前天一整只的炖鸡，前天一大盆的红烧兔肉，昨天说差点，你猜猜是什么？竟然是一大盆的猪油渣炖青菜，那汤汁上面飘着厚厚的一层猪油呢。我家大满小满说，从来不知道炒青菜的汤汁那么好吃。顾灵在一旁猛地咽口水，屋子里躲懒的顾清人、顾清笑听到后也撵了出来。哦，真的？哪能不真呢？若不是真的，我能说的这么详细清楚啊？别说我家大满小满，连我都想过去吃了。和喷香的猪肉、鲜辣兔肉、猪油渣比起来，咱们吃的都是什么哟？我每顿到吃饭的时候都觉得不香了。顾清人、顾清笑等人也觉得他们每顿吃的都不香了。事实上，自从上次家里离奇失窃后，顿顿都是黑面糊糊炖菜。娘说现在不用做农活，盐不用放太多，这些日子以来嘴里都快淡出鸟来了。娘，我要吃肉。那些野兔本来是猎回来给我们吃的，造孽呀！有鸡和野兔还不够，还花银子去买什么猪油渣，这不是糟蹋银子吗？等他过去接管了那边，到时别说赵氏，就是那顾千里、赵春也别想有好日子过。猪油渣算什么？花银子的还在后面，你们不知道吧？还有什么花银子的？就是我听春儿说，他们村子请来了一位老神医，可厉害了，开的药方有病治病，没病强身健体，老神了。那老神医给咱们大山村的村民看病不？给也没法呀，咱们大山村的人哪里舍得花银子请人家来？那可是顾青芷出银子请的。哎呦，我不能说了，春儿说他和顾家的说说情，顺带给我也号个脉，我也不贪心，只要能把我这个腰疼治好就成了。哎，别呀，赵大娘，你再和我们说说呗，那边真的下人也能吃上猪油渣炖菜？那猪油渣炖菜是啥滋味啊？哎，你这孩子也是可怜，那边下人都吃上猪油渣了，你们竟然还在家吃糠咽菜的，想想都憋屈。哎呀，你们这几个可是顾青芷在这世上仅有的亲人了。还有，我记得大哥大嫂当初对顾红还不错吧，还给请大夫治病来着。别的不说，就是这个恩情，顾青芷也得还呀。况且你们去了也不是占便宜的，而是去帮他忙管下人的，自家人他还不得感激的要命。顾青芷会愿意让我们帮忙管下人？柳荷花前面听到赵家的说他给顾红请大夫医治时，目光闪烁，看他们都没有发现他的异常，然后又不知不觉地挺起胸膛。对，在外人看来，就是他请大夫给顾红医治的。还是你说的对，都是一家人，打断骨头连着筋，有血缘关系的哪能真断啊？我这做长辈的也不能干看着他们糟蹋了银子，当然是要去帮一把了。至于断亲书，他想好了，只要双方都同意毁了，也就做不得数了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不和你们说了，我还得去找春儿请那个老神医给我号个脉，也开个药方熬个药喝喝，说不定我这腰痛的毛病就治好了。哎，对了，我得趁早赶过去，也吃上一回猪油渣炖菜。说完，不等柳荷花等人搭话，一转身，雄赳赳气昂昂地走了。娘，我们去找顾青芷，能有猪油渣吃吗？你咋就知道吃呀你？顾青笑瘪嘴，这几日家里吃的比猪都不如。老四，我们去找顾青芷，不只是为了吃猪油渣，而是爹娘看他年纪小，怕他们吃亏了，作为长辈帮他们一把。关于吃食，甚至后面的财物，那些是做活计的报酬，你别总想着打秋风。爹娘和我们都是为了他好罢了。对对对，还是老三说的对，我们这次和以往不同，是去帮那顾青芷的。你别总想着吃，知道吧？等以后接手了，多少好吃的没有，可别急在这一时。空手过去不行吧？娘，要不我们买个啥礼物带着？买啥买呀？咱们家哪里还有银子？他才不想花银子买东西送给那个白眼狼。娘，你别抠抠缩缩的，你不知道诚意这回事吗？老娘才不管啥子诚意不诚意的，反
反正没银子。你们要是觉得空手不好，干脆去后山抓猎物采灵芝。顾清人、顾清笑不吭声了。我装病？哎，你们就说我伤风了，让顾千芷派那个老神医过来给我治病。要是顾千芷敢拒绝，你们就拿顾红压他。老娘当初可是花银子给顾红请大夫熬汤药的，他敢不放在心里？顾清人、顾清笑立即觉得这个主意好，恨不得现在就去。赵家的顾墨只去那村子了，你们趁他不在的时候再去，不然一说这不就露馅了吗？顾清人、顾清笑抬起的脚步收了回来，还要等一天呢，他们是一点儿不想等了。青林村，林润润上午跟着采草药，主要是跟着白脸一起看看后山的药材品种和数量，一路上一直问各种药材的药效和用法用量。他得找几种适合加在香皂里的，做成有药用功效的洗脸皂，最好带美白功能，消炎祛痘功能也行。由于大部分人是第一次上山，安全起见，并没有深入，只爬到山腰处就往回走了。现在季节不对，等10月上山才好。啊？为啥？安阳城地产人参，等10月草木枯黄，光秃秃的，人参果实红艳艳的顶在上头，正是挖人参的好时节。老天，那可是人参，1两人参1两斤的人参，还有人参果实。有了人参果实，那不就能一批又一批的种植人参了吗？哎，姐，收一收口水，别太明显。林润润忙伸手擦口水，发现哪里有口水，自认凶狠地瞪了弟弟一眼。白大夫，你能不能留到10月份一起进山采人参？可以，我采了无数的药材，就是还没挖到过人参。你放心，我不会白住白吃你们的。这段时间，我教你们如何挖药材，不影响来年继续丰收，以及辨别药材的品相、量产程度、药铺收购的价格等等，成不？这正是林润润求之不得的事，怎么可能不同意？当下3人说定，下了山来，白脸带着一同上山挖药材的人回村子正前方临时居住的土坯瓦房前，现场指导药材清洗晾晒需要注意的地方。当天晚饭时分，上山收获咋样啊？找到了几种适合添加到香皂里的药材。下午我跟在白大夫后面学会了如何保存，等到冬天上不成山时，也不用担心药材不够用了。听到已经找到合适的药材，林安没继续问，反正他也不懂药材。安阳城比南境城小一截，我原本以为一天也能有10多份猪板油，想不到比我以为的少多了。有多少？只有9份。林润润林泉沉吟，9份确实有点少，等香皂厂的员工熟练后，一天10多份不成问题。先不急，这才刚开始，处在存货期间，过2日还能去南阳郡以及周边的郡城收购，总归是足够的。哎，芝麻油买到了吗？买到了，有30斤，而且价格对于制造香皂来说不贵，70、80文一斤。榨油坊的老板说，麻油是很金贵的东西，都快和猪油一个价了，买的人家很少，他们榨的也很少。说是我们还需要和他打声招呼，2、3天供应30斤芝麻油应该是不成问题。你约定5天取一次货，一次30斤芝麻油，先约定个6次。好，快速的拿起筐子中黄澄澄的南瓜馒头啃了一口。哎，想不到南瓜馒头比白面馒头还要好吃啊！那是你肚子里不缺油水。没一会儿，顾清直也回来了。林润润3人很有默契的没有提顾金山、柳荷花的事儿。一家人在夕阳的余晖中吃完香喷喷的饭菜，大山村顾家就没那么好了。顾清理盯着端上的一大盆蔬菜黑面糊糊，皱起的眉头快能夹死苍蝇。娘，你是什么时候生病？明天是不是就能去找顾清芷了？呸！什么叫生病？是装病。明日打早过去，走去早挣银子。居然是神医，娘装病是不是会被发现啊？你个不孝子，总不能让娘真生病吧？柳荷花嘴上说着，心里也泛起嘀咕，要是被发现了，不就装不下去了？当第2天醒来，发现头闷眼花、嗓子哑了的柳荷花，不但没生气，反而兴奋极了。快！真是伤风了，快去找老神医来给娘治病。顾清理5人成竹在胸的赶往青林村。喂，赵川，家里来了客人，不知道泡杯茶水吗？哼，你别以为我们是来你家做客，我们可是你主子家的客人。听你娘说你们吃香的喝辣的，你要知道你过的好日子都是靠的顾清芷，怠慢了我们，你拿什么脸去见顾清芷？我敢泡茶水，你们敢喝吗？不怕我在里面加东西啊？顾清人一噎，气到脸红脖子粗，但是不再敢让赵春去倒水了，毕竟要是吐口水加把土啥的，得不偿失。别惹事儿，先把正事办了。 5人没等多大一会儿，就见双腿健硕有力的顾清芷脚步平稳地朝他们走来。喂，顾清芷，你离开我们家后，我爹娘很担心你的。其实之前都是误会，你不要放在心里去，以后大家还是一家人。之前爹娘带你严苛，也是为了你们好。你看，若不是爹娘严苛，你们哪来这一身本事啊？
又怎么会把这里建得如此好？你要明白，你救父救母的一片良苦用心，才对得起他们。我爹娘对你毕竟有养育之恩，做人不能忘本，你要有感恩的心。即使中间有些不好，那也是林瑞瑞那个女子挑唆的。而且，即便我爹娘有错，你作为晚辈也应该以德报怨。顾清直狠厉的目光转向顾灵，眼底戾气陡升。顾灵害怕的往大哥身后躲。他说错了什么？灵儿还小，又是你亲妹妹，你怎么能和你妹妹置气呢？她不敬瑞瑞，他也没这个妹妹。以德报怨，谁愿意做谁做，反正他只会有仇报仇。顾清理眉头皱了起来。一个外人，灵儿说了一句怎么了，也值当顾清直维护。你们说了这么多，想要多少银子？你们大哥说不出来，你们说吧。顾清直，你别把我们说的那么龌龊。爹娘是听了赵大娘的话，知道你有难处，所以才想来帮你，这就是血脉亲情。虽然你对他们不义，但是他们作为长辈，不能对你不仁。一听到你这边遇上了困难，当然就想着来帮你了。我没有遇到困难，你管不好这么多人，别逞强。姑姑留下的财产不光是你的，还有我们这些侄儿的一份，你败光了，以后怎么还有脸见姑姑啊？顾清直翠然抬头，神色晦暗不明。说起姑姑，我还记得小时候姑姑生病，是娘出了银子请大夫来的，也是娘手着熬药，亲自为姑姑喝了下去。虽然姑姑最终病重，未曾救回，但是生死有命，那也只能说姑姑命不好。现在我娘病了，你是不是应该尽个孝道？顾千里、顾云，你们当初已经10多岁了吧？想必比我们记得清楚，你们说是不是？顾千里身侧的手掌捏得死死的，一动不动。顾云闭了闭眼，抬起头，对上顾清直啊啊的示意要报恩。他们等的就是这一刻，合情合理的被要挟回去，不知不觉的处置了柳荷花。顾清直赶着驴车，车上驮着白脸往大山村走。车子两旁的顾清理5人还是觉得不可置信，本来以为还要费好一番口舌，想不到这么容易。我说顾清直，你一个大男人为我娘尽孝道，是不是不方便？还是让林润润来好些，都是女子，我娘用起来也顺手。对啊，她作为媳妇儿，给老人家端汤药的伺候着，才能落下个好名声。像她这样多懒的，明示是不想要了吗？你们是要我尽孝道，关她什么事？你娘当初是给我娘喂汤药，又不是给瑞瑞的娘喂汤药，她需要尽什么孝？怎么，你们连这么简单的事情都分不清楚吗？一番话问得顾清人哑口无言。车厢里的白脸努力地憋住笑，今天真是开眼了呀，见世面了。以往见的最多的就是让媳妇儿去伺候婆母长辈，没想到这顾清直看起来5大3粗的一个粗人，却宁愿自己去伺候，也不愿意让媳妇儿去。顾灵的心里气更多了。没事儿，等会儿顾清直就知道他娘磨人的厉害了。顾清直，我看你那里管的也不怎么样，要不明日我替你去管管。你娘病了，你不想着床前尽孝，却去想着管别人，这不是你带了老神医过来吗？我娘的病情很快就能好，先吃了再说吧。接下来的路就清静多了。白脸知晓这是顾清直的舅舅家，对于卧病在床的老妇人很是重视。他一边号脉，一边眉头紧皱。真的如此难受？不对呀，按照他的脉象，不应该如此难受的。再说了，只是偶感风寒，对于农家妇人来说，那是根本不影响干活的。顾清直的舅母却像是得了绝症一样痛苦。演过了。柳荷花只能调整一下哀嚎的响声。白脸行医几10年，哪有不懂的？他默默抽回手，感叹遇到难缠的老人家，幸好不是林瑞瑞那丫头过来，不然还不得被又爱演又能虚的长辈坑害死啊！开了药方，叮嘱了几句事项，白脸背起药箱就要走。老神医，我这腰还疼，麻烦你开一副方子给我治一下。还有啊，我这腿会时不时的抽痛一下，眼花，耳朵也不好使，你都给我开副药治一治。我是大夫，不是许愿池里的王八，没那么厉害，不是什么病都能治的。你是我外甥花银子请来的，请你来就是为我医治看病，你没本事就退银子，真当我外甥的银子不是银子？大梁他年纪小，就想坑他银子，哼！我柳荷花懂得可多了。白脸气得吹胡子瞪眼，又觉得不能和患者对吵。请白大夫给我舅母开几副药方吧。又凑近了，低声说道：调理身体的即可。反正不管是治什么病的药，最后都是一样的。好，我来开，你们待会儿派人去抓药好了。行，那麻烦白大夫了，我先送你回村子，再去安阳城的药铺抓药。听到顾清直毫无怨言的话语，柳荷花眼里的得意一闪而过，真是拿捏住了。这边顾清直驾着驴车送完白脸回村，却也并未去安阳城，而是待在河岸两旁，将那些枯枝老死的杂草草根扯上一堆，团成一团，用纱布包得严实，然后一直等，直到估摸着时间差不多了，捏紧手中泛黄的油纸包，往大山村出发。枯枝树根熬出来的乌黑汁水很不好看，气味更是不好闻。
柳荷花憋气，灌进去一大口后，吧唧了一下嘴，总觉得嘴里有泥土气。舅母，喝药吧，喝了药病情才能好得快。这药不好喝，一股子泥巴的腥气。去，让那老神医重新开一副过来。哪有给病人喝这么难喝的药？没病也得给喝出病来了。顾青直扯唇，修长挺拔的身躯站立不动，只是偏过头看向顾青礼。我娘生病了，你体谅一下。既然她喝不下这药，那就重新换吧。柳荷花顿时对大儿子满意的不得了，躺回炕上继续哎呦哎呦的痛苦叫唤。好，既然舅母喝不下这药，还是请你的好大儿去安阳城请大夫抓药。他是读书人，做这些小事必定能做得又好又周全，让舅母满意。此去安阳城一回来回至少5-6个时辰，我又没有驴车代步，如何走的？况且请大夫抓药破费银两，你安的是何居心呢？你怎么能叫我儿子去？当初是我给你娘请大夫熬药端过去的，你想不认账是不是？如今我也是给舅母请大夫熬药并端了过来，有何不同？至于舅母要换大夫，就不在我的报恩范围内了。毕竟当初我的娘可没嫌药苦，而是对舅母感激不已。柳荷花的性子他明白，若是顺着他意，今日这碗药他必定不会喝下去。他也不想平白的多折腾，毕竟药粉只剩那么一小撮了。等柳荷花喝完，还有顾金山。就你是多，外甥的一片心意，怎么就能不喝了？胡咋的？不苦能吃药？哼，等你喝的时候就知道了。他端起药碗，一口气喝下去，生怕歇口气就喝不进了。看着柳荷花一滴不剩的将黑黢黢的药汁喝完，顾青只将目光转向后进来的顾金山。他的舅父在毒害亲妹妹这件事上是不知情，还是装作不知，亦或他才是主使？现在的柳荷花当然是问不出来的，但是不出10天，病重又怕死的柳荷花什么都会说。青芷啊，听人说你那里管理的一团乱。哎，这主子下人不分，如此下去，再大的家业也是不成的。自古以来呢，娘亲舅大，我这个做舅舅的也不能坐视不管。这青礼呢，读了多年书，是你亲弟弟，你放着他不用，总不能便宜了林家那2个外人吧？你要明白上阵父子兵，打虎亲兄弟的道理，外人哪能和自己血脉相连的亲兄弟相比呢？穿着长衫自诩读书人的顾青礼眉头皱得更深，明显不屑，但是他并未抬脚离开，而是等着听顾青芷同意。明早我来给舅母熬药。抬脚就走，他只需要看着柳荷花喝下药，以及一日日病重即可。至于给他们好处，那是掉在驴子前面的胡萝卜，只看得见吃不着罢了。你这孩子怎么不听劝呢？那林家的2个弟弟和你又没血缘关系，能一心一意为你好，钱财家产当然要给自家兄弟掌握了才行。你听舅母的，舅母几十岁的人了，吃的盐比你吃的米还要多，哪能害你？顾青直脚步不停，连头也没回的走出低沉昏暗的屋子，与大山村顾家人阴阳怪气的说话方式，相互算计的心思不同。今天的青林村，无论大人还是孩童，都格外的干劲十足。村子里体弱的妇人以及力气小的孩童，一筐又一筐的往香皂厂送药材。林润润收了药材，在旁边纸上姓名后记下对应的工分后，尽管来的人不识字，但依然眉开眼笑的拎着筐子离开。夫人，昨天我娘一次把半斤猪油渣全部都给炖了，老好吃了。我爹说以往吃东西吃到嗓子眼了，还没感觉到饱，昨晚吃了后，今天早午饭前还没感觉到饿呢。肚子没油水，就是总感觉不到饱，一顿哪怕吃的顶住了，没一会儿就会觉得饿。大家又都是出体力活的，吃了有水的食物才顶饿。不过你娘真是舍得，竟然一顿全吃光光了。我娘说现在天气怪热的，怕是放不住。冯嫂子，你家没全吃，那今天出味道了没啊？哎，你别干放着呀，用木盆打一盆井水，用粗陶碗装着放进木盆里，第2天的菜里啊又满是油水。还有夫人说做香皂的油不能炼得太干，这些油渣换回家了还能再炼一炼，运气好的时候能有个小半碗猪油。做蛋花汤的时候用筷子挑那么一小块放汤水里，哎呦，加了猪油的蛋花汤顿时老美味了。坚决不能让我娘知道保存的技巧，不然以他娘的性格能留到地老天荒。你们啊可要为以后着想啊，趁着现在多更要多存些，别看现在多，等到了冬天大雪封村，进不去出不来的，我们的香皂工坊还能做芝麻油的香皂，但猪油渣可就没了。到时候想吃上沾油水的菜，是不是就要靠如今的节省啦？李秀原本很是坚定的心动摇了，1-2天就能换一次猪油渣，好吃到确实连汤汁都是香的，但也太过浪费。他回家了，和娘说一说，像周婶子说的那样，一次运气好也有小半碗的猪油，积少成多，
到了冬天，说不定他家能存下来一整碗的猪油，拿来炖干菜肯定很好吃。林润润在一边听得眉眼染笑，他特别喜欢听村子里的人聊天，总觉得这才是真正的烟火气。有了空间在大雪之前必然会囤一些猪板油，冬天也能有吃的。不过村子上人居安思危的想法很好，毕竟后面是好是坏谁也预测不到，手有余粮才能心不慌。顾青芷回村的第一时间就是来找林润润。哎，夫人，主子来了，肯定是接你回家的，这里有我们，你快回家吧。林润润抬眼看到争冲的顾青芷，她从大山村的顾家回来了。回来，饿了没？还好。夕阳将两人的影子拉得长长的，一高大一娇小，迎着柔和的夕阳往家走。你会不会觉得我去大山村顾家窝囊？不会。白大夫回村子的时候和他说了那边的情况。在我看来，你这是有勇有谋。只要你不嫌弃我就好。别人我不知道，但是我和林安林泉想法一致。顾青芷压抑了一天的心情明亮了起来，她嘴角浅浅上扬，然后压抑不住的一再上扬。走吧，你这2天都没好好吃饭，明日还要过去是不？是，最少还要过去4、5天。他娘当初是连喝了5、6天的药，后面即使不喝药了，病情症状却一日比一日加重，想必是那药伤了5脏6腑。那今晚这一顿要多吃些了，明日早上带几个馒头饼子过去吃，不然到了那边哪里吃得好？不用带，以后我早早过去，熬了药看柳荷花喝了就回。商母回来后要加快咱们村子的围墙进度，6、7日内就要将村子围墙建好。村子里的围墙一直在建，怎么突然要赶进度了？我担心有人过来闹事。行啊，那你想好了要哪些人去了没？新来那批村民原本是准备去南阳郡的，刚好这几日空出来了，他们身体修养好了有力气，我想将建围墙调到10公分一天，每天多做一些，抓紧将围墙建好。好啊，刚好最近香皂厂的油砂多，他们能多挣些，也能多换些。得到润润的同意，顾青芷嗯了声，准备晚饭后去宣布调工分。饭桌上，顾青芷将后面他几日的行程以及调工分、加快围墙建造的事儿说了一遍。林安林泉默契的什么意见都没有，他们只要知道顾大哥去大山村不是被拿捏住就成。姐，我这2天观察了一下，安阳城运送货物有危险，但是去买东西快去快回还是可以的。就是说，运送机这样的占地方的货物需要去人手护住，但是咱们买猪板油不用。你看，早上派了2、3人骑上马，带着刀，天刚亮就出发，买完直接回村，送到香皂厂，说不定还是热乎的。一来新鲜，2来也省了人手。你想去哪里？姐，要不要这么灵敏呢？安阳城一天能买9份左右的猪板油，加上芝麻油，够香料厂当天的原材料了。但是每天基本上没剩下的，咱们这边暂时没乱，安阳城和南阳郡还能去，倘若哪天乱了呢？所以我想啊，我们得趁现在还没有彻底乱的时候，多囤一些猪板油、肥肉之类的，把原材料备得足足的，到时候外面哪怕乱了，也不影响咱们香皂厂生产。再说猪板油、肥肉炼了油之后还能吃呢，也不浪费。哥，你要去南阳郡？南阳郡也是要去的，毕竟南阳郡一天能够买到20份左右，一天的量就够管香皂厂2天了。不过今天听孙老爹说了，再往前还有河阳、河内郡、长平郡、东都，这些郡比南阳郡规模更大。我准备沿着路线去一趟，一来是为了购买原材料，2来也是探一探销路，带一些香皂样品过去，顺道谈底价以及送货方式和日期。你们觉得怎么样？听到是去跑销路，林润润、林泉迟疑了。货物再好，也要卖出去后别人才知道，而卖货就必须出去跑市场，他们得先打开市场才行。我想过了，等香皂运送到了大成郡，回来的时候正好再带批原材料回来，一来一回不空档，这都是白花花的银子。你再等5日，最多5日，到时候和你一起去。不能让林安一个人去，不然出了事，润润肯定很伤心。顾大哥，我好歹也13岁了，13岁在外面逃难的一大堆，只要你帮我多挑一批稳重可靠的人带上就成了。咱们有马有驴，还有人还有银子，出去别人说不定还怕我们抢他们呢。再说你还要还有私事要处理，你那也非常重要，不能耽误。这村子里建围墙、盖屋子的杂事一大堆，好多需要你拿主意呢，总不能一直跟着我吧？姐，你说是不是？是，不过是我跟着你一起去。姐，他姐要是跟着他，肯定把他管得死死的，那还不如顾大哥跟着呢。顾青芷嘴巴抿了抿，不想让润润没他在身旁的情况下出去，危险。林泉安静地看着他的鸡腿，等着看他哥妥协。好吧，那我带族人去南阳郡，等顾大哥忙好，我们再去远处的城郡，总行了吧？林安一个人去是不怕的，但是他姐跟着他就特别怕。乱世中，男的被抓到大不了一死，女的被抓到他不敢想。林润润放下心来，南阳郡好歹在后方，前面有那么多城郡挡着，即使乱也乱不了这么快。
许元、洪贵、吴新山3人都是会骑马的，由他们3人负责每日去安阳城采买。至于你每日去南阳郡，孙老爹他们的心上做好了。冯大柱、冯大林、冯大树老实憨厚，周石头、周木头力气大。这几人原本在南阳郡生活过段时间，还是带他们去。另外加上经验丰富的孙老爹，会驾车的孙父江默，马跑得快，比驴负重强，里面全部有马匹。你们觉得怎么样？有没有增加或者更改的人选？林润润、林安、林泉齐刷刷的摇头。4人快速吃好饭，顾清旨去分派任务。林润润、林泉、林安3人在商议去南阳郡要带的香皂样品。接下来的几天，不止4人忙得跟陀螺一样，整个青林村的男女老少也在紧锣密鼓地加快脚步干活。第6日早上，村子里男女老少齐聚大门处，看安装村子围墙的大门。夫人，你发话吧。林润润懵了，他发什么话？没人和他说呀。夫人，你快说啊！林润润心里慌的一批，脸上却不敢表露出来。开始安大门。听说这是10多个汉子在后山上找的几10年巨木做的后室木门，老坚固了。不光坚固，云叔说铁桦树最厉害之处在于它防火，不易被点燃。还有不容易被点燃的木头，这你就不懂了吧？据说城门用的就是铁桦木，你看咱们这木门的厚度，是不是和南阳郡城门的，是不是也差不了多少？是云叔特意做的。乖乖，这么好啊！林润润也是听周边围绕的人群讨论才知道，他对于木材一向不了解。在响彻云霄的欢呼声中，厚重的巨大木门安装好，代表了村子里的第1道防护完成。大门这边正热热闹闹的欢庆，大门外忽然响起3长2短的铁哨声。哎，是主子回来了。是安主子带人回来了，又回了好多东西来，快开门呐！姐。林润润长长的松了口气，明知道弟弟是个大人，总归要出去闯荡见世面的。他也天天在报平安，但只要没见到他安全回家，心里总归牵挂着放心不下。平安回来就好，要不要回屋先睡会儿？不累，不用睡，你先看我带回来的货物，对不对？顾大哥呢？早上去了大山村顾家。林安嗷的一声明白了。姐，雪浪纸带回来了，孙老爹去看着买的，保证没买错。林润润看了下，对驾车的周石头说道：行，全部送到香皂工房。周石头听到林润润说行后，扬起鞭子往香皂工房的方向驾车。姐，南阳郡的供货谈好了。怎么定的？按照你之前说的，原香型1两5钱一块，蜂蜜香型1两6钱，何首乌护发香皂1两6钱。各定了多少？哪种定的最多？何首乌护发他们没见过样品，但是听名字觉得新奇，想抢先一波给城里的贵人推荐，但是怕质量不好，斟酌之后说先定个150个试试。蜂蜜香型掌柜试用之后觉得很滋润，这次定了300个。原香型虽然我们用的很好，但是其他家的也有，也定了100个。看来对于贵货，越普通越普遍，反而越不好卖。香皂工坊的品类要调整一下了。香皂毕竟是富贵人家用的，富人和穷苦大众对货物标准完全不同，我们需要根据他们的需求来。今日开始加入各类香型。哎，有没有说多久送一次货？掌柜的听说我们第1批货还要3天才能好，又听说我们住得远，让先把第1批运送去给他们城里的贵人们送过去。若是那些贵人用的满意，他们再加量定。好，这2天正好将550个香皂包装好。姐，我算算啊，150个何首乌护发香皂就是240两，蜂蜜480两，原香型150两，第一次货竟然870两银子，这还是第一次哎！等后面的市场打开了，那得挣多少钱呢？先平安收到银子再说吧。林安没有看出身侧林润润的迟疑，满眼亮光的盘算。卖香皂比卖鸡卖兔子卖羊挣钱多了，不过卖鸡卖兔子卖羊稳定，卖了挣银子，卖不到自己吃了也补身体。兔子和羊皮毛还能做过冬的衣裳，是很稳妥的买卖。等10月份田菜收获了，制成白糖，咱们村子又有一项挣钱的产业。我才出去5天，想不到回来围墙盖好了，大门安上了。等我出去再回来，是不是村子里的屋子也全部盖好了呀？也不是没可能，土坯房子盖起来快，30多人配合下，1天挖好地基的同时，还能将3间正屋盖起来。第2天上梁铺瓦片，2天能盖好1户人家。人口多的几户人家要盖东西厢房，4天估计也差不多够了。村子里剩余的100多号人分为3组同时进行，平均1天1套，加上咱们家的3进院子，满打满算1个月差不多。盼星星盼月亮，终于有盼头了。姐，等香皂包装好，带上一部分，沿着官路一路往前，去别的城去打开销路，一来一回20天到1个月差不多，回来正好住上新房子。你在南阳郡找了几处商家？我挑了我们上次去的最大最奢华那家。怎么，有问题吗？香皂是我去的，我担心他们欺我们没靠山，囤我们的货。南阳郡我们也没认识的官员，哦不，应该说整个大宁朝我们都没有靠山，咋办啊？厉王爷，你知道不？我倒是知道他，但是他不知道我呀。
这样一个王爷，为啥他们记得这么清楚呢？因为这就是顾清止后面辅佐的人。姐，你不会……若是出事的时候，只能报他的名头了，不然你还能想到更好的？林安头摇得跟拨浪鼓似的。还有，我们之前决定多找几个城郡的商户销货，如今看来，一个城郡里也不能只有一个商户，最少也要2到3户才行。我们只是生产商，他们卖的越多，我们越挣钱。若是只有一家，他们将价格抬高，只看重利润，不看重销量，对于我们来说，不就是货卖少了吗？我和你们一起去。顾大哥同意吗？远在大山村的顾清止正冷眼旁观炕上咳嗽不止的柳荷花。我这头跟锤子在砸，嗓子跟刀割，浑身骨头缝里都透着疼。哎呀，太疼了，还不如让我死了算了。娘，你别乱说，只是病重而已，说啥死不死的。生个啥都比你强，滚！不用你在这儿假小心。顾清礼本来耐心都耗尽了，听到他娘让他滚，立马麻溜的滚得远远的。哼，老爹和3个弟弟2个妹妹，宁愿到后山去挖野菜摘果子，也不愿意靠近他娘的屋子半步，生怕被过了病气。也就他孝心，还在娘面前，他娘真是不知好歹。清止，给舅母把老神医请来。你那几个弟弟妹妹说舅母这不是好病，把传给他们，你让老神医过来给舅母治一治，顺带告诉他们不会传给他们。老神医哪有舅母知道清楚啊？什么？舅母不觉得这病很熟悉吗？和10多年前我娘的症状很像，是不？你由舅母下的药，想必让你下药的人也告诉你如何解毒，舅母必然是知道的。我不知道，当初没说。那舅母恐怕是要和我娘一样了。想到当初顾红咳的上气不接下气，以及那一盆又一盆猩红的血水，你既然知道，肯定知道怎么治，是不是？我虽不会治，但是我请来的老神医会治。但是你也该明白我为何救你，当初的事你肯定也知情，至于顾金山知不知情，你应当也是清楚的，就看你是保顾金山还是保你自己的性命了。当年的事愿不愿说随你。我说当年其实要怪还是怪你娘，她从侯府回来又怀着侯爷的骨肉，侯府肯定给了一大笔银子，但是她只换了屋子，换了瓦房，置了田地，后面不管我和当家的如何卑微讨好，她也就是偶尔拿一点碎银子出来打发我俩。后来他看顾千里和顾云长大了，有了依靠，盘算着建屋子另过，眼见着没指望，当家的只能找了个外出帮工的由头，偷偷摸摸去了京城侯府，并了门房。想不到惊动侯府的老太君，也就是你阿奶，我没撒谎。你阿奶说顾红被他儿子宠幸是顾红的福气，说顾红身为女子天生下贱，扔了包药粉让当家的解决后患，只给了20两银子就把当家的打发回来了。侯爷，也就是你爹，说你流着他的血跟你求情了，所以你才没事。整个事中我只听从当家的下药而已，我也没做啥错。你要报仇就去找你阿奶好了，去找侯府，我和你舅父也没啥错。顾清止本以为他听到后会很愤怒，愤怒到失控，但真正知晓了，他却觉得可笑，真可笑啊！同样身为女子的他阿奶，不怪儿子强迫无辜女子，却怪女子下贱。明明是顾金山为了一己私利找了去，想讹一笔钱财，他们不管不问，反而直接要了他娘的命。而他的亲生父亲竟然也在场，只因他身上流着他的血，就大度的替他求情。看中的真的是他顾清止吗？不，他看中的只是子嗣而已，无关是不是他。我都说了，你该请老神医来给我治病了吧？我娘当初的痛苦，你也经历过一次才公平。凭什么？又不是我一个人的错，凭什么就我一个人受？京城侯府的侯爷、老太君，你不敢报复，合着就逮着我这可怜的人报仇是不是？合着我受罪就是应该的。没让你一个人受着，你们所有人一个都跑不掉。这下你是否满意了？我不满意。别人受不受罪与他何关？他只想自己不受罪。柳荷花见顾清止转身要走，没有松动的迹象，
你个讨债鬼！老娘好声好气和你说话，你真蹬鼻子上脸了是吧？我告诉你，你要是不把老神爷弄来给我治好这病，我就和你没完！别以为我不知道是你给老娘下的药。知晓又如何？他本就没有打算瞒着，反正过不了多久，顾金山的症状也会显现出来。我让当家的还有我儿子去保官，顾侯只有你一个儿子，我却有4个儿子。你等着吧，你要是不救我，我让他们弄死你。舅母说错了，不是我救不救，是看他们救不救你。他们怎么可能不救我？还有，我知道我家被偷那天晚上是谁干的了，就是你。那药也是那天晚上一起没的，除了你还有谁？你把我家的粮食、桌椅、被褥、银子，还有这头顶上的瓦全部都还回来。顾青只听到院子里传来的脚步声，他不再吭声，任由柳荷花声嘶力竭的咒骂叫嚷，长腿跨出。舅母不知为何开始说胡话了，非要说他的病症和当年我娘一模一样，还说是我给他下了同样的药。舅父，我娘当初不是生病，下药又是怎么一回事？哪里症状一样了？他这就是多懒，不想干活，在那装病。现在倒好了，天天躺着伺候着，倒开始说胡话了。哼，你别往心里去，他再这样，舅父就把他休了。顾青芷倒也没揪着不放。我明日要出门一趟，时日未定，恐怕来不了给舅母熬药了。顾金山正在想怎么不让柳荷花说出当年的事儿，要是让顾青芷知晓了，还不得连带他也一起弄死？好在看顾青芷的模样是不相信的，只当柳荷花乱说，幸好幸好。不过此事一定得瞒住，他要堵住柳荷花的嘴才行。好，这些日辛苦你了。至于你舅母的胡话，千万别放在心上。你先去忙你的事去吧。舅父放心，你们对我娘的恩情我是记得的。对了，上次去安阳城给舅父带的烟丝，舅父抽着怎么样？若是喜欢的话，我让人再买多些送回来。哎，你送的自然是好的，可惜啊，抽起来太快了，估摸着还有7、8天就用完了。这舅父呢，原本还打算省着点抽的。舅父不用节省，只管放心抽就是了。还是你孝心呐，那舅父就不客气了啊。到时候你别嫌舅父用得快就成啊。不会，舅母的病要不要办场喜事，冲个喜事神？润润厌恶极了不正派的男子，将那个姓柳的和顾清礼绑死才行，以绝后患。也不是不可以。顾金山是不信这些的，但是想到大儿子的年龄正好借他娘这场病，逼迫柳家将女儿嫁过来。娘，你胡说什么呀？被偷那晚，顾青芷明明从头到尾都在，你也是看到的。你说他怎么来偷我们家东西？他们村子上连力气大的夫人都在场，你说谁能来偷？若是真的来了很多人闹出动静，咱们村子上的人能没人听到？李润润三人，娘，你别说胡话了。他们一个弱女子，2个半大小子，你说咱们家连瓦片在一起这么多东西，还有村子里20多户人家的鸡鸭鹅，他们如何带得走？咱们家没人，别人家可是有人在家的。你说他们3个人是有3头6臂，还是会飞天遁地？都说了，咱们家和村子上被偷那件事，根本不是人能办成的。不是说好了不提那件事了吗？娘，你干嘛又捞出来说是顾青芷干的？我们还指望去给他管人呢。当家的，是真的。那个讨债的还问我当年的事，他还说不会放过我们任何一人。你全部给他说了？我不说他不给我治病啊，我说了一点儿。他这不是给你请大夫诊治了，还天天来给你熬药，我看你是病糊涂了，当年哪有什么事啊？当家的，那个讨债鬼真说了，你们一个都跑不掉，老狠毒了。顾金山想到刚才院子里神态平和对他恭敬的顾青芷，明显没相信柳荷花的话。闭嘴，再乱说你也别想活了。柳荷花要是再这么什么都往外说，怕是留不得了，他不能被他害死。回到青林村，顾青芷将柳荷花说的话原原本本的照说了一遍。有的男人也只敢欺负比自己弱小的，说是9岁，可9岁后怎么不敢去找那些健壮的汉子叫嚣？怎么不敢欺负那些贵人？而有的女子有了儿子后，就把自己放在婆婆的位子上，而不是将自己放在女子的位子上，更没有把自己放在人的位子上去分辨事情对错。顾青芷只觉得心里某些不甚明白的点豁然清晰起来。是啊，无非就是仗势欺人罢了。一个无娘家依靠的弱女子，欺辱了又怎样？李安从屋子里出来，看到顾青芷，咧嘴笑道：“顾大哥，你回来了，正好我有事要跟你说。”他一定要打消他姐出门的意愿，坚决不能让他姐跟着，他可不想被人管。我准备沿着路线去更远的城郡了，有你一起不就行了吗？可是我姐也想去，你说她一个女子出去多危险呢？待在村子里才是最安全的。
润润想出去。行，那一起。他想出去，他陪着，反正他护好他就是了。是谁之前一直说出去不安全的？是谁说让姐姐安心待在村子上才放心的？什么时候出发？明天行不？行啊。好撑，午饭不用吃了。晨露犹在，6辆双马车加上5个单骑马的汉子已经整装待发。村子里的人都知晓，这次出去是为了送香皂以及谈香皂生意。你留守村子，大门别轻易开，前后瞭望塔上巡查的人不要断，乱事不能掉以轻心，知道不？啊，知道。哎呀，姐，你放心好了，你们才带了30-50人出门，咱们村子上还有150多人呢。顾大哥昨天重新调整了巡护队，加上铁哨和武器，总体还是比你们在外面安全多了。那些香皂等放到了时间再收进空间，别收早了。好，我记得。那边顾清直给巡护的人以及李老爹等人各自下命令。首先，无论是谁自称他的长辈、亲人，一律不理，只说他出了远门，有事回来再说。其次是让李老爹盯村子上盖屋子的进度。最后，村子上的巡护不能断，有危险要一致对敌。主子，你放心，不管是谁，坚决不放进村。主子，你们要是1个月后回村，保证让你和夫人住上3进的大宅子。顾清直听完，对上整个队伍说道：“出发！”马匹和车辆哒哒哒地出了大门，带着全村的希望往南阳郡驶去。林泉正准备从瞭望台上下来，就看到另一边大山村的方向走来几道熟悉的人影。顾清礼、顾清仁、顾清孝、顾灵，确实是熟人。顾清直，这也太夸张了吧！一大片荒地有啥可宝贝的？值当建围墙吗？有围墙放心多了，有些老人、孩子、女子。要不我们回大山村了，也和李正说下，我们大山村也建围墙，好不好？你一个女孩子家的懂什么？咱们大山村在山脚下，谁会来呀？建围墙，哼，不是惹人笑话吗？哦，你别想一出是一出，今天是来给娘请大夫回去治病的，和建围墙有什么关系啊？我说你们女人家真是不分轻重。被指责的顾灵咬了咬唇，不再吭声。哼，别以为他不知道是他们想夺揽，这也只拦得住我们这样的君子，恐怕流民和散兵根本挡不住吧。喂，上面的，我是你们主子的亲人，快开门！啊，太准了，主子怎么知道会有人说是他亲人来找他？所以他是主子呀。喂，听到了没？我们主子出远门了，1个月后再来吧。难道顾清直没和这些下人说他和我们家和好了？不可能吧，他最近天天来，村子里的下人有眼睛会看不见。我们让老神医出来，他去过我们家，知道我们是顾清直亲人，肯定能证明。我们村子连主家在内，每个人对白大夫都恭恭敬敬的，到了他们嘴里好像是下人似的，还喊出来给他们见见。哼，他们配吗？别理，每个人都想见白大夫，白大夫都要出来的话，早晚得累死。白大夫上山采药去了，不在村子里。那你说他何时回来？让他快点回来，去大山村顾家一趟。我娘重病，等着他医治，你们别磨磨唧唧的，耽误了我娘的病情，小心要你们的命。哎，我说你们娘重病，赶快去安阳城里请大夫去，实在不行就去南阳郡请名医。我们白大夫去深山里采药了，还不知他什么时候回来。再说了，以往没白大夫时候，你们家不生病啊？生病了不找大夫诊治，怎么你娘都病重了还在我们这耗着？到底是谁耽误娘病情啊？真是好笑，还耽误他娘的病情，小心我们的命，凭啥呀？又不是只有白脸一个大夫。林泉悄悄竖起大拇指。三哥，看来他们是不准备开大门了，要不去安阳城请大夫给娘治病？去，你就知道说，咱们家哪里还有银子？顾灵被吼得站在一旁不吭声。娘最宠的就是几个儿子，总说女儿是赔钱货，如今给娘治病，当然也是几个哥哥拿主意。四人又等了等，见对面一点没开门的样子，闯又闯不进去，只能往回走。娘肯定要打骂我们。让爹说去。你们有没有察觉，今早爹开始咳嗽了？不会是娘传染的吧？说不定是的。爹和娘整晚待在一起。娘说他的症状和当年姑姑一样，会不会真的是顾清直下药啊？说你没脑子真是对啊！你能不能动脑子想一想？顾清直那时才多大？姑姑去世的那年他才6岁，他记得啥呀？又从哪里能弄来一样的毒？如果是下药，给娘还能说是下在了熬的汤药里，可是爹呢？其他3人一想也是，这些天以来，顾清直一顿饭也没有在他们家吃过，但是爹和他们一起吃的。若是下在盐中，那我们也会像爹一样，但是我们兄妹6人都没事啊。大哥、三哥，你们说，会不会是姑姑？真是姑姑还好些。为什么？冤有头，债有主，姑姑又不是爹娘那样不讲理的人，她肯定不会来找我们的。
怪不得上次咱们家损失最多，养得好好的几只鸡也没了，看来都是爹娘造的孽。我们先看看吧，如果只有爹和娘病了，且和当年姑姑一模一样的症状，那就证实了，也无需浪费银子请大夫，毕竟这也不是抓药就能治好的病。难怪娘喝的药也没用，反而越喝越严重。原来不是病，是姑姑回来报仇了。烈日炎炎下，四人只觉得后背发凉。另一边的顾清芷、林润润一行人路上倒是不急，此次出门人强马壮，食物充足，每个人的精气神和以往都不同。明日我们进去之后，你们在铺子外面守着，别走远，随时注意里面的动静，若是有不对，都一定要出鞘。主子，你是怕明天铺子里的掌柜的不正派？如今的世道，做生意有几个正派的？对，官府不作为，到处都乱，我们的货物值钱，更得小心。不过我们还可以借势。见众人的目光都看了过来，林安趁机将之前他姐说的话复述了一遍，将明日的行动安排好，又安排好守夜的人，其余人则抓紧时间睡觉休息。第二日吃过早饭后，整齐划一的队伍赶在城门打开的第一时间进了去。吴掌柜看到玄色劲装的林安跨入大厅，忙朝一旁的伙计使了个眼色，然后满脸堆笑的迎了上去。哎呦，林公子，终于把你给盼来了。哎，这货是不是也一并带来了呀？啊，不急不急，我们先带着货呀，一并到后堂去。林安装作没发觉，笑容灿烂。好啊，哎，等等，我招呼我的伙计把货搬进来啊。吴掌柜刚想说不用麻烦，就见一排排手持长刀、身强体健的一身劲装的汉子鱼贯进入。这人也太多了呀！他铺子的所有伙计也才7、8个，现在从别处调人过来根本来不及。吴掌柜别介意，这么重要的生意，我家主子不是不放心我年岁小吗？就拨了些人手跟着。如今这世道，吴掌柜也能理解是吧？理解，能理解。只是林公子啊，这不是你自家的生意吗？替主子做生意，怎么不算自家的生意呢？吴掌柜别担心，这数量、品质、价格这些我都能做出。吴掌柜看向林安身后一排排肌肉结实的汉子，又看了看自己这边消瘦单薄、穿着长衫的伙计，只想着看能不能拖延时间搬人过来。哎呀，你看，如今世道乱，这姨子不好卖呀。之前说好的底价，怕是呀要压一压才行了。真让我姐猜对了，果然还是得多谈几家卖货的商户才行。吴掌柜怕是打量我不知道行情吗？别人家的姨子也是这个定价，但是我家的姨子用了何首乌，里面包姨子的纸还是雪浪纸，这些的价格吴掌柜也是知道的。知道是知道，只是咱们在商言商，这1两6钱的进货价，哎，还是高了。不瞒你说，南阳郡里谈好的商户并不是你们一家，既然吴掌柜嫌贵，那只能供应其他家了。本是看在吴掌柜是这里最气派，想着能为我家王是说错了，是我家主子多卖货多挣银子。既然价格谈不成，那就只能换一家了。他可没说是王爷，要是吴掌柜误会了，那也是他听错了。吴掌柜听到王，脑子里自动蹦出王爷2个字，异样的心思那是消失得无影无踪。他们这边的都属于厉王爷的封地，林安的做派除了厉王爷还能有谁？怪不得他出门在外丝毫不惧。林公子言重了，我刚刚啊只是开玩笑的，还是按照之前的数量和价格啊，我这就取银票过来。不收银票，只收金银。第一笔交易顺当的完成，确认每一锭都是货真价实的银子后，倒入原本装香皂的大木箱里，跟在林安后面出门。众人归位后，车队快速的往下一个铺子驶去。